字景深，山阳高平人也。少知名，号八郡，宜长8尺余，姿貌甚伟。以大将军愿为北军中后。灵帝崩，代王睿为荆州刺史。是时山东兵起，表议合兵军襄阳。二袁术之在南阳也，与孙坚合从，欲袭夺表州，使坚攻表。坚为刘史所中死。军败，数岁不能胜表。李傕、郭汜入长安，欲连表为援，乃以表为镇南将军、荆州牧，封成武侯，假节。天子都许，表虽浅，使贡献，然北与袁绍相结。至中邓西见表，表不听，三西辞，及而退，终表之事。张继引兵入荆州界，攻穰城，为刘史所中，死。荆州官属皆贺，表曰：既以穷来，主人无礼，至于交锋。此非木义，木受调，不受贺也。使人纳其息，悉闻之喜，遂服从。长沙太守张宪叛表，嗣表为之连年不下。宪病死，长沙复立其子义，表遂攻并邑，南收临、桂，北据汉川，地方数千里，带甲10余万。5. 注仪张凡汉记曰：表与同郡人张颖、薛玉、王访、宣敬、公主公、公绪公、刘之、田陵为8交，或谓之八顾。汉末名士陆云，表与汝南丞降字仲林，范滂字孟伯，鲁国孔玉字士元，渤海苑康字仲贞，山阳谭夫字文友，张简字元节，南阳曾至字公孝为8友。谢承后汉书曰：表受学于痛郡王畅，畅为 PG 213。南阳太守，行过乎简。表10年17，进谏曰：奢不见上，简不逼下，盖中庸之道，是故屈伯欲耻独为君子。辅君若不失恐，慎之明训，而慕夷其之莫操，吾乃皎然自疑于世。畅答曰：以曰失之者先矣，且以矫俗也。注2司马彪战略曰：刘表之初为荆州也，江南宗贼甚。袁术屯鲁阳，竟有南阳之希。吴人苏带领长沙太守，被与为华、荣长各组兵作乱。表出道，单马入以城，而言中卢人蒯良。蒯曰：襄阳人蔡瑁与谋。表曰：宗贼甚甚，而西不复。袁术因之，或今至矣。吾欲征兵，恐不及，其策安出？良曰：西不复者，人不足也；复而不至者，亦不足也。苟仁义之道恒，百姓归之如水之去下，何患所至之不从而问兴兵与策乎？表故问乐，乐曰：治平者先仁义，治乱者先权谋。兵不在多，在得人也。袁术勇而无断，苏代、备与皆5人，不足虑。宗贼率多贪暴，为下所患。越有所素养者，使视之以利，必以西来。君诛其无道，辅而用之。益州之人有乐存之心，闻君甚德，必抢复而至矣。兵及西复，南据江陵，北守襄阳、荆州8郡可传檄而定。
庶等虽至，无能为也。表曰：子柔之言，庸计之论也；易度之计，就犯之谋也。遂使越遣人诱宗贼，至者55人，皆斩之。悉取其息，或即受不屈。为江夏贼张虎。陈生雍西据襄阳，表乃使越与庞纪单其往说降之，江南遂西平。著三汉晋春秋曰：表答西曰：内部失共职，外部备盟。主此天下之达意也。至中独贺怪乎？著四英雄记曰：张宪，南阳人，先作零陵、贵阳长胜的江，相艰辛，然性屈强不顺。表薄其为人，不胜礼也。现由是怀恨，遂叛表焉。著五英雄记曰：周介于寇既尽，表乃开立学官，博求儒。是使其吴凯、宋忠等撰五经章句，谓之后定。PG 214。太祖与袁绍方相持于官渡，绍遣人求助，表许之而不至。亦不左太祖，欲保江汉间，观天下变。从事中郎韩松，别驾流。先说表曰：豪杰并争，两雄相持，天下之重，在于将军。将军若欲有为，岂成其必可也；若不然，故将则所从。将军庸时，万之息，安坐而观望？夫见贤而不能助，请和而不得，此两愿，必急于将军，将军不得中立矣。夫以曹公之名者，天下贤俊皆归之，其势必举袁绍，然后称兵以向江汉，恐将军不能御也。故为将军计者，不若举州以复曹公，曹公必重得将军，常享福。作垂之后嗣，此万全之策也。表大将蒯越亦劝表，表狐疑，乃遣松议太祖以观虚实。松还，深承太祖威德，说表遣子入职。表疑松反为太祖说，大怒，欲杀松，考杀随松行者，知松无他意，乃止。以表虽外貌儒雅，而心多疑忌，皆此类也。著遗父子曰：初表谓松曰：今天下大乱，为之所定。曹公雍天子都许，君为我观其性。松对曰：甚达节，赐守节。松，守节者也。夫视君为君，君臣明定，以死守之。今策名伪直，为将军所命，虽赴汤蹈火，死无辞也。以松观之，曹公治民，必济天下。将军能上顺天子，下归曹公，必享百世之利。楚国时受其诱，使松可也，设继位。定，松使京师，天子假松一官，则天子之臣，而将军之故立耳。在君为君，则松守天子之命，亦不得复为将军死也。为将军重私，无复松。表遂使之，果如所言，天子拜松。世中，迁零陵太守，还称朝廷，曹公之德也。表以为怀二大，会辽属数百人，陈兵见松，甚怒，持节将斩之。数曰：韩松，敢怀二邪？悉皆恐，欲令松谢。松不动，谓表曰：将军复。松不复将军。据臣前言。表怒不已，其妻蔡氏见之曰：
韩松，楚国之望也，且其 PG 215。言之，诛之无辞。表乃伏诛而求之。刘备奔表，表后代之，然不能用。宜建安13年，太祖征表，未至，表病死。注遗汉晋春秋曰：太祖之使征柳城，刘备说表使袭许，表不从。及太祖还，谓备曰：不用君言，故失此大会也。备曰：今天下分裂，日寻干戈，是会之来，其有终极乎？若能应之于后者，则此未足为恨也。初，表及妻爱少子从，欲以为后，而蔡瑁、张允为之之党。乃出长子齐为江夏太守，西遂奉从为嗣。其与从遂为仇隙。1月，松及东曹院傅训等说从归太祖，从曰：今与诸君俱权楚之地，守先君之业，以观天下，何为不可乎？训对曰：逆顺有大体，强弱有定势。以人臣而据人主，逆也；以心造知楚而欲国家，其势弗当也；以刘备而敌曹公，又弗当也。3者皆短，欲以抗王兵之锋，必王之道也。将军自料何与刘备？从曰：无不弱也。训曰：臣以刘备不足御曹公乎？则虽保楚之地，不足以自存也。臣以刘备足御曹公乎？则备不为将军下也。愿将军勿疑。太祖军到襄阳，从举州将备走奔下口。2注以典略曰：表疾病，其还审疾。其性慈孝，貌允孔。其见表，父子相感，更有托后之意。谓曰：将军命军抚临江夏，为国东藩，其人至重，今世西而来，必见潜怒，伤亲之欢。心以增其疾，非孝敬也。遂恶于户外，使不得见，其流涕而去。PG 216。注二父子曰：训子公悌，因伟博达，有之人见。辟公府，拜尚书郎，后克荆州，以说刘琮之功，赐爵关内侯。文帝时为侍中，太和中卒。训在荆州，穆庞统为半英雄，正陪前中以亲。行险，统遂复刘备，见呆赐于诸葛亮，前位至尚书令，并有名德。即在魏朝，魏讽以才治文，训谓之必反，促如其言。训弟自古别有传。汉晋春秋曰：王威说刘琮曰：曹操的将军既将，刘备已走，必解持无备，轻行单进。若给威骑兵数千，剿之于险，操可获也。或操即威震天下，坐而虎步，中下虽广，可传习而定，非徒收一胜之功，保守今日而已。此难御之机，不可失也。从不纳。搜神记曰：建安初，荆州童谣曰：8、9年间始欲衰，至13年无节仪。言自中兴、中平以来，荆州独权，即刘表为幕，民又丰乐，至建安8年、9年当始衰。始衰者，为刘表妻死，诸将并临落也。13年无节仪者，表当幼死，因以丧破也。
是时，华容有女子忽啼忽云：荆州将有大丧。言语过差，现以为妖言，细欲月余，忽于狱中哭，曰：刘荆州今日死。华谷去州数百里，即遣马力验视，而刘表果死，献乃出之。续又歌吟曰：不义李立为贵人。后无己，太祖平荆州，以涿郡李立。自荐贤为荆州刺史。太祖以从为青州刺史，封列侯。以蒯越等侯者15人。越为光禄勋、2松、大鸿胪、3西、侍中、4先、尚书令，其余多置大官。5. 著一位武故事载令曰：楚有江，汉山川之险，后伏先。江与秦争衡，荆州则其故地。刘镇南久用其名矣。申眉之后。PG 217。诸子鼎峙，虽终难全，犹可引日。青州刺史从，心高志节，志深虑广，轻容重义，薄利厚德，灭万里之业，呼三军之息，笃中正之体，教令民之欲，上要先君之遗臣，下图不朽之余作。鲍勇之气并州，窦融之礼5郡，未足以御也。虽封列侯一州之位，犹恨此宠未复其人，而彼有兼求还州。监使虽尊，至禄位优。今听所职，表从为谏议大夫，参同军事。著二父子曰：越，蒯通之后也，身中足智，魁杰有雄姿。大将军何进闻其名，辟为东曹院。越劝进诛阉官，进犹豫不决。越知进必败，求出为汝阳。令左刘表平定境内，表得以强大。诏书拜张陵太守，封樊亭侯。荆州平，太祖与荀彧书曰：不喜的荆州，喜的蒯邑度耳。建安19年卒。临终与太祖书，托以门户。太祖报书曰：死者反生，生者不愧。孤少所举，行之多矣。浑而有灵，亦将闻孤此言也。著三先贤行状曰：松字德高，益阳人，少好学，平不改。操知事将乱，不应三公之命，与同号数人隐居于栎溪山中。黄巾起，松避难南方，刘表逼以为别驾，转从事中郎。表交嗣。天帝，松正见不从，渐渐为武。奉使道许，事在前著。荆州平。松疾病，就在所拜受大鸿胪应寿。著四溪，张陵人。著500先贤传曰：先字始宗，博学强记，有好黄老言。明习汉家典故。为刘表别驾，奉张义许，见太祖。时宾客并会。太祖问先：刘穆如何交天也？先对曰：刘穆托汉室废府，触穆伯之位，而遭王道未平，于凶塞戮，报玉帛而摩所聘府。修章表而不获达谕，是以交天嗣的，昭告赤臣。太祖曰：余兄为谁？先曰：举目皆是。太祖曰：今孤有雄。PG 218。皮之士，不齐10万，奉辞伐罪，谁敢不服？先曰：汉道陵。迟余生憔悴，
既无忠义之士，亦待天子，遂宁海内，使万邦归德，而祖兵安忍，约莫己弱，既蚩尤，至伯父见于今也。太祖黑然，拜先武陵太守。今周平，先始为汉尚书，后为魏国尚书令。先生同郡周不疑，字元直，零陵人。先贤传称不疑有义才，聪明敏达。太祖欲以女妻之，不疑不敢当。太祖爱子仓叔，素有才智，未可与不疑为仇。及仓叔卒，太祖心悸不疑，欲除之。文帝见以为不可，太祖曰：“此人非汝所能驾驭也。”乃遣刺客杀之。至于文章志曰：“不疑死10年17者，文论4首。”是语曰：“表死后80余年，至晋太康中，表一见发。表疾，妻身形如生，分相闻数里。”评曰：“董卓狼戾贼忍，暴虐不仁，自书契以来，待未之有也。宜袁术奢淫放肆，容不忠己，自取之也。”二袁绍、刘表鲜有威容，弃官，知名当世。表跨岛汉南，绍阴阳和硕，然皆外宽内忌，好谋无绝，有才而不能用，闻善而不能纳，废嫡立庶，舍礼崇爱，至于后嗣颠促，社稷倾覆，非不幸也。昔项羽被范增之谋，以丧其王业，绍之杀田丰，乃胜于与远矣。著遗英雄记曰：“昔大人见临洮而同人著，临洮身浊而同人毁，是有浊而大乱作，大乱作而浊生灭，亦有异也。”著二陈松之以为节，纣无道，秦莽纵虐，皆多历年所。然后昔恶乃者。董卓自窃权柄，至于允弼，计其日月，未盈3周，而获崇山岳，独流四海。其残贼之性，实豺狼不若。书气未有，私言为当。但凭记曰：“贼忍。”又云：“不仁，贼忍，不仁，于此为重。”袁术无豪芒之功，欠戒之善，而猖狂于时，妄自尊利，故一夫之所恶万，人鬼之所同极。虽复功简洁。PG 219。用而犹必父王不暇，而平淡云奢淫不忠，未足见其大恶。PG 220。三国志卷7魏书7。吕布、张邈、臧洪传第7。吕布字奉先，五原郡九原人也。以萧武给并州，刺史丁原，为其都尉，屯河内，以部为主簿，大建清代。灵帝崩，援将兵，诣洛阳，以与何进谋诛黄门，败执荆吴。晋败，董卓入京都，将为乱，欲杀袁，并其兵西。卓以部见信于袁，又不令杀袁，不斩袁首一卓，卓以部为其都尉，甚爱信之，是为父子。著遗英雄记曰：“元子建阳，本出自韩家，为人粗略，有务勇，善骑射，为南县吏，受时不辞难，有紧急追寇虏折在其前。才知书，少有利用，不便弓马，履历过人，号为飞将。稍迁至中郎将，封都亭。
侯。卓自以遇人无礼，恐人谋己，行止常以不自忏。然卓性刚，而贬，愤不思难，常小失义，把守己之部，不全节避之疑。为卓故谢，卓亦易解。由是因怨卓。卓常使部守中和，不与卓。事必私通，恐事发觉，心不自安。注遗诗曰：无权无勇，直为乱阶。注权利也。先是司徒王允以不周礼状谏，后接纳之。后不议允，臣。卓既见杀状。时允与仆射士孙睿密谋诛卓，是以告部使为内应。部曰：奈如父子何？允曰：君自姓吕，本非骨肉。今忧。PG 221。死不暇，何谓父子？部遂许之，首任赐卓。禹在卓传。允矣。部为奋威、奋武将军、贾节，以比三司，晋封温侯，共并朝政。部自杀卓后，为恶凉州人，凉州人皆怨。由是李榷等，遂相结还攻长安城。一部不能拒，却等遂入长安。卓死后6旬，部亦败。二将数百骑出武关，欲议袁术。注遗英雄记曰：郭汜在城北，不开城门，将兵就汜，言且却兵，但深决胜负。汜部乃独共对战，不以矛刺中汜。汜后其遂前就汜，部遂各两罢。注二陈松之案英雄记曰：诛书，部以4月23日杀卓，6月1日败走，时又无润，不及6旬。部自以杀卓为数报仇，欲以得之。数恶其反复，拒而不受。北邑袁绍，绍与部及张燕于常山。燕精兵万余，骑数千。部有良马曰赤兔，宜常与其亲近。陈连、魏越等献封突城，遂破燕军，而求益兵西，将士超略，绍患忌之。部觉其意，从绍求去。绍恐还为己害，遣壮士夜掩杀部，不获。事漏，部走河内。二与张杨和。绍令西追之，皆谓部，莫敢逼近者。3注遗曹瞒传曰：时人语曰，人中有吕布，马中有赤兔。注二英雄记曰：部自以有功于袁氏，亲傲少下诸将矣。为善相属志，不足贵也。部求还洛，绍假部领司隶校尉。外言当遣，内欲杀部。明日当发，绍遣甲士30人，辞以送部。部使止于帐侧，委使人于帐中鼓侦。绍兵卧，部无何出帐去，而兵不绝。夜半兵起，乱卓部末辈，谓为已死。明日，绍讯问，知部尚在，乃闭城门。部遂隐去。PG 222。注3英雄记曰：杨及部驱诸将，皆受阙，四构木，共图。部闻之，谓杨曰：部，青州里也。轻杀部，于轻弱。部如迈部，可及的4，却绝宠。杨于室外许4，却内实保护。部4，却患之，更下大封诏书，
以部为颍川太守。张邈字孟卓，东平寿张人也。少益遐闻，郑穷救急，亲家无碍，士多归之。太祖、袁绍皆与邈友。辟公府，以高帝拜齐。都尉迁陈留太守。董卓之乱，太祖与邈授举义兵。汴水之战，邈遣羼资将兵随太祖。袁绍既为盟主，有交金色，邈正义责绍。绍使太祖杀邈，太祖不听，则绍曰：孟卓亲友也，是非当容之。今天下未定，不宜自相为也。邈知之，亦得太祖。太祖之征陶谦，敕家曰：我若不还，往依孟卓。后还，见邈，垂泣相对。其亲如此。吕布之时，袁绍从张杨也，过邈临别，把守共事。绍闻之，大恨。邈谓太祖终为绍及己也，心不自安。兴平元年，太祖复征迁，邈弟超与太祖将成功，从事中郎许嗣、王恺共谋叛太祖。公说邈曰：今雄桀并起，天下分崩，君以千里之西，当四战之地，辅见故免，亦足以为人豪，而反至于人，不以比乎？今周军东征，其处空虚，吕布壮士，善战无前，若全迎之，共目兖州，观天下形势，似时事之变通，此亦纵横之一时也。邈从之。太祖初使公将兵留屯东郡，遂以其西东营部为兖州。牧据濮阳，郡县皆应，为卷城。东阿范为太祖守。太祖引军还，与部战于濮阳，太祖军不利，相持100余日。是时岁旱，虫蝗少谷，百姓相食，不东屯山阳。2年间，太祖乃尽复收诸城，即破部于巨野。部东奔刘备。以邈从部，刘超将家属。PG 223。屯雍丘。太祖攻为数月，屠之，斩超及其家。邈亦袁术请就位，至，自为其兵所杀。2. 著一英雄记曰：不见备，甚敬之。谓备曰：我与亲同边地人也。不见关东起兵，欲诛董卓。不杀卓东出，关东诸将无安步者，皆欲杀不临。请备于帐中作覆没上，令父相拜。卓酒饮食，名备为帝。备见不语言无常，外然之而内不说。著2献帝春秋曰：袁术亦称尊号，邈谓术曰：汉巨火，得绝而复扬，得则风流，但生民公。公居轴处中，入则享于上席，出则为西木之所属，华或不能增其高，渊泉不能同其量，可谓微微荡荡，无与为二。何为舍此而欲称之？恐服不盈。自或将议事。庄周之称交际犀牛，养嗣今年，依以文秀，载执鸾刀，以入庙门。当此之时，求为孤独不可得也。按本传，邈亦术未至而死，而此云见称尊号，未详孰事。备东极术，不惜取下邳，备还归部。不遣备屯小沛。不自
称徐州刺史。一数遣将纪灵等部骑3万攻备，被求救于部。部诸将谓部曰：将军常欲杀备，今可假手于数。部曰：不然。数若破备，则北连泰山诸将，无为在数围中，不得不救也。便言步兵千，骑200，驰往复备。灵等闻不至，皆敛兵不敢。复攻。部于沛西南邑里安屯，遣灵下请灵等，灵等亦请部共饮。10。部谓灵等曰：玄德，部弟也。弟为诸军所困，故来救之。部信不喜合斗，但喜解斗耳。部令门后于营门中举一知己。部言：诸军官部设己小之，一发中者，诸军当解去，不中可留。决斗。部举弓射己，阵中小之。诸将皆惊，言：将军天威也。明日复欢会，然后各罢。PG 224。注一英雄记曰：不出入徐州，书与袁术。术报书曰：袭董卓作乱，破坏王室，祸害数门户，数举兵关东，未能图。列卓。将军朱卓，送其头首，为数扫灭仇耻，使数名目于当世。死生不愧，其功义也。袭将金元修向兖州，辅义、封部、封丘，为曹操逆所拒破，流离迸走，己至灭亡。将军破兖州，数复名目于遐迩，其功二也。数生年以来，不闻天下有刘备。备乃举兵与数对战，数凭将军威灵，得以破备，其功3也。将军有3大功在数，数虽不敏，奉以生死。将军连年攻战，军粮苦少，今送米20万斛，迎逢道路，非执此旨，当络绎复制。若兵器占据，他所乏少，大小为命。部得书大喜，遂造。下邳。典略曰：元修名上，今赵人也。上与同郡为修府。第5。文修具著名，号为三修。上献帝初为兖州刺史，东知郡，而太祖以临兖州。上南依袁术。术见号，欲以上为太尉，不敢显。言司使人讽之，上无屈意，术亦不敢强也。建安初，上逃还，为术所害。其后上丧与太傅马日低丧俱至京师，天子加上忠烈，为之资阶，召百官吊祭，拜子为郎中，而日低不与焉。英雄记曰：布水路东下，军到下邳西40里。备中郎将丹阳许丹夜遣司马张狂来议部，言张翼德与下邳乡曹豹共争，翼德杀豹，城中大乱，不相信。丹阳兵有1000人屯西白门城内，闻将军来东，大小踊跃，如复更生。将军兵向城西门，丹阳军便开门内将军。部遂夜进，城到城下。天明，丹阳兵西开门内步兵。部于门上坐，不齐放火，大破翼德兵，或被妻子军资及部驱将吏。是家口。建安元年6月夜半时，部将河内好蒙返，将兵入部所。至下邳府，一听是河外，同声大呼攻河，河间不得入。
部不知。反者为谁？执千馥，磕头袒衣，湘江从混上排必出，议都督高。舜迎，直排顺门入。舜问将军有所引不？不言，何内而生？舜言：此好盟也。舜即言兵入府，弓弩并射蒙西。蒙西 PG 225。乱走，天明还故营。蒙将曹信反蒙，与对战，蒙刺伤信，信着。蒙一毙。舜着蒙首，没于信，送义部。部问信，言：蒙受袁术。谋者悉谁？信言：陈公同谋。时公在座上，面斥。谤人悉觉之。不以公大将，不问也。信言：蒙常以此问。信言：吕将军大将有神，不可及也，不亦蒙狂惑不止。不谓信曰：轻见而也。善养视之。创月，使安抚蒙故营，领其息。数欲结不为缘，乃为子所不女，不许之。数遣使韩印以见。好意告部，并求迎父。沛襄城归孔述，不成婚，则徐、杨何从？将为国难，于是往说部曰：曹公奉迎天子，辅赞国政，威灵。命士将征四海，将军以与协同策谋，图泰山之安。今与数结婚，受天下不义之名，必有类卵之为。不义愿数出不己受也。女已在途，追还绝婚，谢送韩印，枭首许氏。归欲使子登邑太祖，部不肯遣。会使者至，拜部左将军。部大喜，即听登往，并令奉章谢恩。宜登见太祖，因臣不勇而无计，轻于去救。宜早图之。太祖曰：不，狼子野心，臣难久养，非卿莫能究其情也。即增归至中2000石，拜登广陵太守。临别，太祖直。登守曰：东方之事，便已相负。令登因何不悉以为内应？注遗英雄记曰：初，天子在河东，有手笔板书召部来迎。部军无蓄积，不能自治，遣使上书。朝廷以部为平东将军，封平陶侯。使人于山阳借王师文字，太祖又手书后加慰劳部，说：启迎天子，当平定天下义，并诏书构补公孙瓒、袁术、韩先、杨凤等。部大喜，复遣使上书于天子曰：臣本当迎大驾之。曹操忠孝，奉迎都许。臣前与操交兵，今操保复陛下，臣为外将，欲以兵自随，恐有嫌疑，是以待罪徐州，进退未敢自宁。答太祖曰：不获罪之人，分为诸守，守命未劳，后见褒奖。PG 226。重建构补袁术等诏书，不当以命为效。太祖更遣奉车都尉王，则为使者，赍诏书，又封平东将军应寿来拜部。太祖又手书语部曰：山阳屯宋将军所失大封，国家无好金，孤自取家好金。更相为作印，国家无子寿，自取所带子寿以及心。将军所食部良。袁术称天子，将军止之，而使不通章。
朝廷信将军、使父。崇尚以乡民忠臣。不乃遣登奉张谢恩，并以议好授达太祖。使不因登求徐州牧，登还不怒，拔己着己曰：亲父，劝吾协同曹公，绝昏公路，今无所求，无疑惑，而亲父子并显重，为亲所卖耳。亲为无言，其说云何？登不为动容。徐豫之曰：登见曹公言，待将军譬如养虎，当保其肉，不保则僵。是人。公曰：不如亲言也。譬如养鹰，击则为用，保则扬去。其言如此，不义乃解。数怒，与韩先、杨凤等连氏遣大将张勋攻部。部谓归曰：今至数军，亲之有也，为之奈何？归曰：先、凤与数促和之君耳，策谋不速定，不能相维持，子登策之，彼之连击。事不拒期，可解离也。不用规策，遣人说先、凤，使与疾病。立共及数军，军资所有，悉许先、凤。于是先、凤从之，勋大破败。夷著以九州春秋载部与先、凤书曰：二将军拔大驾来东，有元功于国，当书勋竹帛，万事不朽。今袁术造逆，当共诛讨。奈何与贼成还共伐部？部有杀董卓之功，与二将军俱为功臣。可因今共击破术，建功于天下，此时不可失也。先、凤的书，即回计从部。部进军，去勋等营百步，先、凤兵同时并发，斩。时将守，杀伤堕水，死者不可胜数。英雄记曰：部后又与先、凤。PG 227。二军向寿春，水陆并进，所过掳掠。到钟离，大获而还。嫉妒。淮北，刘书与数曰：足下士军强盛，常言猛将武士，欲相吞灭，每一指之耳。部虽无勇，虎不淮南，一时之贤，足下数窜。寿春无出头者，猛将武士，为昔何在？足下喜为大言以污天下，天下之人安可近污？古者兵交，始在其贤，造策者非不先畅也。相去不远，可复相闻。部渡壁，数自将步骑5000扬兵。淮上，步骑皆于水北大胎笑之而还。时有东海骁舰为狼挟相智举，保城自守，不与不通。部与谏书曰：天下举兵，本以诛董卓耳。部杀卓，来诣关东，欲求兵西迎大驾，光复洛京。诸将自还相攻，莫肯念国。部，五原人也，去徐州5000余里，乃在天西北角，今部来共争天东南之地。举与下邳相去不远，宜当共通。君如自遂以为郡作地，县自亡也。西越亦攻其，呼西下其70余城，为举，即没2城不下，所以然者，中有田单故也。部虽非乐毅，君亦非田单，可取部书与智者详共议之。见的书，即遣主部击坚上里，共2马5匹。见寻为臧霸所袭破，的见资时。
不闻之，自将步其相举。高顺谏曰：将军攻杀董卓，威震夷狄，端坐顾盼，远近自然。未服，不宜亲自出军，如获不捷，损民非小。不从。罢魏。不引还，超报，果登城拒守。不能拔，引还下邳。罢后复。与不和。建安3年，不复叛为数，遣高顺攻刘备于沛，破之。太祖遣夏侯惇救备，为顺所败。太祖自征部，至其城下，疑不书，为臣祸福。不欲将，陈宫等自以负罪身，举其计。疑不遣人求救于树，树自将迁于其出战，败走，还保城，不敢出。二树亦不能救。不虽骁猛，然无谋而多猜忌，不能制御其党。但信诸将，诸将各意自疑，故每战多败。太祖歉为之3月。PG 228。上下离心，其将侯成、宋宪、魏续复成功，将其西将。3部。与其麾下登白门楼。兵为急，乃下降。遂身腹部，不曰：父。太急，小缓之。太祖曰：父虎不得不及也。不请曰：明公所患不过于部，今已服矣，天下不足忧。明公将部，令部将其，则天下不足定也。太祖有疑色。刘备进曰：明公部见不知是丁建阳及董太师乎？太祖汉之。不因指备曰：是。而最颇信者。4于是亦杀部。不与公、顺等皆枭首送许，然后葬之。5。著一献帝春秋曰：太祖君至彭城，成功未布，宜逆疾之，以逸疾劳，无不克也。不曰：不如待其来攻，促者泗水中。及太祖军攻之急，不虞。白门楼上谓军士曰：卿曹无相困，我自守当自守。明公。陈公曰：逆贼曹操，何等明公？今日降之，若卵头。10其可得全也。著二英雄记曰：不遣许嗣、王凯告急于树。树曰：不。不与我女，礼自当拜，何为复来相闻邪？4凯曰：明上。今不救部，为自败耳。不破，明上亦破也。数十见号，故乎？为明上。数乃言兵为部作声援。不恐数为女不至，故不遣兵救。也以绵产女生，附着马上，夜自送女出与数，与太祖守兵相处，隔射不得过，复还城。不欲令成功，高顺守城，自将其断。太祖粮道。不期谓曰：将军自出断曹公粮道是也。公、顺速。不和，将军一出，公、顺必不同心共城守也。如有错跌，将军当于何自立乎？愿将军地记之，无为公等所误也。妾习在长安，以为将军所弃，赖的旁书私藏妾身耳，今不须顾妾也。不得。七言，愁闷不能自决。魏氏春秋曰：陈公谓不曰：曹公远来。
事不能久。若将军以步骑出屯，为视于外，攻将于西，必守于内。PG 229。若向将军，攻引兵而攻其背，若来攻城，将军为救于外。不过旬日，军时必尽，急之可破。不然之。不期曰：袭曹氏呆公台如赤子，有舍而来。今将军后攻，台不过于曹公，而欲委全城，捐妻子，孤军远出，若一旦有变，妾岂得为将军妻哉？不乃止。注39周春秋曰：初，不齐江侯陈遣客木马15匹，客西驱马去，向沛城，欲归刘备。陈自将其逐之，西得马还。诸江河里贺陈，陈酿5、6壶酒，猎得10余头猪，未饮食，先持半。诸武斗酒自入驿部前，贵言：贤蒙将军恩，逐得所失马。诸将来相贺，自酿少酒，猎得猪，未敢饮食，先奉上为驿。不大怒曰：不敬酒，轻酿酒，诸将共饮食，作兄弟，共谋杀不协。陈大惧而去，弃所酿酒，还诸将礼。由是自疑，会太祖为。下邳，陈遂领西将。注4英雄记曰：不谓太祖曰：不待诸将后也。诸将临，即皆叛不临。太祖曰：亲备妻，爱诸将父，何以为后？不默然。献帝春秋曰：不问太祖，明公何寿？太祖曰：君何以识孤？不曰：习在洛，会温士元。太祖曰：然。孤忘之矣。所以受，恨不早相得故也。不曰：其还舍射钩，使管仲乡，今时不竭股肱之力，为公前驱，可乎？不复及，谓刘备曰：玄德，亲为作客，我为直鲁，不能一言以相宽乎？太祖笑曰：何不相与，而速明使君乎？意欲活之，命使宽腹。主簿王必趋进曰：不秦鲁也，其西境在外，不可宽也。太祖曰：本欲相缓，主簿复不听，如之何？注5英雄记曰：舜为人清白有威严，不饮酒，不受馈仪。所将700余兵，号为1000人，铠甲斗具皆精炼齐整，每所攻击无不破者，名为县城营。甚每见不言，凡破家亡国，非无忠臣。PG 230。明智者也，但患不见用耳。将军举动，不肯详思，则喜言误，误不可数也。不知其中，然不能用。不从好盟反后，更疏顺。以为续有外内之亲，悉夺舜所将兵以与续。即当攻战，故令舜。将续所领兵，舜意中无恨意。太祖之秦公也，问公欲活老母及女部。公对曰：公闻孝。治天下者不绝人之亲，人师四海者不伐人之嗣。老母在公，不在公也。太祖诏养其母，终其身，嫁其女。仪。注仪于士典略曰：陈公字公台，东郡人也。刚直列状，少与海内知名之士皆相连结。及天下乱，始随太祖，后自仪。
乃从吕布，为部画策，不美不从其计。下邳败，军士直不及攻。太祖皆见之，与平生，故不有求活之言。太祖谓公曰：公台卿平常自谓志计有余，今竟何如？公固止步曰：但作。此人不从公言，以至于此。若其见从，亦未必为秦也。太祖笑曰：今日之事当云何？公曰：为臣不忠，为子不孝，死自分也。太祖曰：卿如是，奈卿老母何？公曰：公闻将以孝治天下者，不害人之亲，老母之存否，在明公也。太祖曰：若卿妻子何？公曰：公闻将施仁政于天下者，不绝人之嗣，妻子之存否，亦在明公也。太祖谓复言。公曰：请出旧录，以明君法。遂驱出，不可止。太祖弃而送之，公不还故。公死后，太祖待其家皆后于出。陈登者，字元龙，在广陵有威名。又记教吕布有功，加服播将军，年39卒。后许嗣与刘备并在荆州牧刘表作，表语备共论天下人。嗣曰：陈元龙胡海之士，豪气不除。备谓表曰：许君论是非。表曰：欲言非，此君为善事，不疑。PG 231。虚言，欲言是，元龙名重天下。备问嗣：君言豪，宁有是邪？嗣曰：习遭乱过下邳，见元龙。元龙无克主之意，久不相与，自上大莫卧，使客卧。下没。备曰：君有国士之名，今天下大乱，地主失所望。君忧国忘家，有救世之意，而君求田问舍，言无可采，是元龙所会也。何缘当与君语？如小人欲卧100尺楼上，卧君于的，何但上下莫之间邪？表大笑。备因言曰：若元龙文武胆志，当求之于古耳，造次难得比也。宜注宜先贤行状曰：登中亮高爽，审深有大略，少有服饰。记名之志，博览载籍，雅有文艺，就典文章，莫不贯宗。年2 15，举孝廉，除东阳长，养其玉姑，视民如商。是时，事荒。明基周穆陶谦表登为典农校尉，乃寻土田之宜，尽凿盖之力。西道封基，奉使道许，太祖以登为广陵太守，令因河西以图吕布。登在广陵，明审赏罚，威信宣布。海贼薛周之群万有余户，戍守归命。未及积年，公化已就，百姓畏而爱之。登曰：此可用矣。太祖到下邳，登率郡兵为军先驱。时登诸弟在下邳城中，布乃直登三弟，欲求合同。登执意不挠，竟为日急。布赐监张弘拒于后类，夜将登三弟出救登。布既伏诛，登矣。公加拜伏波将军，甚得将，怀贤欢心，于是有吞灭江南之志。孙策遣军攻登于匡齐城，贼出道，
今甲覆水，余下咸以经贼西。时备于郡兵，恐不能抗，可引军避之，与其空城。水人居路，不能久处，必寻隐去。登厉声曰：吾受国命，来镇此土。袭马文渊之在斯位，能南平百越，北灭于敌，吾既不能遏除凶特，何逃寇之为邪？吾其出命以报国，仗义以整乱，天道与顺，克之必矣。乃毕门自守，士若不与战，将士咸生，济若无人。登城诚望行事。PG 232，知其可及，乃申令将士速整兵器，内爽，开南门，引军一贼。营步骑超其后，贼周章，方结城，不得还传。登守执军固，纵兵乘之，贼遂大破，皆弃船迸走。登乘胜追奔，斩虏以万数。贼愤丧军，寻复大兴兵向登。登以兵不敌，使攻曹城角求救于太祖。登密去城10里治军，营处所，令多取柴薪，2束一具，相去10步，纵横成行，令也。具7火，火燃其具。城上称庆，若大军到。贼望火惊溃，登乐。兵追奔，斩首万级。迁登为东城太守。广陵吏民佩其恩德，共拔郡随登，老弱抢复而追之。登晓与令孩曰：太守在清郡，平治无寇，信而克济。诸卿何患无令君乎？孙权遂跨有江外。太祖每临大江而叹，恨不早用陈元龙计，而令封使养其爪牙。文帝追美登宫，拜登袭宿为郎中。臧洪字子元，广陵射阳人也。父名，立匈奴中郎将、中山。太原太守，所在有名。仪弘体貌魁梧，有益于人，举孝廉为郎。时选3属郎以补县长，郎协赵玉为举长，东来刘胄下邑长。东海王朗资丘长，弘及丘长。灵帝末，弃官还家，太守张超请弘为公曹。著一谢成后汉书曰：民有干事才，达于从政，为汉良吏。初从徐州从事辟司徒府，除卢奴令，冀州举游议，迁扬州刺史。丹阳太守。是时边方有景、羌、胡出寇，3府举能，千民匈奴。中郎将讨贼有功，征拜一郎，还京师。见太尉元冯问其西域诸国土地、风俗、人物、种树。明具答言西域本36国，后分为55，稍散至100余国，其国大小，道理近远，人数多少，风俗造诗、山川、草木、鸟兽、异物民种，不与中国同者。西口成其状，手画地形。PG 233。冯其才，叹习言，虽班固作西域传，何以加此名？转拜长水校尉，中太原太守。董卓杀弟，图为社稷。洪说超曰：民府立事受恩，兄弟并据大郡，今王室将为，贼臣未消，此臣天下义烈报恩所命之。秋夜，今郡尽上权，利民应付，若动府谷，可得2万人，以此
诛除国贼，为天下倡先，义之大者也。超然其言，与洪熙至。陈留见兄邈季氏，邈亦素有心，会于酸枣。邈谓超曰：闻帝为郡守，政教威恩，不由己出，动任臧洪。洪者何人？超曰：洪才略智术优超，超甚爱之，海内奇士也。邈即引荐。洪与大议之，置之于流兖州公山，孔豫州公序，皆与洪亲善，乃设坛场，方共盟誓，诸州郡更相让，莫敢当，咸共推洪。洪乃申坛操盘歃血而盟曰：汉室不幸，黄冈失统，贼臣董卓诚信纵害，祸加至尊，虐流百姓，大巨沦丧社稷，减赋四海。兖州刺史戴，豫州刺史胄，陈留太守邈，东郡太守茂，广陵太守超等，纠合义兵，并赴国难。凡我同盟，其心角力，矣。至陈节，允守丧元，必无二致。有于此盟，彼坠其命，无可一遇。皇天厚土，祖宗明灵，时皆见之。洪辞气慷慨，涕泣横下，闻其言者，虽促吾思仰。莫不激扬，人思至节。以请之，诸君莫视先进，而时尽西散。著疑陈松之案，于时此盟只有刘岱等5人而已。魏世春、丘衡内刘表等数人，皆非事实。表保据江汉，身未尝出境，何由得与洪同谈而盟乎？超遣弘毅大司马刘虞谋，直攻孙赞之南，至河间，欲忧。冀2州交兵，使命不达。而袁绍见洪，诱其众之，与节分和好。PG 234。会青州刺史交何促，绍使洪领青州以辅其西。夷洪在州2年，于道奔走。绍叹其能，喜为东郡太守，至东吴阳。著以九州春秋曰：初平中，交何为青州刺史，是时英雄。并起黄巾寇暴，和务及同盟，俱入京畿，不暇为民保障。引军于河而西。未久而元，曹二公卓将战于荥阳，败绩。黄巾遂广屠猎陈邑，何不能御？然军器上立，战事上息，而耳目真。罗不赦，恐动之言妄至，妄寇奔走，未尝皆封臣交其谷也。欲作献兵完审核，令贼不得渡，导其于神，求用兵必利，其事长。臣于前，乌助不去于侧，入见其清谈干云，出则混乱，命不可知。周岁萧条，昔为丘墟也。太祖为张超于雍丘，超言为是臧洪，当来救吴。昔人以为援，曹方慕，而洪为绍所表用，必不败好招祸，远来复此。超曰：子元，天下义士，终不备本者，但恐渐进至，不相及逮耳。洪闻之，果图显好气，并勒所领兵，又从绍请兵马，求欲救超，而绍终不听许。超遂卒灭。洪由是怨绍，绝不与通。绍兴兵为之，历年不下。绍令洪一人陈灵书与洪，欲以祸福，则以恩义。洪答曰：
隔阔相思，发于物昧。性相去不吾之间耳，而以去舍亦归。不得相见，其为创量，可为心哉？前日不疑，比如雅况，数序祸福，公私切至，所以不及奉。达者，既学薄才钝，不足赛桀，亦以五子协父侧室，袭兼主人。家在东周，仆为仇敌。以是世人，虽披忠情，堕肝胆，尤生疏。有罪，言干见怪，方首尾不就，何能恤人？且以子之财，穷该。典籍，岂将暗于大道，不达于去哉？然犹复云云者，仆以视之。足下之言，信不由衷，将以救祸也。必欲算计长短，辨兹是非。PG 235。是非之论，言满天下，臣之更不明，不言魔所损。又言商告绝之意，非无所忍行也，是以捐弃之弊，亦无所达。亦既遥存其心，知其既定，不复于变也。重获来命，援引古今，分云六指。虽欲不言，焉得以哉？仆小人也，本应行义，叩窃大周，恩深分厚，宁乐今日自。还接任，每登城乐宾，望主人知其故，感固有之周旋，抚贤诺。使不觉流涕之负面也。何者？自以辅佐主人，无以为悔。主人相接，过绝等伦。当受人之初，自谓就近大事，共尊王室。岂误天子不悦？本周见卿，郡将构有礼之恶，臣留客创兵之谋。谋计欺迟，丧忠孝之名，仗侧胁背，窥交友之分。窥此二者，与其不得已，丧忠孝之名与窥交友之道，轻重殊途，亲疏异化，故便收类告绝。若使主人少垂故人，住者侧席，去者克己，不积极于礼友，性行路以自辅，则扑抗计札之志，不为今日之战。亦何以笑之？袭张景明亲登坛歃血，奉辞奔走，促使韩穆让。应主人得的，然后但以拜张朝主，赐爵或传之故，炫时之间，不蒙观过之待，而受一灭之祸。以吕奉先讨卓来奔，请兵不或，告去何罪？复见卓刺，兵于死亡。刘子其奉使于时，辞不获命，为威怀轻，以诈求归，可谓有志忠孝，无损霸道者也。然折将必麾下，不蒙窥除。二仆虽不敏，又素不能原始见忠。因为之者，窃妒主人之心，岂为三子已死，罚当行终哉？时且欲一统山东，增兵讨仇，据战事狐疑，无以举劝，故亦废亡命。以崇臣制，慕义者蒙荣，呆放者被戮，此乃主人之利，非由是之怨也。故仆见借前人，困穷死战。仆虽下愚，亦常闻君子之言矣。此时非无心也，乃主人招焉。凡无所以背弃国民，用命。此臣者，正以君子之为，不是敌国故也。是以获罪主人，建功于时，而足下更引此意以为无归，吾乃辞同趋异，非君子所为。休戚者哉？
PG 236。吾闻之也，亦不备亲，终不为君，故东宗本州以为亲缘。中福郡将以安社稷，一举二得以矫忠孝，何以为非？而足下狱。吾亲本破家，君主人。主人之于我也，年为吾兄，分为笃友。道乖告去，以安君亲，可谓顺矣。若子之言，则包须一致命于五原，不当嚎哭于秦庭矣。苟区于攘患，不知言乖乎道理矣。足下或者见臣为不解，就兵未至，感婚姻之意，为平生之好。以曲节而苟生，慎守义而亲附也。习宴因不降至于白刃，难使。不屈彼以求生，故生者图相，名垂后世，况仆据京城之故，屈市民之力，散3年之处，以为1年之资，匡困不伐，以悦天下。何图助世反根哉？但据秋风扬尘，伯归马首南向，张扬飞燕。履历作难，北必将告到县之急，古公奏起归之臣耳。主人当见。我曹备反京退师，治兵业援，何以久辱盛怒，暴威于吾臣下哉？足下积无视黑山以为旧，独不念黄金之何从邪？加非厌之，蜀西已受亡命矣。袭高祖取彭越于巨野，光武创击赵于陆陵。卒能龙飞中兴，以成帝业，苟可辅逐兴化，夫何贤哉？况仆卿奉玺书，与之从事，行以恐张。足下角力于境外，臧洪受命于君卿，无子托生。于盟主，臧洪册名于长安。子位于生死而明灭，仆亦孝子生死，而无闻焉，悲哉！本同而莫离，努力，夫复何言？著遗陈松之案英雄记云：袁绍使张景明、郭公则、高元才等说韩馥，使让冀州。然则馥之让位，景明亦有其功，其余之事未详。著二陈松之案，公孙瓒表列绍罪过云：绍与顾虎牙将军刘勋守共造兵，勋人有效，而以小愤枉害于勋，绍罪妻也。以此是子黄也。PG 237。绍见鸿书，知无将意，增兵急攻。城中粮谷已尽，外无强。就鸿自度必不免，忽立侍卫曰：袁氏无道，所图不轨，且不救鸿郡将。鸿于大义，不得不死。今诸君无事，空与此祸。可先臣未败，将妻子出。将立市民皆垂泣曰：民府与袁氏本无怨隙，今为本朝郡将之故，自致残困，吏民何忍当舍民府去也？初上爵属主金角，后无可复食者。主部其内除米3斗，请中分烧以为糜粥。鸿叹曰：独食此何为？始作薄粥，悉分啜之，杀其爱妾以食将士。将士咸流涕，无能养士者。男女7、8千人相枕而死，莫有离叛。陈宪、绍生执鸿。绍素亲鸿，甚师为慢，大会诸将见鸿。谓曰：臧洪，何相负若此？今日弗为。鸿惧的田牧曰：诸袁氏汉，
四世武功，可谓受恩。今王室衰弱，无服役之意，欲因忌讳，希冀非望，多杀忠良以立奸威。洪亲见乎张陈留为兄，则洪辅君亦以为弟，同共角力，为国除害，何为雍西官人？屠灭。袭洪历烈，不能推任为天下报仇，何谓服乎？少本爱洪，亦欲令屈服，原之，见洪辞切，之终不为己用，乃杀之。宜洪一人陈荣少为书生，亲慕洪，随洪为东郡丞，臣未拜。洪遣出，少令在坐，见洪当死，启谓少曰：将军举大事，欲为天下除暴，而专先诛忠义，岂合天意？臧洪发举为郡将，乃何杀之？少惭，左右使人牵出，谓曰：汝非臧洪仇，空腹尔为。荣故曰：夫人义其有常，导之则君子，备之则小人。今日宁与臧洪同日而死，不与将军同日而生。复见杀。在少。作者无不叹息，窃相谓曰：如何一日杀二烈士？先是，洪遣司马二人出，求救于吕布，比还，陈以献，皆负敌死。注遗徐熙三国评曰：洪敦天下民义，救救君之为其恩。PG 238，足以感人情，亦足以立薄俗。然元义知己亲友，至魏州郡，虽非君臣，且实盟主，既受其命，亦不应耳。元、曹方穆、家父王氏、吕布反复无益，志在逆乱，而邈、超善吏不为州牧，其余王法，乃一罪人也。曹公讨之，元氏弗救，谓为非礼也。洪本不当救援请兵，又不当还为怨仇。为洪计者，苟力所不足，可奔他国以求复救；若谋利未斩以待事机，则以徐更官信效。死于超，何必誓守穷城而无变通？生死恬明，功名不立，良可哀也。评曰：吕布有骁虎之勇，而无鹰骑之略，轻脚反复，为利。是自古及今，未有若此不宜灭也。袭汉光武谬于庞蒙，晋魏太祖亦避于张邈。知人则折，为帝难之，信矣。陈登、臧洪并有雄气壮节，登将年素允，功业未遂，洪以兵弱敌强，劣质不利，习哉。PG 239，三国志卷8魏书8。二公孙陶嗣章传第8。公孙瓒字伯圭，辽西令之人也。令阴郎定反，知因其儿反，为郡门下书左。有咨疑，大阴生，侯太守弃之，以女妻焉，以遣一捉郡卢植读经。后复为郡吏。刘太守作事真议庭。谓瓒为御车，升职图养。及刘喜日南，瓒聚米肉于北邙上。季先人举商著曰：昔为人子，今为人臣，当诣日南。日南瘴气，或恐不还，与先人辞于此。再拜慷慨而起，实践者莫不虚息。刘道的涉还，瓒以孝廉为郎，除辽东属国长史。常从
数十骑出行塞，见鲜卑数百骑，赞乃退入空庭中，曰其从其曰：今不冲之，则死尽矣。赞乃自持矛，两头施刃，持出刺胡，杀伤数十人，亦亡其从其半，遂得免。鲜卑臣爱，后不敢复入。塞迁为捉令。光和中，凉州贼起，发幽州突骑3000人，甲赞都督行事传，使降之。军到冀中，于阳张纯右辽西乌丸丘立居。等叛，劫掠冀中，自号将军。2略立明攻右北平，辽西属国。诸臣所至残破。赞将所领追讨纯等有功，迁其都尉。蜀国乌丸贪治王律种人亦赞将，迁中郎将，封都亭侯，进屯蜀国。与胡相公及5、6年。丘立居等超略清、徐、幽、冀4州备齐。亥，赞不能御。注以典略曰：赞性辩讳，每白事不肯稍入，常总说蜀曹。是无有忘物，太守其才。注29州春秋曰：纯自号弥天将军，安定王。PG 240。朝议以宗正东海刘伯安既有得意，袭为幽州刺史，恩信刘者，戎狄附之，若使政府，可不劳息而定，乃以刘虞为幽州牧。夷于道，遣使至湖中，告以利害，则使宋纯守。丘立居等闻。虞至，喜，各遣意自归。赞害虞有功，乃因使人绞杀胡使。胡知其情，咸行一虞。虞上罢诸屯兵，但留赞将部骑10000人屯右北平。纯乃弃妻子，逃入鲜卑，为其客王振所杀，宋守一虞。封振为列侯。虞以功击败太尉，封襄奔侯。2会董卓至洛阳，迁于大司马，赞奋武将军，封季侯。注遗吴书曰：虞，东海公王之后也。遭事衰乱，又与时。主疏远，视县维护曹吏，以能治身奉职，召为郡吏，以孝廉为郎，累迁至幽州刺史，转甘陵乡，甚得东土戎狄之心。后以疾归家，常将身引曰：与一党周驴同乐共叙，等其有无，不以名。谓自书，相取咸共宗之。时相取有所诉讼，不以义利，自投于平之。予以情理为之论判，皆大小尽从，不以为恨。常有失牛者，骨体毛色与鱼牛相似，因以为是，于便推与之，后主自的本牛，乃还谢罪。会甘陵复乱，立民思于治行，复以为甘陵乡。甘陵大治，征拜尚书令，光禄勋，以公足有礼，更为宗正。英雄记曰：虞为博平令，治政推平，高尚淳朴，境内无盗贼，灾害不生。时邻县接壤，蝗虫为害，至博平界，非过不入。谓书曰：虞在幽州，清净简约，以礼义化民。灵帝时，南公灾，历迁补州郡者，皆责铸至宫前，或1000万，或2000万。富者以私财变，或发明钱以备之；贫而轻胜者，无以冲掉，或致自杀。灵帝以于清贫，
特不使出前。注二英雄记曰：余让太尉，因见谄谓赵模，益州牧刘焉。豫州牧黄琬、南阳太守杨旭并任为公。PG 241。关东义兵起，擢遂节地西迁，征于为太傅，道路隔塞，幸命不得志。袁绍、韩复义以为少帝至于奸臣，天下魔所归心。余宗室之民，民之望也，遂推余为帝。遣使议余终不肯。首绍等复劝余领尚书事，陈至封拜，余又不听，然有与绍等联合，以与子和为侍中，在长安。天子司东归，使何伟逃卓。前出武关一隅，令将兵来迎。何到金元术，为说天子意。术立于为元，留何不遣，许兵至巨溪，令何为书与余的何书，乃遣数千骑议和。赞之术有意志，不欲遣兵，止于不可。赞据数闻而怨之，亦遣其从弟越将千骑议数以自节，而因教数直和，夺其兵。由是于赞亦有隙。何逃数来北，复为绍所留。注以九州春秋曰：绍复使顾勒浪太守甘陵张其机异议。余使即尊号。余厉声呵其曰：卿敢出此言乎？忠孝之道，既不能继。孤受国恩，天下扰乱，未能节命以除国耻，望诸州郡列邑之士角力西面，援营右主，而乃妄造逆谋，欲屠污忠臣。邪吾书曰：复以书与袁术，云帝非孝灵子，欲依将冠诸废少主，迎历代王故事，称于功德至行，华夏少二，当今公事之数，皆莫能及。又云：袭光武去定王武事，以大司马领和。北耿弇、冯异劝及尊号，促代更始。今刘公自公王之别，其数亦武，以大司马领幽州牧，此其与光武同。是时有四星会。于姬尾，复称乘云神人将在宴分。又言季因男子王定的玉印。文曰：余为天子。又见2日出于代郡，谓于当代立。绍又别。书报数。是时数因有不臣之心，不立国家有常主，外托公义以达据之。绍亦使人私报于以国有正统，非人臣所宜言，故辞不许，乃欲图奔匈奴以自绝。绍等乃止。于是奉职修贡，寓意。PG 242。公诉诸外国羌胡有所贡献，道路不通，皆为传颂，至之今。是时，数遣孙坚屯阳城拒卓，绍使周昂夺其处。数遣越语。坚攻昂，不胜，越为刘使所终死。赞怒曰：余弟死，祸起于绍。遂出军屯盘河，将以报绍。绍惧，以所配渤海太守应受赞从地范，遣之郡，欲以节。范遂以渤海兵助赞，破清，徐黄金，兵亦胜，进军界桥。以延冈为冀州，田楷为青州，丹津为兖州，置诸郡县。绍军广川，令将区议先登与赞战，生秦刚。
赞军败走渤海，与范据还记，于大城东南筑小城，与余相近，稍相恨望。注以典略载赞表少罪状曰：陈文皇昔以来，始有君臣上下之事，彰化以导民，刑罚以尽暴。今行车骑将军袁绍，托其先轨，寇窃人爵，既性暴乱，绝行淫秽，袭为司隶校尉。会执国家丧祸之际，太后陈涉何事辅政，绍专为邪魅，不能举职，致令丁原焚烧孟津，招来董卓，造为乱根，绍罪亦也。卓既入洛而主见职，绍不能全决以继君父，而弃智劫传，迸窜逃亡，舔辱绝命，被上不忠，绍罪二也。绍为渤海太守，莫选戎马，当攻董卓，不告父兄，致使太傅门户、太仆母子一旦而毙，不仁不孝，绍罪三也。绍既兴兵，设立2年，不恤国难，广自封职，乃多以资粮专为不及，割包赋税，收考责钱，百姓欲皆莫不痛怨，绍罪四也。韩馥之破，窃其虚位，剿命诏恩。克金印玉玺，每下文书，造囊诗简，文曰：诏书一封，抗乡侯。印抗口浪反，袭兴世之乱，见以极真。今绍所失，拟而方知，绍罪五也。绍令崔巨夜后事新日，财货路夷，与共饮食。克其会合，攻超郡县，此其大臣所当以为。绍罪六也。绍与故。PG 243。虎牙都尉刘勋守共造兵，勋人有效，又降服张扬，而以小分往。害于勋，信用谗特，杀害有功，绍罪七也。绍又上顾上古太守高焉，故甘陵相遥贡，横责其前，前不被毙，2人并命，绍罪八也。春秋之役，子以母贵。绍母亲为弼使，绍时为谏，不可以为人后，以义不疑，乃据封龙之重任，舔污王爵，损辱元宗，绍罪九也。又长沙太守孙坚，前领豫州刺史，驱走董卓，扫除灵庙，其功莫大。绍令周昂道居其位，断绝奸粮，令不得入。使卓不被诛，绍罪十也。陈幼美的后将军袁术书云绍非数类也。绍之罪厉，虽南山之竹不能载。袭击州镇弱，王道凌迟。天子迁都，诸侯背叛，于是其还立科亭之盟，晋文为建土之会。伐荆楚以至金毛，诛曹粲以彰无礼。臣虽踏荣，民非先贤。蒙被朝恩，当此重任，职在抚越，奉辞伐罪，者与诸江州郡兵讨绍等。若是克节，罪人私的，数续还，闻忠臣之效，攻战行状，前后续上。遂举兵与绍对战，绍不胜。余惧赞为变，遂举兵袭赞。余为赞所败，出奔居庸。赞攻，拔居庸，生获余，执于还记。会卓死，天子遣使者断训曾于邑。都六州，赞迁前将军，封义侯。赞乌于欲称尊号，挟训斩余。宜赞上训为幽州刺史。
赞遂骄矜，既过妄善，多所贼害。二余从事于阳先于府、齐州、齐都尉先于营等，律州兵欲报。赞以燕国颜柔素有恩信，共推柔为乌丸司马。柔招诱乌丸，鲜卑、的胡、汉数万人，与赞所至于阳太守邹丹战于路北，大破之，斩丹。袁绍又遣驱役集于子河，将兵与府河击赞。赞军数败，乃走还一经固守。三围堑10重，于堑里筑金，皆高5-6丈，围楼其上，中堑为金，特高10丈，自居焉，击鼓300万斛。四赞曰：其为天下事可指挥而定，今日视之，非我所决，不如修兵，立田处谷。兵法：百楼不攻，今无楼鲁千重。PG 244。时尽此故，足知天下之事矣。欲以此避绍。绍遣将攻之，连年不能拔。武建安4年，绍西军为之。赞遣子求救于黑山贼。复欲自江突骑直出，傍西南山，拥黑山之西，陆梁冀州，横断。绍后，常使官进说赞曰：今将军将士，皆以土崩瓦解，其所以能相守持者，故恋其居处老小，以将军为主耳。将军坚守旷日，袁绍要当自退，自退之后，四方之西必复可和也。若将军今舍之而去，军无郑重，亦今之为，可立待也。将军失本，孤在曹也，何所成邪？赞遂止不出。6就至，狱内外极少。遣人与子书，克其兵至，举火为应。7少侯者得其书，如其举火。赞以为救兵至，遂出御战。绍设伏击，大破之，复还手。绍为地道，突坏其楼，烧至中京。8赞自知必败，尽杀其妻子，乃自杀。9著一位士春秋曰：初，刘虞何及戎狄，赞以狐疑难御。当因步兵而讨之，今加财赏，必益轻汉，效一时之民，非久长生虑。故于所赏赐，赞折超夺。余数请会，称疾不往。至市战败，余欲讨之，告东曹院右北平人谓忧。忧曰：今天下引领，以攻为归，谋臣爪牙，不可无也。赞文武财力足士，虽有效故宜容忍，乃止。后1年，忧病死。余又与官属议，密令西袭赞。赞不屈，放散在外，自惧败，绝东城门欲走。余兵无不武，不袭战，又爱民屋，敕令勿烧。故赞的放火，因以精锐冲突。余悉大溃，奔居雍城。赞攻击家属以骸，杀害州府1官善事殆尽。典略曰：赞报于世而著曰：若应为天子者，天当降雨救之。时甚暑，近日不雨，遂杀虞。英雄记曰：虞之见杀，故常山乡孙景、愿张翼、张赞等忠义奋发，相与救虞。骂赞几口，然后同死。注2英雄记曰：
赞统内外，衣冠子弟有才秀者，必易使。PG 245。困在穷苦之地，或问其故，答曰：今取衣冠家子弟及善士富贵之，皆自以为直当得之，不谢人善也。所宠欲骄恣者，类多庸儿，若故补数师留尾台。范曾李遗子，古人乐何当等三人，与之定兄弟之事，自号为伯。谓三人者为仲书记，父皆具义，或取其女以配己子，常称古者。曲周、灌婴之属以辟也。著三英雄记曰：先是有童谣曰：雁南垂，赵北济，中央不何待如栗，唯有此中可避世。赞以义当之，乃著今固守。暂别将有为敌所为，亦不救也。其言曰：救一人，时后将是救不力战，今不救此，后将当念。在自勉。是以袁绍使北极之时，赞南界上别营自度守则不能。自故又知必不见救，是以或自杀其将帅，或为绍兵所迫，遂令绍军进至其门。陈松之以为童谣之言，无不皆验，至如此计。似若无真。谣言之作，盖令赞中使保义，无事远略。而赞因破黄巾之威，亦至张远，遂至三州刺史，屠灭袁氏，所以致败也。著四英雄记曰：赞诸将家家各作高楼，楼以千计。赞作铁门，居楼上，平去左右，必窃视策，即上文书。著武汉晋春秋曰：袁绍与赞书曰：孤与足下，既有钱，蒙就要，深以讨乱之事，爱过遗书，分者丹青，谓为履历同。贵族种其晋，故解应士服，以北代南，分割高于，以奉职。是，此非孤赤情之明艳邪？岂勿足下弃烈士之高义，寻获王之显宗，辍而改律，以好意愿，道遣士马，犯报豫州。使闻甲卒。在南，亲临战城，惧于非使迸流，狂刃痕疾，以重足下之祸。徒增孤子之旧姓也，故为荐书恳策，即可改悔。而足下超，然自缢，今其威诈，为天网可吞，豪雄可灭，果令贵地陨于风。任之端，斯言犹在于耳，而足下曾不寻讨祸源，克心罪己，苟欲惩其无疆之怒，不顾逆顺之经，逆怨害民，聘于愚公。岁月。PG 246。马控贤，触我疆土，独昧声名，孤言白骨。孤辞不获矣，以登界桥之意。是时足下兵器停阵，骏马电发，仆师徒召合，机械不言，强弱疏科，西寡议论，假天之助，小战大克，遂临夜奔。备阴垒管固，此非天威匪臣，扶风有礼之福表乎？足下至游，未厌，乃复纠合于境，虑我谋贼，以焚若渤海。孤又不获宁，用及龙河之师，雷兵前诱，大军未济，而足下胆魄西散，不顾而败，兵西扰乱，君臣并奔。此又足下之为，非孤之救也。自此以后，或系弥深，孤之失旅，不胜其愤，遂置击师为金头卢满也。
敏彼无辜，未尝不慨然失涕也。后彼的足下书，辞矣。婉曰：有改往修来之言。仆寄心于旧好客父，且敏照明之不宁。美者引师难驾，以顺简书。夫迎一时，而北边羽檄之文，未尝不至。孤是用痛心疾首，迷所错情。夫处三军之帅，当列将之任，宜令怒如严霜，喜如时雨，脏否好恶，坦然可观。而足下二三其德，强弱异谋，急则屈躬，缓则放逸，行无定端，言无直要，为壮士者固若此乎？既乃残杀老弱，忧徒愤怨，悉叛亲离，截然无党。又乌丸、魏末，皆足下同州，仆与之殊俗，各愤训激怒，争为锋锐，又东袭鲜卑，举种来附。此非孤德所能招，乃足下屈而治之也。夫当荒为之事，处干戈之险，内为同盟之事，外施戎狄之心，兵兴周壤，或发萧强，将以定霸，不亦难乎？前以西山陆梁，出兵平讨，会屈一余残，为诸逃命。故遂驻大军，奋兵扑荡，此兵孤之前行，乃借桥牵其拔垒，先登制敌者也。使闻足下捐金於子，命以元帅，未当因资奋发，以报孟明之耻。是故战夫引领，耸望金佩，怪遂寒光逆影，既尔无闻，促征屠灭，相为袭之。夫有平天下之怒，悉常事之功。权欲师徒，待养戎马，叛者无讨，服者不收，危怀病丧，何以利民？今旧今克复，天网云捕，罪人思亡，忠干异化，华夏衍。然望于牧之作，将及干戈，放散牛马，足下独贺守区区之事。PG 247。保军内之广，干恶民以速朽，王令得之久长。壮而酬之，非良策也。宜是汉除贤，敦我就好。若思言之殿，皇天试闻赞不达，而增修容备。谓官进曰：当今四方虎争，无有能作无。臣下相守今年者明矣。原本出其若我何？著六英雄记曰：关晋自是起，太原人。本库立也，产儿无大谋，特为赞所信信。著七典略曰：赞遣行人闻则赍书告子胥曰：元氏之功，似若神鬼，鼓角鸣于地中，踢冲五吴楼上，日穷月促，摩所聊赖。汝当岁守于张燕，素至轻骑，道者当起烽火于北，吾当从内出。不然，吴王之后，天下虽广，汝欲求安足之地，其可得乎？献帝春秋曰：赞孟既成崩，之必败，乃遣贤使与胥书。少后者得之，使陈琳更其书曰：盖闻在袭衰周之事，将互流血，以为不然，其意今日身当其冲。其余语与典略所载同。著八英雄记曰：袁绍分部攻者，觉得为道，穿越其楼下，稍施木助之，度足达半，便烧所施之柱，楼折倾倒。著九汉晋春秋曰：关晋曰：吾闻君子献人于为，必同
其难，其可独生乎？乃策马负少君而死。少熙送其首于许，先于府将其西奉王命，以辅为建中将军，都幽州6郡。太祖与袁绍相聚于官渡，颜柔遣使诣太祖受事，迁护乌丸校尉。而辅生诣太祖，拜左度辽将军，封亭侯，遣还镇抚本州。乙太祖破南皮，柔将不屈及鲜卑县民马以奉军，从征3郡乌丸，以功封关内侯。二府亦虑其西从。文帝见作，拜辅虎牙将军、柔度辽将军，皆进封县侯。谓特进，著一位略曰：辅从太祖于官渡。袁绍破走，太祖喜，故 PG 248。谓辅曰：如前岁本初宋公孙瓒投来，孤自是忽然耳，而今克之。此即天意，亦2、3子之力。著二位略曰：太祖甚爱颜柔，每谓之曰：我视亲如子，亦欲亲视我如父也。柔由此自托于武关将，如兄弟。陶谦字公祖，丹阳人，以少好学，为诸生，是州少举。茂才，除卢令，2迁幽州剌史，征拜议郎，参车骑将军张温。军事，西讨韩遂。3会徐州黄巾起，以迁为徐州剌史，即黄巾，破走之。董卓之乱，州郡起兵，天子都长安，四方断绝。迁遣使贤行至贡献，迁安东将军、徐州牧，封溧阳侯。是时，徐州百姓殷盛，谷米丰善，流民多归之。而迁被盗任秦、广陵。太守牙协赵玉，徐方名士也，以忠直谏书，似曹洪等，谗特。小人也，迁亲任之。行政失和，良善多被其害，由是渐乱。下丕阙宣自称天子，迁出与何从寇超，后遂杀宣，并其息。著遗无书曰：迁父，故于尧长。迁少孤，使以不积文于宪中。年14，由坠帛为藩，乘竹马而系，邑中儿童皆随之。故苍梧太守同献干公出狱之途，见其容貌，异而呼之，助车与。甚悦，因许妻以女。干公夫人闻之，怒曰：妾闻陶家儿敖戏无度，如何以女许之？公曰：必有其表，常避大臣。遂妻之。著二无书曰：谦信刚直，有大节，少察孝廉，拜尚书郎，除书令。郡守张盘，同郡先辈，与谦父友，一书亲之，而谦耻，为之屈。禹西还臣，因以公事进谏，作罢。盘常思还入，与谦饮宴，或拒不为留。常以武属谦，谦不为起，故强之，及武。又不转。盘曰：不当转邪？曰：不可转，转则胜人。由是不乐，卒以构系。谦在。PG 249。官清白，无以纠举，辞零星，有银钱500，欲以赃之。谦为官而去。著三无书曰：会西羌寇边，皇甫嵩为征西将军，表请武将。赵拜迁阳武都尉，与嵩争羌，
大破之。后ပြန်章韩遂为乱，司空张温贤命征讨，又请迁为参军事，皆遇甚厚，而迁轻其行。是心怀不服，及军罢还，百僚高会，温属迁行久，迁西辱温。温怒，喜迁于边。或说温曰：陶公祖本以才略见重于公，一朝以罪引过失，不蒙容待。远弃不毛，厚德不忠，四方人士安所归望？不如是汉除恨，可复出分，予以远闻得美。温然其言，乃追还迁。迁至，或诱。谓迁曰：足下轻辱三公，罪自己作，今蒙示诱，得莫后矣。宜将至卑辞以谢之。迁曰：诺。又谓温曰：陶公祖今生自罪责，思在变革。谢天子礼毕，毕诣宫门。公宜见之，以慰其意。时温于宫门见迁，迁仰曰：迁自谢朝廷，岂为公邪？温曰：公祖痴病尚未除邪？遂为之置酒，待之如初。注祀谢成后汉书曰：欲年13，母常病，经摄3月。欲惨凄消极，至目不交结，卧宿出没，祈祷泣血，乡党称其笑。就处士东观其冠军受公羊传，兼该于业。至历年前至，不窥园。普亲护西见其面。时入定审父母，须臾即还。高协廉政，报礼而立，清因眼客，莫干其志，今善以兴化，单协以矫俗。周郡请诏，常称病不应。国相谈谟，臣尊共召，不起，或心甚怒，终不回议。举孝廉，除举常，宣扬武教，正为国表。会黄金座。乱，陆梁5郡，郡县发兵，以为先办。徐州刺史八指表功第一，当受谦赏，欲申以为耻，委官还家。徐州牧陶谦出辟别驾从事，辞疾训顿。谦重令扬州从事会稽吴范宣旨，欲守义不疑，欲威以刑罚，然后乃起。举茂才，迁广陵太守。贼则荣从临淮建讨。PG 250。迸入郡界，欲将兵拒战，败绩见害。初平4年，太祖征迁，攻拔10余城，至彭城大战，迁兵败走，死者万数，泗水为之不流。迁退守坛。太祖以粮少引军还。宜兴平元年，复东征，略定琅邪、东海诸县。迁恐欲走归。丹阳。会张邈叛迎吕布，太祖还击部。是岁，迁病死。2. 注遗吴书曰：曹公父于泰山被杀，归咎于迁。欲伐迁而为其强，乃表令州郡一时罢兵。诏曰：今海内扰攘，州郡起兵，征夫劳瘁，寇难喂米，或将力不良，因援讨捕，轻侮黎民。离害者息，风声流闻，震荡诚意，丘强聚于恨报，真良化为余。2. 此何异乎暴兴旧坟，善火止废哉？今四民流移，脱身他方。携白首于山野，弃稚子于沟壑，顾故乡而哀叹，向阡陌而流涕。饥饿困苦，亦已甚矣。
虽毁往者之弥谬，思奉教于今日。然兵连西节，锋堤不也，恐一朝解散，细见细鲁，是以阻兵屯聚，欲止而不敢散也。诏书道：其各罢遣甲士，还轻农桑，为流长。元历以攻官署，卫士远近，贤使闻之，谦被诏，乃上书曰：臣闻怀远柔服，非德不及，克难平乱，非兵不济。是以涿鹿、阪泉、三苗之野有五帝之师，有户、鬼方、商、兖四国有王者之罚，自古在习，未有不扬威以弭乱，正无以止暴者也。臣前初以黄巾乱治，受策长驱，匪黄其处，虽宪章敕，戒奉宣威灵，进行天诛，每罚折克，然腰扣肋兮，殊不畏死。父兄奸义，子弟群起，至屯联兵，至今为患。若臣命解甲，若国自虚，是吾辈以资乱，损官威以易寇。今日兵罢，明日难避。至上舔朝廷宠受之本，下令群凶日月滋慢，非所以强干弱之，恶止乱之物也。臣虽愚弊，终恕不招，报恩念报，所不忍行。折勒不屈，申令警备，出山强寇，为利士士，入宣德泽，供奉。PG 251。执事绩效为劳，以赎罪负。又曰：华夏废扰，于今未米。包茅不入，直贡多缺，物昧忧叹，无日感宁。臣思贡献必至，渐修或通，然后萧锋解甲，臣之愿也。臣前调谷100万斛，已在水次，折斥兵颤送。曹公的迁上士，知不罢兵，乃进攻彭城，多杀人民。迁引兵击之，青州刺史田凯亦以兵救迁，公引兵还。陈松之案，此时天子在长安，曹公尚未秉政，罢兵之诏不得。由曹氏出，著二吴书曰：迁死时年63，张昭等为之哀辞曰：依于使君、君侯将军，因秉义德，允武允文，体足刚直，手以温人。令书及卢，遗爱于民，慕忧继徐，甘唐弑君。景仪。末赖侯以轻，蠢邀寇，匪侯不宁。为帝念机，绝命以彰。既穆且侯，企图溧阳。遂升上将，授号安东，江平士南，社稷。侍从。将年不勇，掩乎卒薨，丧父失事，民之困穷。曾不旬日，五郡溃崩，哀我人思，将谁养平？追思弥疾，养教惶穷。呜呼！哀哉！迁二子商、应皆不仕。张扬自致书，云中人也。以武勇给并州，为武猛从事。帝末，天下乱，帝以所宠小黄门简硕为西原上军校尉，军京都。欲以御四方，征天下豪杰以为偏避。太祖及袁绍等皆为校尉。属之。宜并州刺史丁原遣杨将兵役硕为假司马。灵帝崩，硕为何进所杀。杨复为晋所遣，归本州募兵，得1000余人，因留上党及山贼。晋败，董卓作乱。杨遂以所将攻上党太守于胡。
关不下，略诸县，西至数千人。山东兵起，遇朱卓、袁绍至。河内，杨与绍和，复与匈奴单于渔夫罗屯漳水。单于欲叛，绍、杨不从。单于执杨与俱去，绍使将屈意追击于邺南，破之。丹于执杨至黎阳，攻破度辽将军耿直军，西复阵。卓以杨为建议将军、河内太守。PG 252。天子之在河东，杨将兵至安邑，拜安国将军，封晋阳侯。杨欲迎天子还洛，诸将不听，杨还也亡。建安元年，杨奉、董承、韩先携天子还就京，梁伐。杨以粮营道路，遂至洛阳。谓诸将曰：天子当与天下共之，幸有公卿大臣，杨当汉外难。何事京都？遂还也亡。即拜为大司马。二杨素与吕布善。太祖之为部，杨欲救之，不能。乃出兵东市，遥为之事。其将杨丑，杀杨以应太祖。杨将虽故杀丑，将其西，欲北和袁绍。太祖遣使唤妖疾，破之于犬城，斩故，尽收其西也。三著夷陵帝纪曰：以虎贲中郎将袁绍为中军校尉，屯其校。魏豹宏为下军校尉，议郎曹操为典军校尉，赵荣、冯方为驻军校尉，夏穆、淳于琼为左右校尉。著二英雄记曰：杨性仁和，无威行。夏人谋反，发觉，对之涕泣，折缘不问。著三典略曰：故自白兔，既杀杨丑，军屯射犬，时有乌。借故曰：将军自兔而此亦名犬，兔见犬，其势必惊，宜即宜去，故不从，遂战死。公孙度字申纪，本辽东襄平人也。度复言，必立居玄兔，任度为郡吏。时玄兔太守公孙玉，子豹，年18岁，早死。度少时名豹，又与玉子同年，遇见而亲爱之，遣就师学，为娶妻。后举有道，除尚书郎，稍迁冀州刺史，以谣言免。同郡徐荣为董卓中郎将，建度为辽东太守。度起玄兔小吏，为辽东郡所卿。先时，蜀国公孙昭守襄平，令赵度子康为武常。度道官，收昭，吃杀于襄平市。郡中民豪大姓田少等素遇无恩，皆以法诛，所夷灭100余家，郡中振立。东伐高句丽，西击乌丸，威行海外。初平元年，度之中国。PG 253。扰攘与所亲历柳毅、杨仪等曰：汉作将绝，当与诸卿图王耳。夷时襄平眼里射深大，时长丈余，下有3小时为之足。或谓度曰：此汉宣帝官时之降，而李明与先君同。社主土地，民当有土地，而3公为辅也。度亦喜，故河内太守李敏，郡中之民，恶度所为，恐为所害，乃将家属入于海。度大怒，决其父夷，剖棺焚尸，诛其宗族。
二分辽东郡为辽西中辽郡，置太守。粤海收东莱诸县，至瀛州刺史。自立为辽东侯，平州牧，追封复延为建义侯。立汉二祖庙，陈至设坛善于襄平城南，交祀天地，吉田，治兵。陈鸾禄、九流、矛头羽旗。太祖表度为武威将军，封永宁乡侯。杜曰：我望辽东，何永宁也？葬应寿武库。杜死，子康嗣。魏以永宁乡侯封地公。是岁建安9年也。著一位书曰：杜与义宜，趁书云孙登当为天子。太守姓公孙，字申纪，申即登也。著二晋阳秋曰：闵子追求闵，出塞，约20余年不取。周礼徐邈责之曰：不孝莫大于无后，何可终身不取乎？乃娶妻，生子婴而遣妻，常如居丧之礼，不甚忧，数年而卒。应生不识父母，及有时，书时哀妻亦如3年之丧，以祖父不知存。王摄主奉之。由氏之名，是至司徒。陈松之案，本传云闽江。家入海，而父与子相失，未详其故。12年，太祖征3郡乌丸、屠柳城。袁尚等奔辽东，康斩。宋上首。欲在武纪。封康襄平侯，拜左将军。康死，子晃、渊等皆小，悉立功为辽东太守。文帝见作，遣使即拜功为车骑将。PG 254。君贾节，封平郭侯，追赠康大司马。初，公并因萧为燕人，列若不能治国。太和2年，渊挟夺。公谓明帝即位，拜渊阳烈将军、辽东太守。渊遣使南通孙权往来陆仪。仪权遣使张弥、许彦等积金玉珍宝，立渊为燕王。渊亦恐权远不可视，且贪货物，又致其使，西斩宋弥。彦等守。二明帝于是拜渊大司马，封乐浪公，持节，领郡如。故3使者至，渊设甲兵为君臣，初见使者，又数对国中兵。客出恶言。嗣景初元年，乃遣幽州刺史吴秋俭等击喜书征渊。渊遂发兵，逆于辽遂，与俭等战。俭等不利而还。渊遂自立为燕王，置百官有司。遣使者持节，假鲜卑单于喜，封拜边民，又呼鲜卑，侵扰北方。52年春，遣太尉司马宣王征渊。6月，军至辽东。6渊遣将军卑兖、杨作等部骑数万屯辽遂，围堑20余里。宣王军至，令兖逆战。宣王遣将军胡遵等击破之。宣王令军川围，引兵东南，向而及东北，急趋襄平。兖等恐襄平无守，夜走。诸军进至，守山。渊复遣兖等迎军殊死战，复急，大破之，遂进军造城下，围堑。会淋雨30余日，辽水暴长，运船自辽口进至城下。雨季，起土山，修鲁，为发石连弩射城中。渊窘急。
梁晋人，相识，死者甚多。将军杨作等将。8月丙寅夜，大流星长数10丈，从首山东北坠襄平城东南。壬午，渊西溃，与其子修将戍。百骑突围东南走，大兵急之，当流星所坠处，斩渊父子。城破，斩相国以下首级以千数，传渊守洛阳、辽东、代方、乐浪、玄兔西平。著遗无书载渊表全曰：臣服为遭天地反意，欲无忘之。运王路未移，清策扰攘。自先人以来，历世汉、魏皆元纪。会为国孝节，济世享任，得守藩表，由之服命未有攸归。每 PG 255。感厚恩，平汝显示，退念人臣交不越境，是以固守所职，俱为前使。虽亦无二幸，感望大恩。陛下政府常存小国，前后陪校尉、阁都尉等道，奉备敕戒，圣旨靡密，众玩类肃，忧民备者，所以身世之事，言提其耳。臣昼则欧淫，宵则发梦，终身诵之，至不知足。寂寞凶荒，乾坤否塞，兵革未及，人民荡息。仰此天命将有眷顾，思从一。于永瞻云日。今魏家不能采录忠善，包功臣之后，乃令缠斗的行其志，听幽州刺史、东莱太守狂误之言，违兴州兵，屠害陈郡。臣不复位，而未决之。盖闻人臣有去就之分，田饶士奇，乐毅走诏，以不得事主，故保有道之君，陈平。耿况亦因时变，卒归于汉，乐民地极。夫为陛下得不再出，时不视欲，是以屡屡怀慕自纳，望远视险，有如敬意。臣愿神魔早定弘业，奋六师之事，收河洛之地，为圣代宗。天下幸甚，谓略曰：国家之渊两端，而恐辽东利民为渊所误。故公闻下辽东，因赦之曰：告辽东，玄兔将校利民，逆贼孙权遭欲乱阶，因其先人劫掠州郡，遂成群凶，自善江表，含垢葬疾。既其可化，故割地王权，使南面称孤，为以上江，礼以救命。权倾插手，北向击嗓。假人臣之宠，受人臣之荣，未有如权者也。狼子野心，告令南夷，卒归反复，被恩叛主，滔天逆神，乃敢建号，是江湖之险阻，亡诸魏家。彼年以来，复远遣船，越渡大海，多持货物，狂诱边民。边民无知，与之交关，常吏以下，莫肯禁止。致使州贺福州百艘，审至今案，冒千有无。既不一句，积以明马，又使素书随贺通好。时事之意，犹有忠信，献君于恶，春秋所书也。今辽东，玄兔奉事国朝，淤青托子，以100为数，待喜垂缨，衔佩应受，曾无匡正纳善。直言归欲毁于虎兕出于峡，是谁之过于？国朝为子大夫，修之。习胡突有言：父教子二，
何以事君？册名伪直，二乃。PG 256。辟也。臣今乃阿顺邪谋，胁从奸惑，岂独父兄之教不详，子弟之惧袭非而已哉？若苗会害田，随风烈火，知爱俱焚，安能白别乎？且又此事固然易见，不及见古成败，书传所载也。江南海北有万里之险，辽东君臣无处替之患，利则亦所不利，贵则亦所不贵，此为燕安乐之居，求为王之祸，见忠贞之节，重背叛之名，蛮莫之常，由之爱礼，以此事人，亦难为焉。且又素书无罪，几时入吴，奉不义之使，使与加爵，涕泣而行。及至贺死之日，复西城山，书虽托死，魂魄离身，何所逼迫，乃至于此。今忠臣列将，咸愤辽东反复邪二，皆欲臣服福海，其余四邑。正为天下父母，家念天下兴定，既不欲劳动干戈，远涉大川，费亦如彼，又到边陲夷于黎民，迷雾如此。故遣郎中粲盛、少茂等且先奉诏示意。若古公忠良，能效竭力，幸以辅时君，反挟旧政以建大功，夫莫大焉。倘恐自嫌以为恶，逆所见染污，不敢畅言，永怀依期。其诸与贼使交通，皆赦除之，与之更始。注二位略载渊表曰：臣前遣校尉素书，郎中令孙宗干言厚礼，以诱无贼。信赖天道扶助大位，使此贼虏黯然迷惑。唯利群下，不从西见，臣信臣言，远遣传使，多将士卒来至，封拜。臣之所执，得如本志，虽忧罪性，思怀幸甚。贼悉本号万人，书宗四察，可7、8千人，到踏京。伪使者张弥、许彦，与中郎将万泰、校尉裴虔将厉兵400余人，赍文书命服食物。下到陈郡，泰、虔别机制疑货物，欲因是马。军将贺达、于资领于西在船所。臣本欲须粮节，乃取弥等，而弥等人兵稀多，见臣不便承受无命，亦有猜疑。据其先作，变态旺生，即进兵围取，斩弥、彦、泰、虔等首级。其力从兵西，皆是无小人，给使东西，不得自由，面复起降，不忍诛杀，折听纳受，喜充边。PG 257。臣别遣将韩起等律江3军，持行至榻，使令长史柳远摄兵主。李又请达、资3军潜伏以待其下，又驱群马货物，欲与交市。达、资怀疑不下，使诸士买者5、600人下，欲交市。其等经鼓，使政风时乱法，斩首300余级，被创覆水没逆者可200余人。其散走山谷，来归降及藏窜饥饿死者，不在数中。的银印、铜印、兵器、资货，不可胜数。仅遣西曹院公孙恒奉送贼权所甲。陈节、印绶、符册、酒息、食物及米等伪节、印绶、首级。又曰：素书、
孙宗前道吴，贼权问陈家内小大，书宗对。臣有3袭，休别蜀王弟。权感奸巧，便善拜命。景封送印绶。服策。臣虽无袭人喜耳之风，残为贼权污损所加，既行天诛，犹有余愤。又曰：臣父康袭杀权使，结为仇隙。今乃决。七，以使幼稚，令权倾心，虚国节禄，远命上卿，宠受即位。震动南土，被尽礼数。又权呆书宗，气阔委屈，君臣上下必欢结情。而令四使剑杀，消逝万里，世溪流离，屠戮荆主。残齿远步，痛辱弥天。权之怨极，将克击鼓。若天衰其业，使至丧允，权将内伤愤激而死。若其运未弃，将剥毒誓，必恐长。共来为寇害。徐州诸屯及陈阳诸郡，与相接近，如有传息后年。向海门得其消息，起诉告臣，使得备狱。又曰：臣门户受恩，时深时重，自臣陈涉及事以来，连被荣宠，殊特无量。分当允悦，竭力致死。而臣狂于亦计迷案，不及擒贼，以致见疑。前张表所陈情去世事，实但欲罢避此贼，使困自绝，臣不敢背累世之恩，复见道之辱也。而后爱憎之人，原是家屋，委身节目，促令民听疑于是乎？疑恩改爱，心动微怒，己至沉默，常为腹舔。信赖慈恩，犹垂。三又，使得不过，解除谦责。如天威远嘉，不见假借，早当迷。遂汝先废嗣，何源自明，见此为功。臣既喜于世节，得自身斩，悲于仇袭，至此变故，余不踊跃，未敢辩宁。唯陛下既宠。PG 258。春日生权之人，除愤塞系，一米欠戒，推经量往，察臣本心。常令报代，咸分3权。又曰：臣被服光荣，恩情未报，而以罪性，自招谴怒，分当极禄，为悉赦戒。所以阅典轨常为通于无，臣自念穷迫，报效未立，而为天威都法所加，常恐掩。忽不得自喜，故敢自却替废于1年，遣使又无，知其必来，权知求郡，积有年岁，初无畅达一言之应，今权的使，来必不疑。至此一举，果如所归，上清大息，西贺丰盛，财货禄夷，倾国。即位，道见秦取，流离死亡，1000有余人，灭绝不返。此臣暴华贼之风，摧荆夸之巧，昭示天下，破损其业，足以残之矣。臣之屡屡念效于国，虽有非常之过，亦有非常之功，愿陛下原其余阙之谦，采其薄毛之善，使得国恩，保全忠实矣。著3位名臣奏载中领军夏侯献表曰：公孙渊袭年敢为王命，废绝济贡者，实邪两端。既世祖显，又护孙权，故敢跋扈，自虽海外。素书亲见贼权军西府库，知其弱少不足平事。
是以绝技斩贼之始。又高câu丽魏末与渊为仇，并为寇超。今外师无援，内有胡寇，心知国家能从陆道，是不得不怀惶惧之心。因思之时，以遣使事以祸福。奉车都尉宗弘，武皇帝时使，奉时命，开通道路。文皇帝即位，欲通时命，遣弘将妻子还归。乡里赐骑车、牛、绢百匹。弘以受恩，归死国朝，无有还意，岂留妻子，身奉时命。公孙康遂称臣妾，以弘奉使称义，赐爵关内侯。弘性果烈，乃兴于国，夙夜全权，念自解所。官族子孙，少好学问，博通书。既多所官设，口论素洁，辩而不俗，复依典告，若出凶异。家世本俊，常在人右，彼方是人素所敬服。若当遣使，以为可使弘行。弘乃自旧土，习其国俗，为说利害，便足以动其意。民足以见其事，才足以行之，辞足以见性。若其既从，虽立身，知降其亡，陆贾之说未妥，亦无以远过也。欲尽远路，不宜事。PG 259。其计将以独疾，不宜废扁鹊。愿察于言也。著四无书曰：为遣使者复荣，聂魁拜渊为乐浪公。渊既立从洛阳还，与渊曰：使者左俊博，使皆则勇力者，非凡人也。渊由是一步。荣、魁至，助学馆中。渊先以步骑为之，乃入受拜。荣、魁大步，由是还落言状。著五位书曰：渊知此便非独出简，遂违背。遣使谢吴，自称燕王，求为与国。然犹令官属尚书自职于魏曰：大司马、长史陈郭兴、参军陈柳仆等789人言，奉备今年7月己卯诏书，服毒恳切，今破散月，不知生命所当头错。兴等服自为省，蝼蚁小丑，弃非实用，遭职千载，被受公孙渊祖考以来。光明之德，惠泽瞻沃，滋润荣华，无寸尺之功，有复臣之类。遂蒙褒奖，登明天府，并以奴简父龙托寄，淤青托子，非腾云梯，感恩为报，死不择地。臣等闻明君在上，听政采言。人臣在下，得无隐情，是以因缘速让，冒犯速藩。君在藩表，密而不讥，平息3州，转书废调，以功赏赐，遂用类役，虚号中国。然犹跋扈，前流边陲，烽火相望，羽檄相逮，城门骤闭，路无行人，州郡兵戈，奔散覆没。渊祖父渡出来临郡，臣受荒残，开日月之光，见神武之略，据乌合之名，扫地为业，威震。要于殊俗，德则备于群生。辽土之不坏，时度世赖。孔子曰：为管仲，无其备发左。兼相不遭妒，则郡早为丘墟，而民系于鲁庭矣。遗风于蔼，永存不朽。妒忌烘卒，利民感慕，兴代子康，尊而奉之。康简统弘序，克壮徽游，
文昭武烈，麦德种人，乃兴经辇，亦义前。公左国平乱，孝姬纷纭，公隆势大，勋葬王府。杜康当职。武皇帝修明之会，和策明之计，加辅汉室，降身委职，卑己事。谓匪处小宴大，为而服焉，乃目托高峰，怀养甚义也。武皇帝亦虚心接纳，呆疑不赐，公无惧系，美不见望。又命之曰 PG 260。海北土地，割以复君，世世子孙，时得有之，皇天厚土。时闻得音，臣数小大，欲在下风，奉以周旋，不敢失坠。渊生有兰石之姿，少含楷替之训，允文允武，忠惠且直，声名清养。莫服怀爱。渊纂容祖考，君临万民，为国以立，书画流行，读见先英，罗结遐方，秦王之意，视显如仪，世载忠亮，不允绝。明孙权慕义，不远万里，连年遣使，欲自结缘，虽见绝杀。不念旧怨，先往来，求承恩好。渊直节迷故，不为力回首。至匪时，却乎迷间。犹惧担心未见保民，乃卑辞后避，又至权。使萧节献国，以示无耳。吴虽在远，水道通利，举帆便至。摩所隔县。渊不顾敌仇之深，念存人臣之节，绝强吴之欢，昭侍卫之心，领旨明鉴，普天贤文。陛下嘉美宏烈，义资武功。旦夕休命，宠雅齐、鲁，下级陪臣，普受戒服。臣以天父之恩，当促中使，得节古功，永保禄位，不虞一旦，恒备残酷。惟欲养之后，念积累之效，悲思不遂，痛切见气，举国号。跳辅因器械。夫三军所伐，蛮夷戎狄，交易不前，于是至武。不闻一国反受诸讨。盖圣王之治，五服之欲，有不共执，则休。闻得而又不至，然后征伐。渊小心翼翼，克功于位，勤侍奉。上可谓免矣。尽忠节节，还被患祸。小便之作，离骚之心，皆由此也。救祸宁邪，道言恐干，犹当轻懒，增而知善，谄巧。四直，祸乱甚听，上望闻告，使之所由。若信有罪，当垂三右；若不改悟，计功减将，当在八邑。而前军四袭，大兵掩至，五割长驱，冲击辽土。犬马饿死，况于人类？利民昧死，错辱亡。十渊虽藩往，方临为代，由是甚恩，怅然众奔，既必兼臣角。至望嗣威虐，乃谓臣等曰：汉安帝建光元年，辽东属国都。为庞奋，授3月以卫诏书，约收幽州刺史冯焕，玄兔太守姚光。推案吴以卫诏书，遣使御史幽州，牧、收、考监臣角制者。今刺史或倘谬臣角制乎？臣等亦以为刺史兴兵，摇动天下。PG 261。待非矫治，必是诏命。渊乃免养叹息，自伤无罪。身为土地所，以养人，切慕古公杖策之奇，
乃欲投官士服，是归陵路。臣等为迟，视之已死，屯守府门，不听所职。而欺淫虎视，武不蛮。宜各怀素宝，不谋同心，奋臂大呼，排门遁出，尽交农民。是其陋薄，伐兴治挺，改暗为鲁，兵士负难，军旅行程，虽倒汤火，死不顾身。渊虽见孤气，怨而不怒，彼遣斥军，勿得干。犯即手书告谕，恳策至臣。而立事凶悍，不可解散，其余必命，投死无悔。渊惧立事不从教令，乃公持物，自往化解，谨乃止之。疑犯之讳，匹夫所肆，况渊类业信结百姓，恩者民心。自先帝初兴，元济陛下，容渊类业，丰功义德，策民褒扬，变者郎庙，圣依举律，颂咏铭文，以为口实。埋而绝之，古人所耻。小白、重耳，衰世诸侯，游牧者信，以龙霸业。诗美文王，作服万邦。论语称仲尼去时存信，信之为德，故义大矣。今吴蜀共地，鼎足而居，天下摇荡，魔所统一。臣等每为陛下据此为心。渊据京城之故，仗和睦之名，国因兵强，可以横行。策民委直，守死善道，忠志义尽，为九州表。方今二敌亏恶，谓之孰定，视之不戒，而渊是害。如柔土刚，非王者之道也。臣等虽比，臣妾耻之。若无天乎，臣一郡吉凶，尚未可知。若云有天，亦何惧焉？臣等闻事于家者，二事则主之，三事则君之。臣等生于荒异之土，出于龟斗之中，无大源于魏，势立于公孙。是报生与次，在于死力。习蒯通言直，汉祖摄其诸，正瞻辞。舜晋文元其死。臣等顽愚，不达大节，苟执一介，披露肝胆，言逆龙鳞，罪当万死。唯陛下挥崇抚谕，量其控告，史书远之。臣永有保持。著六汉晋春秋曰：公孙渊自立，称少汉元年。文魏人将讨，复称臣于吴，起兵北伐以自救。吴人欲戮其使，杨波曰：不可，是似匹夫之怒而捐霸王。PG 262。之计也。不如因而后之，遣其兵前往以要其臣。若未伐渊不克，而我军远赴，是恩结遐夷，义盖万里。若兵连不解，首尾离隔，则我虏其傍郡，驱掠而归，亦足以治天之罚，报血囊是矣。权曰：善。乃勒兵大出。谓渊使曰：请嗣后问，当从简。书必与弟同休戚，共存亡，虽允于中原，无所甘心也。又曰：司马懿所向无前，身为弟忧也。初，渊家数有怪，犬官则降衣上屋，吹有小儿真死赠中。襄平北婆生肉，常为各数尺，有头目口喙，无手足而动摇。战曰：有形不成，有体无身，其国灭亡。始度以中平6年据辽东，至渊3世，
凡50年而灭。乙注一位略曰：史渊兄晃为公任子，在洛，闻渊劫夺公位，谓渊终不可保，数字表文，欲令国家讨渊。帝以渊以秉权，故因而辅之。及渊叛，遂以国法系晃。晃虽有前言，既不作，然内以骨肉，知渊破则己从疾。渊守道，晃自审必死，与其子相对啼哭。时上意欲活之，而有司以为不可，遂杀之。张燕，常山真定人也，本姓主。黄巾起，燕何惧少年为群。道在山则贤转公，还真定，悉万余人。柏林张牛角一起西，自号将兵从事，与燕和。燕推牛角为帅，据公引逃。牛角为非，使所终。被创且死，令西奉燕，告曰：必以燕为帅。牛角死，西奉燕，故改姓张。燕剽汉节速过人，故军中号曰飞燕。其后人西请广、常山、赵郡、中山、上党、河内诸山谷皆相通。其小帅孙钦、王当等各以部西从燕，西至100万，号曰黑山。灵帝不能征，河北诸郡被其害。燕遣人至京都起将，拜燕平南中郎将。一事后，董卓迁。PG 264。天子于长安，天下兵数起，燕遂以其西与豪杰相结。袁绍与公。孙赞征冀州，燕遣将杜长等助赞，与绍战，为绍所败，人悉烧。散，太祖将定冀州，燕遣使求左王师，拜平北将军，律西邑业。封安国亭侯，邑500户。燕薨，子方嗣。方薨，子荣嗣。二注以九州春秋曰：张角之反也，黑山、白波、黄龙、左校、牛角、五路、低根、苦裘、刘石、平汉、大鸿、司隶、袁陈、罗氏、雷公、浮云、飞燕、白绝、杨凤、余独等各起兵，大者2-3万，小者不减数千。灵帝不能讨，乃遣10拜杨凤为黑山校尉，领诸山贼的举孝廉祭吏。后遂弥漫，不可复数。典略曰：黑山、黄巾诸帅，本非官盖，自相豪字，为骑白马者为张白旗，为清节者为张飞燕，为声大者为张雷公，其饶虚者则自称于低根，其眼大者自称李大木。张凡汉纪云，又有左校郭大贤，左资丈83部也。注二路基晋惠帝起居注曰：门下通事令史张陵，非燕之曾孙。陵与赵王伦为乱，未及周年，位至尚书令，羼将军，封郡公。荀为伦所杀。张绣，武威祖立人，骠骑将军季祖子也。边章，韩遂为乱。凉州、京城区盛袭杀祖立长刘卷。绣为县吏，贤祀杀甚，郡内异之。遂昭和少年，为义中豪杰。董卓败，即与李榷等及吕布为卓报仇，欲在卓传。秀随即以军功稍迁至建中将军，封宣威侯。既屯弘农，士卒饥饿，
南宫穰为刘史所中死。秀领其西屯宛，与刘表和。太祖南征，军遇水，秀等举西将。太祖纳季期，秀恨之。太祖闻其不悦，密有杀秀之计。既漏，秀演袭太祖。太祖军败，二子没。秀还保穰，疑太祖必年攻之，不克。太祖拒袁绍于官渡。PG 265。秀从贾诩计，复以西将。欲在许传。秀至，太祖执其手，与欢宴，为子君娶秀女，拜扬武将军。官渡之役，秀力战有功，迁破羌将军。从破袁谭于南皮，复增一凡2000户。是时天下户口减号，时才一在，诸江封未有满1000户者，而秀特多。从征乌丸。于柳城，魏至薨，谥曰定侯。二子全嗣，作与魏讽谋反诛。国除。著遗父子曰：秀有所亲胡车儿，勇观其军。太祖爱其骁健，手以金与之。秀闻而疑太祖欲因左右刺之，遂反。吴书曰：秀将凌统，用贾诩计，起袭军就高道，道由太祖屯中。秀又曰：车少而众，起的使兵各备甲。太祖信秀，皆听之。秀乃言兵入屯，掩太祖。太祖不备，故败。著二位略曰：武官将数因请会，发怒曰：君杀无兄，何忍持面视人邪？秀心不自安，乃自杀。张鲁自攻其，沛国丰人也。祖父陵，客蜀，学道古名山中。造作道书以惑百姓，从受道者出5斗米，故谥号米贼。临死，子恒行其道。恒死，鲁复行之。益州牧刘焉以鲁为都邑司马，与别部司马张修将兵及汉中太守苏固，鲁遂袭修杀之，夺其西。焉死，子张代立，以鲁不顺，尽杀鲁母家室。鲁遂据汉中，以诡道教名，自号师君。其来学道者，出皆名鬼族。首本道以姓，号祭酒。各领不息，多者为治头大祭酒。皆教以诚信不欺诈，有病自首其过，大都与黄金相似。诸祭酒皆作一舍，如今之庭传。又制一米肉，献于一舍，行路者量复取足。若过多，诡道者并之。犯法者3元，然后乃行刑。不治，常例皆以祭酒为治，民宜便乐之。雄踞8，汉垂30年。遗汉末，力不能争，遂就宠鲁为。PG 266。正明中郎将，领汉宁太守，通贡献而已。民有地中得欲应者，群下欲尊鲁为汉宁王。鲁公曹巴西言普见鲁曰：汉川之民，户出10万，财富土沃，四面险固，上匡天子，则为桓文赐。及窦融，不失富贵。今臣治蜀志，士卒斩断，不凡于王。愿且不称，勿为祸先。鲁从之。韩遂、马超之乱，关西民从子武。
故奔之者数万家。注以典略曰：西平中，妖贼大起，三府有洛药。光和中，东方有张角，汉中有张修。洛药教民免逆法，角为太平道，修为武斗米道。太平道者，施持9节杖为符柱，教病人叩头思过。因以符水饮之，得病或日浅而悦者，则云此人通道；其或不悦，则为不通道。修法略与角同，加施进士，使病者触其中思过。又使人为监令祭酒，祭酒主以老字5000文，使都袭，号为监令。为鬼吏，主为病者请导。请导之法，书病人姓名，说服罪之意。作三通，其一上之天者山上，其一埋之地，其一审之水位。之三官手书。使病者家出米5斗以为常，故号曰5斗米师。10. 无益于治病，但为淫妄，然小人昏愚，尽共视之。后剿被诛。修义王。及鲁在汉中，因其名姓行修业，遂增视之。教使作义。舍以米肉置其中以止行人，又教使自饮，有小过者，当治道。百步，则罪除。又依月令，春夏禁杀，又禁酒。留遗迹在其地者，不敢不奉。陈松之谓张修应是张衡，非典略之师，则传写之物。建安20年，太祖乃自散关出5都征之，至阳平关。鲁豫举汉中将，其地颤不肯，律悉数万人据关坚守。太祖攻破之，遂入蜀。以鲁闻阳平已陷，将击丧，归降。仆又曰：今已破网，攻必清，不如一杜贯、杜获、复蒲湖相拒，然后 PG 266委之，攻必多。于是乃奔南山入巴中。左右欲西烧宝货仓库，鲁曰：本欲归命国家，而意未达。今之走，必锐风，非有恶意。宝货仓库，国家之有。遂封葬而去。太祖入南郑，甚加之。又以鲁本有善意，遣人未遇。鲁晋将家出，太祖逆拜鲁镇南将军，待以克礼，封郎中侯，邑万户。封鲁五子及严普等皆为列侯。二为子彭祖娶鲁女，鲁薨，谥之曰元侯。子父嗣。3. 著一位名臣奏载董昭表曰：武皇帝乘凉州从事及武都匠人之词，说张鲁义公，阳平城下南北山相远，不可守也。信以为然。及往邻旅，不如所闻，乃叹曰：他人商度，少如人意。公阳平山上诸屯，既不时拔，士卒伤夷者多。武皇帝一举，便欲拔军截山而还，遣故大将军夏侯惇、将军许主呼山上兵还。会前军未还，夜迷惑，误入贼营，贼便退散。是中兴、皮、刘烨等在兵后，与惇、主、严官兵已聚的贼要屯，贼已散走，犹不信之。惇前自荐，乃还白武皇帝，进兵定之，信而克获。此尽是历世所知。又杨继表曰：
武皇帝使真章。鲁以10万之息，申亲领旅，只受方略，因救民脉以为军粮。张粲之守，盖不足言。得显守义，虽有精兵虎将，势不能施。对兵3日，欲抽军还，言做军30年，一朝驰与人，如何？此计已定，天作大位，鲁守自坏，应以定之。是语曰：鲁遣武官院将，帝忏衡山筑阳平城以拒，王师不得进。鲁走巴中，军粮尽，太祖将还。西曹院东郡郭成曰：不可。鲁以将。刘使既未反，忏虽不同，偏邪可攻。现军深入，以进必克，退必不免。太祖疑之。夜有野迷数千突坏忏营，军大惊。夜高坐等物与忏西域，坐等多名鼓角会西。忏惧，以为大军见眼，遂降。PG 267。祝二臣松之以为张鲁虽有善心，要为败而后降，今乃宠。以万户5子皆封侯，过矣。昔早耻曰：鲁欲称王，而言普见。只知今封普为列侯。夫赏罚者，所以惩恶劝善也，苟其可矣。民鬼训于物，无远近忧深矣。今言普见鲁勿忘，而太祖追封之，将来之人孰不思顺？塞其本源而莫留自止，其辞之谓语。若乃不明于此而重桥烂之功，封爵后赏止于死战之事，则名利于有乱，俗尽于杀伐，祖兵仗力，干戈不及矣。太祖之此封，可谓知赏罚之本，虽汤武居之，无以加也。谓略曰：黄初中，曾朴决议，在礼寝中，后10余岁病死。晋书云：西戎司马延纂，朴孙也。注3位略曰：刘雄明者，蓝田人也。少以采药涉猎为事，常居覆车山下，每晨夜出行云雾中，以食道不迷，而食人因。谓之能为云雾。郭李之乱，人多救之。建安中，附属州郡。州郡表见为小将。马超等反，不肯从，超破之。后诣太祖，太祖执其守谓之曰：孤方入关，梦得一神人，即倾邪。乃后礼之，表拜为将军，遣令迎其部党。部党不欲降，遂结以反。诸王命皆往依之，有悉数千人，据武关道口。太祖遣夏侯渊讨，破之，雄名南奔汉中。汉中破，穷魔所之，乃复归降。太祖捉其须曰：老贼，真得汝矣。复其官，徙渤海。时又有陈营、侯选、李堪，皆河东人也。兴平之乱，各有西千余家。建安时6年，并与马超合。超破走，堪陵城死。营选南入汉中，汉中破，诣太祖将，皆复官爵。平曰：公孙瓒保京，坐呆一灭。度残暴而不节，冤人也矣。宰兄，知足复其足也。陶谦昏乱而忧死，张扬受守于城下，皆拥据州郡，曾匹夫之不弱，故无可论者也。晏
秀，鲁舍群盗。列功臣，去为王，保宗嗣，则于彼为越焉。PG 268。三国志卷9魏书9。诸夏侯曹传。夏侯惇字元让，沛国谯人，夏侯婴之后也。年14，就师。学。人有辱其师者，惇杀之，由是以列弃文。太祖初起，惇常为邳将，从征伐。太祖行奋武将军，以惇为司马，别屯白马。迁折冲校尉，领东郡太守。太祖征陶谦，留惇守濮阳。张邈叛，迎吕布。太祖家在鄄城，惇亲军往复，是与部会交战，不退。还，遂入濮阳，袭得惇军辎重。遣将伪将，共执持惇，则以保。或惇军中正恐。惇将韩浩乃勒兵屯惇营门，赵军立诸将皆按甲当步不得动，诸营乃定。遂议惇所，斥持职者曰：庄等凶逆，乃敢直结大将军，复欲望身胁，且无受命讨贼，宁能以一将军之故而纵辱乎？因涕泣谓惇曰：当奈国法何促？赵兵及持职者，持职者惶惧叩头，言：我但欲起资用去耳。号数则，皆斩之。惇既免，太祖闻之，谓号曰：卿此可为。万世法。乃着令，自今以后有持职者，皆当并疾，勿移职。由是节职者遂绝。太祖自徐州还，惇从征吕布，为刘史所终。商作墓。复领陈留，继因太守，加建武将军，封高安乡侯。10. 大旱，蝗虫起，惇乃断太寿水作碑，身自覆土，率将士劝众道。民赖其力，转领河南尹。太祖平河北，为大将军后拒。夜破，迁伏波将军，领尹如故，使得以便宜从事，不居科制。建安时2年，陆惇前后宫，增封1800户，并前2500户。21年，从征孙权还，使惇都督26军，留居巢。赐祭乐名畅。令曰：魏将以何戎之功，犹受金石之乐，况将军乎？20。PG 269。4年，太祖军击破吕布军于摩陂，召惇常与同载，特见轻重，出入沃内，诸将莫得比也。拜前将军、都诸军还寿春，喜屯赵陵。文帝即王位，拜惇大将军，数月薨。惇虽在军旅，轻营师授业，性清简，有余才者以分师。不足资之于官，不治产业。谥曰忠侯，子冲嗣。帝追思惇功，欲使子孙避侯，分惇1000户，赐惇妻子2孙爵皆关内侯。惇帝怜，及子茂素自封列侯。初，太祖以女妻茂及清河公主也。茂立魏世忠、尚书、安西、镇东将军，假节。冲薨，子义嗣。义薨，子少嗣。韩浩者，河内人。即沛国使涣与浩俱以忠勇显。浩至中护军，涣至中领军，皆掌进兵，
封列侯。夏侯渊字妙才，敦族弟也。太祖居家，曾有县官事，渊代引重罪，太祖营救之，得免。太祖起兵，以别部司马、骑都尉，从迁陈留、颍川太守，即与袁绍战于官渡，行都军校尉。绍破，使都兖、豫、徐州军粮，时军食少，渊传馈相继，军已复。郑昌西反，遣于晋击之，未拔。复遣渊与晋并立，遂击西。将其10余屯，西亦晋将。渊还，拜典军校尉。济南、乐安黄巾、徐和、司马炬等攻城，杀常利，渊将泰山、齐、平原郡兵籍，大破之，斩和，平诸县，收其粮谷以给军士。14年，以渊为行领军。太祖征孙权还，使渊都诸江及庐江叛者雷续，续破。又行征西护军，都徐晃及太原贼，攻下20余屯，斩贼帅商要，屠其城。从征韩遂等，战于渭南。又都诸临平于糜、三干干。第与太祖会安定，降阳丘。17年，太祖乃还业，以渊行护军将军、都诸陵、陆昭等，屯长安，击破南山贼刘雄，降其众。为遂，超余党梁兴于户，拔之，斩薪，封博昌亭侯。马超为凉州刺史，为康于冀。渊救康，未到，康败，去冀200余里，超来逆战，军不利。三干干 ，PG 270。低反，渊引军还。19年，赵渠、尹奉等谋讨超，将续起兵虏，臣以应之。渠等决说超，使出击续，于后尽杀超妻子。超奔汉中，还为岐山。续等急求救，诸将议者欲须太祖节度。渊曰：公在业，反复4000里，彼报，续等必败，非救急也。遂行。使张合都部骑5000在前，从陈仓峡道入，渊自都梁在后。合至，渭水上，超江堤，羌数千逆河。未战，超走，合进军收超军器。写渊道，诸县皆急将。韩遂在显清，渊欲袭取之，遂走。渊收遂军粮，追至略阳城，去遂20余里，诸将欲攻之，或言当。攻兴国堤，渊以为遂兵精，兴国城固，攻不可猝拔，不如急长。离诸羌，常离诸羌多在遂军，必归救其家。若舍羌独守则孤。就常离官兵的与野战，可避虏也。渊乃留都江守辎重，轻兵部。其到常离，攻烧羌屯，斩获其众。诸羌在遂军者，各还众落。遂果救常离，与渊军对陈。诸将见遂众，恶之，欲结营作欠乃。欲战。渊曰：我转斗千里，今复作营欠，则是众罢弊，不可。9. 贼虽众，亦与耳。乃鼓之，大破遂军，得其金徽，还略阳，进军为兴国。堤王千万逃奔马超，于众将转击高平屠葛。
皆散走，收其两股牛马，乃假冤节。初，符罕宋建因凉州乱，自号河首平汉王。太祖使渊率诸将讨见，渊至，为符罕。越于拔之，斩剑及所至丞相以下。渊别遣张合等平河关，渡河入小黄中，河西诸羌进将，陇右平。太祖下令曰：宋建造为乱逆30余年，渊一举灭之，虎不关。又所向无前。仲尼有言：无余而不如也。21年，增封300户，并前800户。还击武都堤羌下变，收低谷10余万斛。太祖西征张鲁、渊等将凉州诸江侯王以下，与太祖会休庭。太祖每引荐羌胡，以渊为之。会鲁将汉中平，以渊行都护江军，都张合、徐晃等平8郡。太祖还也，留渊守汉中，即拜渊征西将军。23年，刘备军阳平关，渊率诸将拒之，相守连。PG 271年24年正月，被夜烧为鹿角。渊使张合护东围，自江清兵护南围。备跳河战，河军不利。渊奋所将兵半筑河，为备所袭，渊遂战死，谥曰闵侯。初，渊虽数战胜，太祖常戒曰：为将当有怯弱时，不可。但是勇也。将当以勇为本，行之以智计，但知任勇，亦匹夫敌。2. 渊妻，太祖内妹，长子恒，上太祖弟海阳哀侯女，恩宠特隆。恒袭爵，转封安宁亭侯。皇初中，赐中子霸，太和中，赐霸四弟，爵皆关内侯。霸正始终为讨蜀护军，右将军，晋封博昌亭侯，素为曹爽所厚。文爽诛，自夷，亡入蜀，以渊就勋。摄霸子，喜乐浪郡。霸弟威，官至兖州刺史。威弟惠，乐安太守。惠弟和，河南尹。恒薨，子姬嗣，为虎贲中郎将。姬薨，子褒嗣。曹仁字子孝，太祖从弟也。少好弓马义烈，后豪杰并起。仁义因节少年，得1000余人，周吕怀、嗣之间，遂从太祖为别部司马，行吏封校尉。太祖知破袁术，人所斩获颇多，从征徐州。人常都骑，为军前锋。别公陶谦将旅游，破之，还与大军合彭城，大破千军。后攻废、华、即墨、开阳，迁遣别将救诸县，人以其急破之。太祖征吕布，人别攻巨阳，拔之，生获部江流河。太祖平黄巾，迎天子都许。人数有功，拜广阳太守。太祖弃其勇略，不使之郡，以一郎都骑。太祖征张绣，人别训庞县，虏其男女3000余人。太祖军还，为秀所追，军不利，士卒丧气。人虑立将士甚愤，太祖壮之，遂破秀。太祖与袁绍久相持于官渡，
少遣刘备训3引强诸县，多聚众应之。自许以南，吏民不安，太祖以为忧。人曰：难。方以大军方有目前疾，其势不能相救。刘备以强兵临之，其背叛故已也。备兴将少兵，未能得其用，即之可破也。太祖善。PG 272。其言，遂使将其击背，破走之。人尽复收诸叛县而还。少遣别。将韩寻超断西道，人急寻于击落山，大破之。由是少不敢复分。兵出，复与史涣等超少运车，烧其粮谷。河北既定，从为湖关。太祖令曰：臣拔，皆坑之。连月不下。人言于太祖曰：为臣必视之活门，所以开其生路也。今公告之必死，将人自为首。且臣故而粮多，攻之则士卒伤，守之则饮日久。今顿兵奸臣之下，以攻必死之虏，非良计也。太祖从之，臣降。于是路人前后攻，封都亭侯。从平荆州，以人行征南将军，留屯江陵，据吴江州于将数万众来攻，前锋数千人始至，人登城望之，乃募得300人。遣部驱将牛金逆与挑战，贼多，精众少，遂为所为。常使城角，聚在城上，望蒋金等垂眉，左右皆失色。人亦气愤怒甚，谓左右取马来，角等共援持之。谓人曰：贼众甚，不可当也。假使弃数百人何苦？而将军以身赴之。人不应，遂被甲。上马，将其麾下壮士数十骑出城，去贼100余步，破沟。角等矣。为人当筑沟上，为今行事也。人进渡沟直前，冲入贼围，今等乃得解。余众未尽出，人复直还突之，拔出精兵，亡其数人。贼众乃退。角等初见人出，皆惧。即见人还，乃叹曰：将军真天人也。三军服其勇。太祖亦壮之，转封安平亭侯。太祖讨马超，以人行安西将军，都诸将据潼关，破超渭南。苏伯、田营反，以人行骁骑将军，都督七军讨营等，破之。复以人行征南将军，贾节、屯樊，镇荆州。侯因以晚叛，略蚌县。众数千人，人率诸军攻破殷，斩其首，还屯樊，击败征南将军。关羽攻樊，时汉水暴溢，于禁等七军皆没，尽降雨。人人马数千人守城，城不没者数百。与乘船临城，为数众，外内断绝。粮食欲尽，救兵不至。人激励将士，是以必死，将士感之皆无。2. 徐晃救至，水亦稍减，晃从外急雨，人的溃围出，雨退走。PG 273。人少时不修行俭，即常为将，严整奉法令，常置科于左右，按以从事。燕陵侯张北征乌丸，文帝在东宫，为书戒章曰：为将奉法，不当如征南邪。及王位，
拜人车骑将军、都督。今阳益州诸军事，晋封成侯，增邑2000，并前3500户。追赐人父敕谥曰陈穆侯，至守家10家。后赵还屯宛，孙权遣将陈绍据襄阳，赵人讨之。人与徐晃攻破绍，遂人襄阳，使将军高谦等袭汉南复化名于汉北。文帝遣使击败人大将军。又赵人移屯临颍，迁大司马、副都诸军据乌江，还屯合肥。黄初4年，薨，谥曰忠侯。子太嗣，官至镇东将军，假节，转封宁陵侯。太薨，子出嗣，又分封太帝凯、范，皆为列侯，而牛金官至后将军。仁帝纯，初以仪郎参司空军事，都虎豹骑从为南皮。渊谭出战，土卒多死。太祖欲缓之，纯曰：今千里倒敌，进不能克，退必丧危。且现师深入，难以持久。彼胜而骄，我败而惧，以拒敌骄，必可克也。太祖善其言，遂即攻之，谭败。纯麾下其斩谭首。及北征3郡，纯部骑获单于塔顿，以前后攻封高陵亭侯，邑300户。从征荆州，追刘备于长坂，获其2女，辎重，收其散律。进将江陵，从海桥。建安15年薨。文帝即位，追谥曰威侯，子衍嗣。官至领军将军，镇元中进封平乐乡侯。衍薨，子亮嗣。曹洪字子廉，太祖从弟也。太祖起义兵讨董卓，至荥阳，为卓将徐荣所败。太祖失马，贼追甚急。洪下，以马授太祖。太祖辞让，洪曰：天下可无洪，不可无君。遂不从道汴水。水深不得渡，洪寻水不得船，与太祖俱济，还奔桥。扬州刺史陈温素与洪善，洪将加兵1000余人，救温募兵，得庐江上甲2000人。东到丹阳复得数干人，与太祖会龙亢。太祖征徐州，张邈举兖州叛迎吕布。时大饥荒，洪将兵在前，先据东平、范、莒。PG 274，两谷以济军。太祖讨邈，不于濮阳，不破走，遂据东阿，转吉、济阴、山阳、中牟、阳武、荆、密10余县，皆拔之，以前后攻。拜阴阳校尉，迁阳武中郎将。天子都许，拜弘建议大夫。别征刘表，破表别将于武阳、阴业、堵阳、博望有功，迁历封将军，封国民氏侯。累从征伐，拜都护将军。文帝即位，为魏将军，迁骠骑将军，晋封野王侯，邑1000户，并前2100户。魏特进，后喜封都阳侯。使洪家富而性吝啬，文帝少时假求不称，常恨之，遂以舍客犯法，下狱当死。群臣并救，莫能得。便太后谓郭后曰：令曹洪今日死，吾明日赤地废后矣。于是泣涕屡请，乃得。
免官萧爵士。弘先帝功臣，时人多为绝望。明帝即位，拜后将军，更封乐成侯，1000户，为特进，复拜骠骑将军。太和6年，薨，谥曰公侯。子父4侯。初，太祖分弘户封子正列侯。弘族父于，修慎笃敬，官至卫将军，封列侯。曹休字文烈，太祖族子也。天下乱，宗族各散去乡里。休年10余岁丧父，独与一客担丧驾葬，携将老母，渡江至吴。乙，太祖举义兵，亦姓名转至荆州，兼行北归，见太祖。太祖谓左右曰：“此吾家千里居也。”使与文帝痛止，见呆孺子，常从。征伐，使领虎豹骑宿卫。刘备遣将吴兰屯下汴。太祖遣曹洪征之，以修为骑都尉，参弘军事。太祖谓修曰：“欲虽参军，其实帅也。”洪闻此令，亦委事于修。备遣张飞屯固山，欲断军。后众议狐疑，修曰：“贼时断道者，当伏兵前行。今乃先张身世，此其不能也。宜击其未及，促击兰，兰破则非自走矣。”洪从之，进兵击兰，大破之，非果走。太祖拔汉中诸军还长安，拜修中领军。文帝即王位，为领军将军，录前后功，封东阳亭侯。夏侯惇薨，以修为镇南将军，假节都督诸军事，车驾临宋，上乃下于职守而别。孙权遣将屯溧阳，修烈，即破之。PG 273。又别遣兵渡江，烧贼芜湖营数千家。迁征东将军，领扬州刺史。晋封安阳乡侯。帝征孙权，以修为征东大将军，假黄钺、都张辽等及诸州郡20余军，及权大将吕范等于洞浦，破之。拜扬州牧。明帝即位，晋封长平侯。吴将沈德屯宛，修即破之，斩。得手吴将韩宗、狄丹等前后率众议修将，增邑400，并前2,500户，迁大司马，都督扬州如故。太和2年，帝为2道征。吴遣司马宣王从汉水下，都修诸军向浔阳。贼将伪将，修身入，战不利，退还宿石亭。军夜惊，士卒乱，弃甲兵辎重甚多。修上书谢罪，帝遣屯骑校尉杨继未遇，礼赐一龙。修因此拥发，被薨，谥曰壮侯，子赵嗣。赵有当世才度，为散骑常侍，屯骑校尉。明帝请疾，方与燕王宇等属以后事。帝亦寻变，赵以侯归地。正使中薨，追赠卫将军，子兴嗣。初，文帝分修户300，封赵地转为列侯，后为舔吴将军，薨，追赠前将军。曹真字子丹，太祖族子也。太祖起兵，征赴少牧途中，为州郡所杀。太祖哀征少孤，收养与诸子同，使与文帝共治。
长猎，为虎所逐，故射虎应声而到。太祖壮其智勇，使将虎豹齐，讨灵丘贼，拔之，封灵寿亭侯。以偏将军将兵及刘备别将。于变，破之，拜中监将军，从至长安，领中领军。是时，夏侯渊没于阳平，太祖忧之，以真为真属护军，都徐晃等破刘备别，将高降于阳平。太祖自至汉中，拔出诸军，使真至武都营曹洪等还屯陈仓。文帝即王位，以真为镇西将军、假节、都督雍凉州诸军事，录前后宫，晋封东乡侯。张晋等反于酒泉，真遣费要讨破之，斩晋等。黄初3年还京都，以真为上军大将军，都督中外诸军事，假节钺。与夏侯尚等征孙权，及牛渚屯，破之，转拜中军大将军，加给侍中。7年，文帝请疾，征与陈群。司马宣王等受遗诏辅政。明帝即位，晋封少陵侯，迁大将军。PG 276。诸葛亮为岐山、南安、天水、安定3郡反应亮。帝遣征都。诸军军没，遣张合及亮将马谡，大破之。安定民杨条等略立名。保越之臣，征进军为之调谓其众曰：大将军自来，无愿早降。2遂自复出，3郡皆平。征以亮臣于岐山，后出必从陈仓，乃使将军郝昭、王生守陈仓，至其城。明年春，亮果为陈仓，以有备而不能克，增邑，并前2900户。4年，朝洛阳，迁大司马，赐剑履上殿，入朝不趋。征以蜀连出侵边境，1岁，伐之，数道并入，可大克也。帝从其计。征当发西讨，帝亲临宋。征以8月发长安，从子午道南入。司马宣王溯汉水，当会南郑。诸军或从斜谷道，或从武威入。会大淋雨30余日，或栈道断绝，赵征还军。征少与宗人曹遵、乡人朱赞并弑太祖。遵、赞早亡。征命之，起愤所食，亦封遵、赞子。诏曰：大司马有书相府孤之人，笃宴品酒药之分。君子成人之美，听分征议赐遵、赞子爵关内侯各100户。征每征行，与将士同劳苦，军赏不足，则以家财班赐，士卒皆愿为用。征并还洛阳，帝自信其地省籍。征薨，谥曰元侯，于爽嗣。帝追思征公，诏曰：大司马导吕中节，左命2祖，内部是亲戚之宠，外部交白屋之事，可谓能封营首，谓劳谦其德者也。其西封征伍子胥、逊、则、晏、皑皆为列侯。初，文帝分征邑200户，封征地兵为列侯。爽自昭伯，少以宗室谨重，明帝在东宫，甚亲爱之。及位为散骑侍郎，累迁城门校尉，
加散骑常侍，转武卫将军。宠呆有书，帝请疾，乃引爽入卧内，拜大将军、假节钺都督、中外诸军事、录尚书事，与太尉司马宣王仅授一诏辅少主。明帝崩，齐王即位，加爽侍中，改封武安侯，邑12000户。赐剑，屡上殿，入朝不趋，赞拜不明。丁密画策，使爽白天子，发诏转宣王为太傅，外以名号尊之，内御令尚书奏事。先来有几 PG 277的至其轻重也。爽帝昔为中领军，训武卫将军，验散骑常侍事。将其余诸地，皆以列侯侍从，出入进榻，贵宠莫甚焉。南阳何晏、邓阳、李胜、沛元丁密、东平避鬼鲜有声名，尽去于时。明帝以其浮华，皆易处之。及爽秉政，乃复进序，任为复兴。杨等欲令爽立威名于天下，劝使伐蜀，爽从其言。宣王止之不能进。正始5年，爽乃西至长安，大发律6、7万人，从洛谷入。是时，关中极低，羌转输不能攻，牛马骡驴多死，民一号弃道。路入谷行数百里，贼因山为固，兵不得进。爽参军杨伟为爽臣行事，宜及还，不然将败。杨与伟争于爽前，伟曰：杨胜将败国家事，可斩也。爽不悦，乃引军还。初，爽以宣王年得病高，恒复视之，不敢专行。及晏等进，用咸共推戴，说爽以权重不以委之于人，乃以晏、杨、密为尚书。晏典选举，癸司隶校尉，甚河南尹，诸事悉附由宣王。宣王遂称疾避爽。晏等专政，共分割洛阳，野王典农布桑田数百顷，及坏汤牧的以为产业，陈氏窃取官物，因缘求豫州郡。有司望风，莫敢无止。晏等与廷尉卢玉素有不平，因欲立为过。申文治狱法，使主者先收狱应受，然后奏闻。其作威如此。爽饮食车服，拟于陈馀。上方征完，充任其家。妻妾迎后庭，有私取先帝才人7、8人，及姜立、施公、鼓吹、良家子女33人，皆以为伎乐。诈作诏书，发才人57人送邺台，使先帝。窃与教习为计，善取泰勒乐器，武库进兵。作哭事，起书4州。数与晏等会其中，纵酒作乐。昔深以为大忧，数见止之。又者，书3篇，陈交营一之志或败，此止甚切，不敢斥爽，托借诸。帝以示爽。爽知其为己发也，甚不悦，昔或时以见欲不纳，涕泣而起。宣王密为之备。9年冬，李胜出为荆州刺史，往议宣王。宣王称疾困堵，是以雷行。胜不能决，谓之信然。10年正月，车驾朝高平陵，爽兄弟皆从。宣王不勒兵马。PG 278。先据武库，
遂出屯落水浮桥，奏爽曰：臣袭从辽东海，先帝诏陛下，秦王及臣身御床，把臣毕，身以后世为念。臣言耳。祖亦属臣以后世为念，此自陛下所见，摩所忧苦。万一有不如意，臣当以死奉明诏。黄门令董基等才人事疾者，皆所闻之。今大将军爽背弃故命，败乱国典，内则见拟，外专威权，破坏诸营，进据禁兵，群官要职皆治所亲，殿中宿卫，历世旧人皆复斥出，欲治新人以树司纪，根据盘户，纵自日盛。外既如此，又以黄门章当为都监，专供交官，看察至尊，后嗣神器，离间二公，伤害骨肉。天下汹汹，人怀为惧，陛下但为既作，岂得久安？此非先帝诏陛下及臣身御床之本意也。臣虽朽迈，敢妄妄言，袭诏高极义，奏事已灭，屡或早断，汉作勇士。此乃陛下之大见，臣受命之时也。太尉陈纪、尚书令陈福等，皆以爽为有无君之心，兄弟不宜点兵宿卫，奏永宁公。皇太后令斥臣如奏施行。臣折斥主者及黄门令罢爽，悉训吏兵，以侯就地，不得逗留以击车驾，敢有激流，便以军法从事。臣折立即将兵屯落水浮桥，视察非常。爽的宣王奏事不通，破窘不知所为。大司农沛国还范文兵起，不应太后诏，矫诏开平昌门，拔取剑戟，略将门后，南奔爽。宣王之，曰：范画策，爽必不能用范计。范说爽使车驾幸许昌，招外兵。爽兄弟犹豫未决，范仲谓西曰：当今白青门户求贫贱妇可得乎？且匹夫持直一人，尚欲忘活。今卿与天子相随，令于天下，谁敢不应者？昔犹不能纳。侍中许允、尚书陈泰说爽，使早自归罪。爽于是遣允、泰议宣王，归罪请死，乃通宣王奏事，遂免爽兄弟，以侯还地。初，张当司以所责才人张何等与爽，疑其有奸，收当治罪。当陈爽与晏等阴谋反逆，并先袭兵，须3月中愈发，于是收晏等下狱。惠公卿朝臣廷议，以为春秋之议，君卿。PG 279。吴将而必诛。爽以之属，是蒙殊宠，亲受先帝握手遗诏，托以天下，而包藏祸心，灭弃故命。乃与晏、杨及当等谋屠神弃，犯党同罪人，皆为大逆不道。于是收爽、西、训、晏、杨、密、轨、慎、范、当等，皆伏诛，夷3族。嘉平中、少公陈氏封真族孙熙为新昌亭侯，邑300户，以奉真后。晏、何敬孙也。母尹氏为太祖夫人。晏长于公审，又上公主，少以才秀之名。好、老、庄、言、作、道德论及诸
文赋著述凡数10篇。夏侯尚字伯仁，渊从子也。文帝与之亲友。太祖定冀州，上为军司马，将其从征伐，后为武官将文学。魏国初建，迁黄门侍郎。代郡湖畔，遣鄢陵侯张征讨之，以上参章军事，定代的还。太祖崩于洛阳，上持节，奉子公还也，并录前功，封平陵亭侯，拜散骑常侍，迁中领军。文帝见作，更封平陵乡侯，迁征南将军，领荆州刺史，假节，都督南方诸军事。上奏：刘备别军在上庸，山道险难，彼不我虞。若以骑兵前行，出其不意，则独克之势也。遂勒诸军急破上庸，平3郡9县，迁征南大将军。孙权虽称藩，上亦修功讨之备，权后果有2心。黄初3年，车驾幸宛，使上率诸军与曹真共为江陵。权将诸葛瑾与上军对江，瑾渡入江中渚，而分水军于江中。上夜多持游船，江步其10000余人，于下流前渡，攻瑾诸军，加江烧其舟船，水陆并攻，破之。陈莫拔会大义，诏敕上引诸军还。一封600户，并前干900户，甲月，尽为牧。荆州残荒，外皆蛮夷，而与吴祖汉水为境，旧民多居江南。上自上庸通道，西行700余里，山民蛮夷多服从者。5、6年间，将富数千家。5年，喜封昌陵乡侯。上有爱妾必幸，宠夺世事。世事，曹氏女也，故文帝遣人绞杀之。上悲感，发病恍惚，祭葬埋妾，不胜思见。复出视之。文帝闻而会之曰：杜袭之轻薄上，良有异也。PG 280。然以旧臣，恩宠不衰。6年，上即笃，还京都，地数临幸，职守替器。上薨，谥曰道侯，子玄嗣。又分上户300，赐上弟子，奉爵关内侯。玄字太初，少知名，若冠为散骑，黄门侍郎。常进谏，与皇后帝茅曾并坐。玄耻之，不悦行之于色。明帝恨之，左迁为羽林监。正时初，曹爽辅政。玄，爽之姑子也。累迁散骑常侍、中护军。太傅司马宣王问以时事，玄亦以为夫官才用人，国之病也，故权衡专于台阁，上之分也。孝行存乎驴象，优劣人之乡人，下之序也。夫欲清教审选，在明其分序，不使相涉而已。何者？上过其分，则恐所由之不本，而干事持物之路开；下于其序，则恐天爵之外通，而鸡权之门多矣。夫天爵下通，是数人亦秉也；鸡权多门，是纷乱之源也。自州郡中正品度官才之来，有年载议，冕冕纷纷，未闻整齐，岂非分序参错，各失其要之所由哉？
若令中正但考行伦备，伦备当行军，斯可观矣。何者？夫孝行者于家门，岂不中客于在官乎？人愿称于九族，岂不达于为政乎？亦断行于乡党，岂不堪于世任乎？三者之类，取于中正，虽不处其官民，斯任官可知矣。行有大小，彼有高下，则所人之流，亦焕然明别矣。昔必使中正干权衡之机于下，而执机柄者有所委仗于上，上下交亲，以身分错哉？且台阁临下，考功效否，众职之属各有官长，但系相考，莫究于此。闾言之意，以义裁处，而使将宰失位，众人趋害，欲风俗清净，其可得乎？天台现远，众所决矣。所得志者，更在侧近，孰不修？是以要所求，所求有路，则修以家门者，已不如自达于乡党矣。自达乡党者，已不如自求之于州邦矣。苟开之有路，而患其事。真理本，虽复严则中正，都以刑罚，犹无益也。岂若使备率其分，官长则各以其属能否献之台阁，台阁则据官长能否之地。PG 282。参以乡闾德行之次，拟其伦比，勿使偏颇。中正则为考其行迹，别其高下，审定备类，勿使升降。台阁总之，如其所见或有参错，则其责复自在有司。官长所地，中正备拟，彼随次律而用之，如其不称，则复在外。然则内外相参，得失有所，互相行检，孰能相视？斯则人心定而事理的，庶可以尽风俗而审官才矣。又以为古之见官，所以际遇群生，同理民物也，故为之君常以思慕之。思慕之主，欲义而专，义则公认定而上下安，专则职业修而事不繁。夫士简业修，上下相安而不治者，莫之有也。先望见万国，虽其详未可得而究，然分疆划界，各守土境，则非众类羁绊之体也。下考殷、周武等之序，徒有效。大贵贱之差，亦无君官臣民而有二统互相牵制者也。夫官统不一，则职业不修；职业不修，则是何得而减；是之不减，则民何得而进；民之不进，则邪恶并兴，而奸伪滋长矣。先望达其如此，故专其职司而益其统业，使自情事，不失圣道，思以御职，兼以待下，据宰官之不修，立监目以懂之，为都监之容区。设司察以纠之，宰目相类，监察相思，人怀一心，上下疏误。汉承其序，莫能匡改。魏氏之隆，日不暇及；武等之典，虽难促复，可粗立以准以一致治。今之常例，皆君利民，衡重以郡守，类以刺史。若郡所设为在大教，则与州同，无为在众。以审郡守，但任刺史，刺史职存，则监察不废，郡吏万数，还轻农业，以审繁废，丰财植谷，亦也。大县之财，皆堪郡守，是非之讼，
美生意义，顺从则安，执己则真。夫何根之美，在于合意，上下之意，在能相济，顺从乃安，此情色一生也。当而除之，则官审事简二也。又干郡之力，执监诸县，营护党亲，相议旧故，如有不复，而因公撤遁，民之困弊，就生于此。若皆并合，则乱源自塞，三也。京城衰弊，民人凋落，贤才先少，任事者寡，郡县良吏往往非一，郡受县丞，其据在下而立。PG 282之上选，郡当先足，此为亲民之力，专的底下，利者民命，而常顽比，今如并之，利多选清良者造职，大化宣流，民物或宁。四也。致使万户之县，民之郡守5000以上，民之都尉1000户以下，令常如故，自常以上，考课迁用，转以能生，所目益增。此尽才孝公之序也。若今制一定，则官才有次，治公其民。五也。若省郡守，县皆尽达，事不庸革，官无留置，三代之风，虽未可避，简易之化，庶几可治，便民省费，在于此矣。又以为文职之更用，由40之迭心也。王者体天理物，必因避而既通之，时弥直则闻之以理，时太迟则就之以直。今成百王之末，秦汉余流，世俗迷闻，宜大改之以民望。今科制自公，列侯以下，未从大将军以上，皆得服陵锦、罗绮、绾素、金银。是漏之物，自是以下，杂彩之服，通于见人，虽上下等级，各是有差，然朝臣之治，以得谋至尊矣；玄黄之采，以得通于下矣。欲使事不欲华丽之色，商不通难得之货，工不作雕刻之物，不可得也。是故以大理其本，准度古法，文职之宜，取其中则以为理度。车舆服章，皆从质朴，尽除莫俗华丽之事，使干朝之家，有位之士，不复有锦旗之事，无兼彩之服，纤巧之物。自上以下，至于朴素之差，是有等级而已，勿使过一二之绝。若服功德之赐，上恩所特加，皆表之有司，然后服用之。夫上之画下，有讽之迷草。朴素之教兴于本朝，则迷耻之心自消于下矣。宣王报书曰：审官择人，除众官，改服制，皆大善礼。乡履本行，朝廷考试，大旨如所示，而中间一相承袭，卒不能改。秦时无刺史，但有郡守常例。汉家虽有刺史，奉6条而已。故刺史称传车，其立言从事，居无常制，力不成臣，其后转更为官司耳。袭贾谊亦换服制，汉文虽身服一题，犹不能使上下如意。恐此三事，当待贤能然后了耳。玄又书曰：汉文虽 PG 283身依一题，而不革正法度，内外有见拟之服，宠臣受无限之赐，由是观之，似只立在身之名，非睹其志之意也。
今公侯命事。作载追踪上古，将龙治治，亦莫正本。若制定于上，则化形于众矣。夫当以改之时，留殷勤之心，令发之日，下之应也由。想寻深耳，犹垂谦谦，曰：呆贤能，此一周不正隐机之典也。切莫欲焉。请之，为征西将军、假节都督雍、凉州诸军事，与曹爽共。兴洛谷之役，时人击之。爽诛，甄玄为大鸿胪，数年喜太常。玄以爽易处，内不得已。中书令李丰虽素为大将军司马景王所亲呆，然私心在玄，遂结皇后傅光禄大夫张基，谋欲以玄辅政。封畿内握权柄，子上公主，又与姬俱平一人，故姬信之。封因令弟兖州刺史一求入朝，欲使将兵入，并立起。会议求朝，不听。嘉平6年2月，当拜贵人，封等御阴御林轩，诸门有弊兵。诸大将军以玄代之，以姬为骠骑将军。封密与黄门监苏硕、永宁属令乐敦、冗从仆射刘贤等曰：卿诸人居内，多有不法。大将军言义，类以为言，张当可以为戒。硕等皆许以从命。大将军为闻其谋，请封相见，封不知而往，即杀之。事下有司，收玄、姬、硕、敦、贤等送廷尉。廷尉中欲奏，封等谋破邪。至尊善诸种宰，大逆无道，请论如法。于是会公卿朝陈庭。魏仪、贤以为封等各受殊宠，典宗机密，积臣外戚交防之尊。玄被侍臣，并居列位，而包藏祸心，构图凶逆，交官阉术，受以奸计，为惮天威，不敢显谋，乃欲要军协上，肆其诈虐谋。诸梁府善相建立，将以倾覆京师，颠为社稷。欲所政皆如科律，报欲施行。诏书其长公主，先帝遗爱，原其3子死。命于是封玄、姬、敦、贤等皆夷3族，其余亲属喜乐浪郡。玄格亮弘济，领斩东市，颜色不变，举动自若。时年46。郑元中，少功臣事，封上从孙本为昌陵亭侯，邑300户。PG 284。以奉上后。初，中领军高阳许允与封玄亲善。先是有诈作齿仪诏书，以玄为大将军，允为太尉，共录尚书事。有何人天谓名臣马邑。诏版付允门吏，曰：有诏，应便持走。允即投书烧之，不以成。司马景王后封等事爵，图允为镇北将军，假节都河北诸军事。未发，以放散官务，收复廷尉，喜乐浪，到死。为何王经义与允俱称冀州名士。甘露中为尚书，坐高贵乡。公氏诸使今为郡守。今母谓今曰：汝田家子。今世至2000。时务太过不详，可以止矣。今不能从，立2州刺史、司隶、校尉，终以致败。允有人同郡崔赞，
亦常以处事太甚戒允云。平曰：夏侯、曹氏是为婚姻。故敦、渊、仁、洪、修、尚、真等并以清就肺腑，贵重于时，左右勋业，贤有效劳。爽。德薄位尊，审逆淫逸，此故服役所者，道家所忌也。玄矣。规格局度，是称其名，然与曹爽中外缱绻，容味如丝，曾未闻。匡避其非，元至良才。举兹以论，焉能免之 ？PG 285。三国志卷10位书10。荀彧幽贾许传。荀彧字文若，颍川颍阴人也。祖父叔，字季和，朗陵令。当汉顺、桓之间，知名当世。有子8人，号曰八龙。彧父衮，济南相。叔父爽，司空。彧年少时，南阳何于一之，曰：王佐才也。永汉元年，举孝廉，拜守公令。董卓之乱，求出不利，除抗复令，遂弃官。归，谓父老曰：颍川，四战之地也，天下有变，常为兵冲。宜即去之，无久留。乡人多怀土犹豫，会冀州牧童俊韩复遣。其迎之，莫有随者，欲独将宗族至冀州。而袁绍以夺复位，呆。欲以上宾之礼。欲弟陈及童俊、兴平、郭图，皆为绍所任。或妒绍终不能成大事，时太祖为奋武将军，在东郡，初平2年，欲去绍从太祖。太祖大悦曰：吾之子房也。以为司马10年。29。是时，董卓威临天下，太祖以问彧，彧曰：卓暴虐，以胜，必以乱中，无能为也。卓遣李傕等出关东，所过掳掠，至颍川，陈留而还。乡人留者多见杀掠。明年，太祖领兖州牧，后为镇东将军，豫常以司马从。兴平元年，太祖征陶谦，任豫刘氏。会张邈，成功以兖州反，前迎吕布。布既至，敕乃使刘。亦告豫曰：吕将军来助曹使君及陶谦，宜急攻其军时。众疑惑。或知邈为乱，即勒兵设备，持赵东郡太守夏侯惇，而兖州诸城皆应不已。时太祖西军攻谦，留守兵少，而都江大吏多。与邈、公通谋。惇至，其业诸谋叛者数10人，众乃定。豫州刺使郭贡率众数万来至城下，或言与吕布同谋，众甚惧。共求见。PG 286。豫将往。惇等曰：君益州镇也，往必为不可。豫曰：共与邈等分非速捷也，今来速，计必未定，及其未定，说之，纵不为用，可使中立，若先疑之，彼将怒而成计。共见豫无惧意，谓眷臣为义公，遂引兵去。又与陈馭计，使说犯。东阿卒权3城，以待太祖。太祖自徐州还击部濮阳，不东走。2年夏，太祖君陈氏，大饥，人相食。陶谦死，太祖欲遂取徐州，还乃定部。
谕曰：袭高祖宝。关中、光武俱河内，皆生根固本以治天下，进足以胜敌，退足以坚守，故虽有困败而终继大业。将军本以兖州守势，平山东之南，百姓无不归心悦服。且河冀天下之要地也，今虽残坏，犹亦以自保，是亦将军之关中、河内也，不可以不先定。今已破李丰、薛兰，若奋兵东击成功，攻必不敢西顾，以其贤。勒兵收熟麦，约10处谷，一举而不可破也。破不，然后南结扬州，共讨袁术，以临淮。4. 若舍不而东，多留兵则不足用；少留兵则民皆保城，不得巧采。不乘虚寇报，民心亦为倦。陈、范、魏可全，其余非己之有，是无兖州也。若徐州不定，将军当安所归乎？且陶谦虽死，徐州未易亡也。彼承往年之败，将聚而结亲，相为表里。今东方皆以收麦，必坚必清也，以待将军。将军攻之不拔，略之无获，不出10日，则10万之众未战而自困耳。前讨徐州，威罚实行，其子弟面父兄之耻，必人自为首，无将心，就能破之，尚不可有也。夫是故有弃此取彼者，以大易小可也，以安易为可也。权一时之事，不患本之不顾可也。今三者莫立，愿将军熟虑之。太祖乃止。大收麦，复与不战，奋兵平诸县。不败走，兖州遂平。建安元年，太祖击破黄巾，汉献帝自河东还洛阳。太祖亦奉迎都许，或以山东未平，韩逼、杨奉新将天子到洛阳，北连张扬，未可促至。欲劝太祖曰：其高祖东伐为义帝缟素。PG 287，而天下归心。自天子拨越，将军首倡议兵，图以山东扰乱，未能远赴关右，然犹分遣将帅，蒙显通使，虽遇难于外，乃心无不在王室，是将军依天下之素质也。今车驾炫整，亦是有存。本之思，百姓感救而增哀。臣因此时，奉主上以从民望，大顺也；秉至公以服雄杰，大略也；服弘毅以治英俊，大德也。天下虽有逆节，必不能为累，民矣。韩先、杨奉岂敢为害？若不时定，四方身心，后虽虑之，无及。太祖遂至洛阳，奉迎天子都许。天子拜太祖大将军，进欲为汉侍中、守尚书令。常居中持重，太祖虽征伐在外，军国事皆与欲酬焉。太祖问欲：谁能代卿为我谋者？欲言、荀攸、钟纣。先是，欲言策。谋士尽系制才，制才卒，又进郭嘉。太祖以欲为之人，诸所进达皆称职，为颜相为扬州，为康为凉州，后败亡。自太祖之迎天子也，袁绍内怀不服。绍既并和硕，天下为其强。
太祖方东忧吕布，南拒张绣，而绣拜太祖军于宛。少义交与太祖书，其辞被慢。太祖大怒，出入洞径便于长，众皆谓以失利于张绣故也。中纣以问喻，喻曰：公之聪明，必不追究往事，待有他虑。则见太祖问之，太祖乃以少书示喻，曰：今将讨不义，而力不敌，何如？喻曰：古之成败者，臣有其才，虽弱必强；苟非其人，虽强亦弱。刘项之存亡，足以观矣。今与公争天下者，惟袁绍耳。绍貌外宽而内忌，任人而疑其心，公明达不居，为才所宜，此度甚也。绍持重少决，失在后机，公能断大事，应变无方，此谋甚也。绍欲君宽缓，法令不立，土卒虽重，其实难用。公法令既明，赏罚必行，是卒虽寡，皆争致死，此无甚也。绍平视资，从容视治，以收民欲，故士之寡能好问者多归之。公以治人待人，推诚心不为虚。美行己谨见，而与有功者摩所令习，故天下中正孝实之士贤，愿为用，此德甚也。夫以四圣辅天子，服役征伐，谁敢不从？PG 288。绍之强，其何能为？太祖曰：喻曰：不先取吕布，河北易位，意图也。太祖曰：然。无所获者，又恐绍侵扰关中，乱羌胡，南诱蜀汉，是我独一眼，欲抗天下5/6也。为将奈何？喻曰：关中将帅以10数，莫能相依，唯韩遂、马超最强。彼见山东方针，必各拥众自保。今若辅以恩德，遣使联合，相持虽不能久安，彼公安定山东，足以不动。中纣可数以息事，则公无忧矣。3年，太祖既破张绣，东擒吕布，定徐州，遂与袁绍相聚。孔融谓喻曰：绍地广兵强，田丰、许攸，至济之士也，为之谋。沈沛、冯骥，晋中之臣也，任其事。颜良、文丑，勇冠3军，统其兵，待难克乎？喻曰：绍兵虽多而法不整。田丰刚而犯上，许攸贪而不治。沈沛专而无谋，冯骥果而自用，此二人留之后世。若攸加犯其法，必不能纵也；不纵，攸必为变。颜良、文丑，一夫之勇耳，可一战而擒也。5年，与绍连战。太祖保官渡，绍为之。太祖军粮方尽，书与喻，一喻还许以饮。绍喻曰：今军食虽少，未若楚汉在颍阳城高坚也。是时流，项莫肯先退，先退者是屈也。公以10分居一之众，化得而守之，扼其喉而不得进，已半年矣。秦见事节，必将有变，此用其之时，不可失也。太祖乃住，遂以其兵袭绍别屯，斩其将淳于琼等，绍退走。沈沛以许攸家不法，收其妻子，攸怒，叛绍。颜良、文丑临阵受首，
田丰以见见诸，皆如玉所测。6年，太祖就古东平之安民，粮少，不足与河北相之。欲因绍兴破，以其奸疾讨刘表。欲曰：今绍败，其众离心，宜陈其困，遂定之，而备。可欲远失江汉，若绍收其余，晋陈须以出人后，则攻势去矣。太祖复赐于河上，绍病死。太祖渡河，及绍子谭上，而高干、郭元侵略河东，关右震动。中纣率马腾等急破之。禹在纣传8年，太祖陆遇前后宫。PG 289。表封禹为万岁亭侯。9年，太祖拔业，领冀州牧。禹说太祖：宜复古治九州，则冀州所治者广大，天下服矣。太祖将从之。禹言曰：若是，则冀州当的河东、冯邑、扶风、西河、幽并之地，所夺者众。前日攻破袁尚，秦沈沛，海内震骇。鄙人自恐不得保其土地，守其兵众也。今始分属冀州，将皆动心。且人多说关右诸将以闭关之计，今闻此，以为必以次见夺。但申辩，虽有善守善者，转相胁为非，则袁尚的宽其死，而袁谭怀二、刘表遂保江汉之间，天下未易图也。愿公即引兵先定河北，然后修复旧京，南临荆州，则共之不入，则天下贤之公义，人人自安。天下大定，乃一古治，此社稷长久之利也。太祖遂请九州邑，是时荀攸常为谋主。豫兄衍以监军校尉守业，都督河北事。太祖之真袁尚也，高干密遣兵谋袭业，衍逆绝，尽诛之，以功封列侯。太祖以女妻豫长子运，后称安阳公主。豫及忧病贵重，皆迁充节俭，禄赐散之宗族之旧，家无余财。12年，复增邑1000户，和2000户。太祖将伐刘表，问豫策安出。豫曰：今华夏几平，南土之困矣，可显出晚，夜而兼行清净，以掩其不义。太祖遂行。惠表病死，太祖直驱晚，夜如预计，表自从以州逆将。17年，董昭等为太祖宜进爵国公，久夕被误，以章书勋，密以资豫。豫以为太祖本心义兵以匡朝宁国，秉忠贞之臣，守退让之时，君子爱人以德，不宜如此。太祖由是心不能平。会真孙权表请豫劳军于桥，因折刘豫，以示中光禄大夫持节，参丞相军事。太祖军至如须，豫及刘寿春，以忧薨，10年50。谥曰晋侯。明年，太祖遂为魏公矣。子运嗣侯，官至虎贲中郎将。初，文帝与平原侯直并有拟论，文帝驱李氏豫，及豫卒，运又与直善，而与夏侯尚不睦。PG 290。文帝深恨运，运早卒，子韩义以外甥故有宠呆。运帝与
御史中丞与帝升、大将军从事中郎，皆知名，早卒。生帝矣。咸熙中为司空。运子涵嗣为散骑常侍，进爵广阳乡侯，年3。时薨。子晕嗣。义官至中领军，薨，谥曰真侯，追赠骠骑将军。子凯嗣。义妻司马景王，文王之妹也，二王皆与亲善。咸熙中开建武等，亦以着勋前朝，改封凯南顿子。荀攸字公达，欲从子也。祖父谭，广陵太守。攸少姑，及谭卒，故立张全求守谭墓。攸年13，遗之，谓叔父取曰：“此立有非常之色，待将有奸。”渠妹乃推问，果杀人亡。命由是议之。何进、秉正、征海内名士攸等20余人。攸道，拜黄门侍郎。董卓之乱，关东兵起，卓喜都长安。攸与议郎正太何虞、侍中种吉、乐骑校尉武琼等谋曰：“董卓无道，甚于桀纣，天下皆怨之。虽资强兵，实亦匹夫耳。今直刺杀之矣。谢百姓，然后拒尧、韩、辅王命，以号令天下，此桓文之举也。”是垂咎而决，收于攸系狱，于攸惧自杀。攸言语饮食自若，会着死的免。弃官归，复避公府，举高帝，还任丞相，不行。攸以蜀汉险故，人民殷盛，乃求为蜀郡太守，到爵部的制，驻荆州。太祖迎天子都许，遗攸书曰：“方今天下大乱，治事劳心之时也，而故官变蜀汉，不以久乎？”于是征攸为汝南太守，人为尚书。太祖素闻攸名，语大悦，谓荀彧、中奏曰：“公达非常人也，吾得与之济事，天下当何忧哉？”以为军师。建安3年，从征张绣。攸言于太祖曰：“绣与刘表相视为强，然绣以由军养食于表，表不能攻也，势必离。不如缓军以待之，可诱而至也。若击之，其势必相救。”太祖不从，遂进军之壤。欲战，绣急，表果救之，军不利。太祖谓攸曰：“不用军言志。”是，乃设骑兵复战，大破之。PG 291。是岁，太祖自宛征吕布，至下邳，布败退固守，攻之不拔。连战，士卒疲，太祖欲还。攸与郭嘉说曰：“吕布勇而无谋，今3战皆北，其锐气衰矣。三军以将为主，主衰则军无奋意。夫成功有志而迟，今急不弃之未复，攻谋之未定，进即攻之，不可拔也。”乃引夷四冠城，城溃，生擒部。后从就流言于白马，攸画策斩颜良。语在武纪。太祖拔白马还，遣辎重巡河而西。袁绍渡河追，促与太祖遇。诸将皆恐，说太祖还保营。攸曰：“此所以擒敌，奈何去之？”太祖慕攸而笑，遂以辎重尔贼，贼尽奔之，阵乱，乃纵步其疾。
大破之，斩其其将文丑。太祖遂与少相聚于官渡。军时方尽。幽言于太祖曰：少运车弹木至，其将韩寻家大，锐而轻敌，即可破也。太祖曰：谁可使？幽曰：徐晃可。乃遣晃即使唤妖急破走之，烧其辎重。会许幽来将，言少遣淳于琼等将万余兵营运粮，将交促堕，可要及也。众皆疑，唯幽与假。许劝太祖，太祖乃留幽及曹洪守。太祖自将攻破之，尽斩琼等。少将张合、高览烧攻鲁将，少遂弃军走。何之来，洪疑不敢受。幽谓洪曰：何既不用，怒而来，君何疑？乃受之。7年，从讨袁谭，上于黎阳。明年，太祖方征刘表、谭，上征冀州。谭遣新皮起将请救，太祖将许之，以问群下。群下多以为表强，宜先平之。谭、上不足忧也。忧曰：天下方有事，而刘表作保疆，汉之间，其无四方志可知矣。袁氏据4州之地，带甲10万，少以宽厚的众，借12子和睦以守其城也，则天下之难未息也。今兄弟构恶，此事不两全。若有所并则立专，立专则难图也。及其乱而取之，天下定矣，此时不可失也。太祖曰：善。乃许弹劾卿，遂还击破上。其后谈判，从斩弹于南皮。冀州平，太祖表封幽曰：军师荀攸，自出左丞。吾真不从，前后克敌，皆幽之谋也。于是封灵树亭侯。12 PG 292年，下令大论公行封。太祖曰：中正密谋，抚宁内外，文若是也。公达其次也。增邑400，并前700户，转为中军师。魏国初建，为尚书令。幽深密有治防，自从太祖征伐，常谋谋为卧，食人及子弟，莫知其所言。太祖每称曰：公达外愚内智，外怯内勇，外弱内强，不伐善，无失劳，智可及，愚不可及，虽言子，宁无不能过也。文帝在东宫，太祖谓曰：荀公达，人之师表也，汝当尽礼敬之。幽曾病，世子问病，独拜床下，其见尊亦如此。幽语中骤善，骤言：我每有所行，反复思维，自谓无已。亦以资公达，则复过人矣。公达前后凡画其策12，为纣知之。纣传即未就，会薨，故事不得尽闻也。幽从真孙权，道薨。太祖言则流涕。长子姬有幽封，早没。次子弑嗣，五子绝。黄初中。少封幽孙彪为灵树亭侯，邑300户，后转封丘阳亭侯。正史中追谥幽曰晋侯。贾诩与文和，武威姑臧人也。少时人莫之，为汉阳言中义。之贾诩有良，平之齐。察孝廉为郎，疾病去官，悉还至3000
道欲判低，同行数十人皆为所执。许曰：我段公外孙也，汝别埋我，我家必后赎之。时太尉段迥袭久为边疆，威震西土，故许假以拒低。低果不敢害，与盟而送之，其余悉死。许时非段身，权以济世，贤此类也。董卓之入洛阳，许以太尉愿为平津都尉，迁讨鲁校尉。卓叙中郎将牛府屯陕，许在府军。卓败，府又死，众恐惧，校尉李榷、郭汜、张继等欲解散，兼行归乡里。许曰：闻长安中意欲尽诛凉州人，而诸军器重单行，即一庭常能数军矣。不如虑众而息，所在收兵，以攻长安，为董公报仇，幸而事计，奉国家以争天下，若不济，走魏后也。众以为然，却乃西攻长。PG 293。安禹在卓传。后许为左冯翊，却等欲以公侯之。许曰：此救命之计，何公之有？故辞不受。又以为尚书仆射。许曰：尚书仆射，官之师长，天下所望，许民不诉众，非所以服人也。纵许昧于荣利，奈国朝和？乃更拜许尚书，典选举，多所匡济，却等轻而淡之。惠母丧去官，拜光禄大夫。却4等斗长安中，却复请许为宣义将军。却等和，出天子，又护大臣，许有立焉。天子既出，许上还应受。是时将军段威屯华阴，与许同郡，遂去却托威。许素之名，为威君所望。威内恐其见多，而外奉许礼甚备，许悦不自安。张绣在南阳，许因结绣，绣遣人迎许。许将行，或谓许曰：威待君后矣，君安去之？许曰：威信多疑，有计许意。礼虽厚，不可视，久将为所图。我去必喜，又望无节大源于外。必后无妻子，秀无谋主，意愿的许，则家与身必俱全矣。许遂往，秀侄子孙李，威果善事其家。许说秀与刘表联合，太祖彼争之，一招引军退，秀自追之。许谓秀曰：不可追也，追必败。秀不从，进兵交战，大败而还。许谓秀曰：促更追之，更战必胜。秀谢曰：不用公言，以至于此。今已败，奈何复追？许曰：兵事有变，即往必利。秀信之，遂收。散卒复追，大战，果以胜还。问许曰：秀以精兵追退军，而公曰必败，退以败卒及胜兵，而公曰必可。昔如公言，何其反而皆验也？许曰：此易之耳。将军虽善用兵，非曹公敌也。军虽心退，曹公必自断后，追兵虽精，将计不敌，彼是易锐，故之必败。曹公攻将军无失策，力未尽而退，必国内有故，以破将军，
必清军速进，纵流珠江断后，珠江虽勇，亦非将军敌，故虽用败兵而战必胜也。秀乃服。事后，太祖据援。少于官渡，少遣人招秀，并与许叔结缘。秀欲许之，许显于秀。坐上谓少使曰：“归谢原本初，兄弟不能相容，而能容天下国。” PG 294。是乎？秀今惧曰：“何至于此？”妾谓许曰：“若此，当何归？”许曰：“不如从曹公。”秀曰：“袁强曹弱，又与曹为仇，从之如何？”许曰：“此乃所以宜从也。夫曹公奉天子以令天下，其宜从义也。少强盛，我以少众从之，必不以我为重。曹公众弱，其得我必喜，其宜从二也。夫有霸王之志者，故将士思愿，以明德于四海，其宜从三也。愿将军无疑。”秀从之。虑众归太祖。太祖见之，喜，指许守曰：“使我信重于天下者，子也。”表许为执金吾，封都亭侯，迁冀州牧。冀州尉平刘参司空军事。袁绍为太祖于官渡，太祖梁方进，问许季焉出。许曰：“功名甚少，勇甚少，用人甚少，决机甚少，有此四胜。而半年不定者，但顾万全故也。必决其机，须臾可定也。”太祖曰：“善。”乃并兵出，围击绍30余里营，破之。绍军大溃，河北平。太祖领冀州牧，袭许为太中大夫。建安13年，太祖破荆州，欲顺江东下。许谏曰：“明公袭破袁氏，今收汉南，威名远者，军事既大，若成就楚之饶，以享立世，抚安百姓，使安氏乐业，则可不劳众而将东击服矣。”太祖不从，军遂无力。太祖后与韩遂、马超战于渭南，超等所割地以和，并求任子。许以为可委许之。又问许计策，许曰：“离之而已。”太祖曰：“解。”议臣用许谋。禹在，武纪猝破遂，超许本谋也。是时，文帝为武关将，而临淄侯直才名方盛，各有党羽，有夺宗之意。文帝使人问许自固之术，许曰：“愿将军徽崇德度，公素士之业，朝夕孜孜，不为子道，如此而已。”文帝从之，深自抵固。太祖又常平楚左右问许，许黑然不对。太祖曰：“与轻言而不答，何也？”许曰：“属事有所思，故不及对耳。”太祖曰：“何思？”许曰：“思源本初，刘景生父子也。”太祖大笑，于是太子遂定。许自以非太祖旧臣，而策谋深长，具见。PG 295。猜贤，何门自守，退无私交，男女嫁娶，不结高门，天下之论，至忌者归之。文帝即位，以许为太尉，进爵位授乡侯，增邑300，并前800户，又分邑200，封小子访为列侯。
以长子穆为驸马都尉。帝问许曰：吾欲伐不从命以益天下，吾属何先？对曰：攻取者先兵权，见本者上德化。陛下应其受禅，抚临律土。若随之以文德而祀其变，则平之不难矣。吾属虽罪而小国，依祖山水，刘备有雄才，诸葛亮善治国，孙权实虚实，陆毅健。兵士据险守要，泛舟江湖，皆难促谋也。用兵之道，先胜后战，量敌论将，故举无一策。臣妾料群臣，吾辈全队，虽矣。天威临之，未见万全之事也。习顺武干期而有苗服，臣以为当。今宜先文后武，文帝不纳，后兴江陵之役，士卒多死。许年77，薨，谥曰肃侯，子穆嗣，立为郡守。穆薨，子摩嗣。评曰：荀彧清秀通雅，有王佐之风，然击剑先时，未能冲其志也。荀攸、贾诩，数乎算无一策，今达权变，其良，评之。雅余 PG 296。三国志卷11魏书11。元张梁国田王秉管传。元焕与耀卿，陈郡福乐人也。父滂，为汉司徒。当时诸公子多阅法度，而焕清净，举动必以礼。郡命为公曹，郡中监吏皆自隐去。后辟公府，举高帝，迁侍御史，除侨令，不救。刘备之为豫州，举宦茂才。后毕的江、淮间，为袁术所命。术美，有所咨访，宦常正义，术不能抗，然敬之不敢不理也。请之。吕布及术于富临，宦往从之，遂复为部所拘留。不出与刘备和亲，后离系。不欲使宦作书立辱备，宦不可，再三强之，不许。不大怒，以兵胁宦曰：为之则生，不为则死。宦颜色不变，笑而应之曰：宦闻为德可有辱人，不闻一骂。是彼故君子邪？且不耻将军之言，彼臣小人邪？将负将军之意，则汝在此不在。于彼，且换他日之事刘将军，独今日之事将军也。如一旦去此，复骂将军，可乎？不惭而止。不诛，宦得归太祖。宦言曰：夫兵者，凶器也，不得已而用之。古之以道德，真之以仁义，兼辅其民而除其害。夫然，故可与之死而可与之生。自大乱以来10数年矣，民之欲安，甚于道玄，然而暴乱没。习者何也？义者正失其道于。宦闻明君善于救世，故事乱则齐之以义，时伪则正之以朴，是义事变，治国不同，不可不察也。夫制度损益，此古今之不必同者也。若夫兼爱天下而反之于政，虽以武平乱而济之以德，成百亡不义之道也。公明哲超世，古之所以得其民者，公既勤之矣；今之所以失其民者，公既戒之矣。海内赖公，得免于为王之祸，然而民谓之义，其为公所以。
PG 297。训之，则天下幸甚。大祖生纳焉，拜为沛南部都尉。是时，新牧民开屯田，民不乐，多逃亡。唤白太祖曰：夫民安土重迁，不可促变，易以顺行，难以逆动，宜顺其意。乐之者乃取，不欲者勿强。太祖从之，百姓大悦，迁为良相。唤每敕诸县，勿存鳏寡高年，表义孝子贞妇。常谈曰：是治则礼详，是乱则礼简，全在斟酌之间耳。方今虽扰攘，难以理化，然在无所以为之。为正岁教训，数思而后行，外温柔而内能断，以并去官，百姓思之。后征为谏仪大夫、丞相军。祭酒前后的赐甚多，皆散尽之，家摩所处，终不问产业，罚则取之于人，不为矫察之行，然时人服其轻。魏国初建，为郎中令，行御史大夫事。唤言于太祖曰：今天下大难已除，文武并用，长久之道也。以为可大收偏急。明先圣之教，以益民视听，使海内斐然向风，则远人不服可矣。闻得来之。太祖善其言。时有传刘备死者，群臣皆贺。患矣。常为备举例，独不贺。居官数年卒，太祖为之流涕，赐谷2000。胡一交以太仓谷千斛赐郎中令之家，教以原下谷千。胡与要卿家，外不解其意。教曰：以太仓谷者，官法也；以原下谷者，亲旧也。右帝闻涣袭据吕布之事，问涣从帝敏。涣勇切何如？敏对曰：涣貌似和柔，然其临大节，处为难，虽奔欲不过也。涣子侃，亦清翠兼素，有父封，立魏郡守尚书。初，涣从帝罢，攻克有功干，未出为大司农，及同郡何魁，并知名于时。而罢子亮、魁子岑与侃父其身友善，亮征故友。学行及何晏、邓封阳等，则论以机切之，谓至河南尹尚书。罢帝徽，以如素称。遭天下乱，避难交州。司徒辟不至。徽帝敏有武艺而好水工，官至河堤业者。张范，字公仪，河内修武人也。祖父兴，为汉司徒。复言 PG 298。为太尉。太傅袁奎欲以女欺犯，范辞不受。幸田径乐道，呼吁荣立，真命魔所救。帝臣，字公先，义之名，以方正真，拜义郎，迁伊阙都尉。董卓作乱，臣欲和图众与天下共诛卓。臣弟昭时为议郎，是从长安来，谓臣曰：今欲诛卓，众寡不敌。且起一朝之谋，战阡陌之名，事不速辅，兵不练习，难以成功。卓阻兵而无益，故不能久。不弱则所归附，待时而动，然后可以如至。臣然之，乃解应受监行归家，与范必的扬州。袁术被李昭请，范称疾不往，数不强驱也。
遣臣与相见，数问曰：袭周氏陵迟，则有还，闻之罢。秦失其政，汉皆而用之。今孤以土地之广，市民之众，欲剿服其还，拟祭高祖，何如？臣对曰：在德不在强。夫能用德以同天下之欲，虽有匹夫之资，而兴霸王之功，不足为难。若苟见拟，干时而动，众之所弃，谁能兴之？数不悦。是时，太祖将征冀州，数复问曰：今曹公欲以避兵数千，敌10万之众，可谓不量力矣。子以为何如？臣乃曰：汉德虽衰，天命未改。今曹公挟天子以令天下，虽敌100万之众可也。数作色不义，臣去之。太祖平冀州，遣使迎范。范以及刘彭城，遣臣议太祖。太祖表以为谏议大夫。范子陵及臣子简为山东贼所得，范执一贼，请二子，贼以陵还范。范谢曰：诸君相孩而后已。夫人情虽爱其子，然无廉俭之小，请以陵易之。贼议其言，悉以还范。太祖自荆州还范的见于臣，以为一郎，参丞相军事，甚见敬重。太祖征伐，常令范及丙元留，与世子居首。太祖谓文帝，举动必资此2人。世子侄子孙李，就绪穷乏，家磨所余，中外孤寡皆归焉。赠遣磨所逆，亦终不用。及去，皆以还之。建安17年卒。魏国初建，臣以丞相参军祭酒领赵郡太守，朕化大行。太祖将西征，征臣参军事，至长安，并卒。梁茂字伯方，山阳昌邑人也。少好学，论议常具经典，以 PG 299。处是非。太祖辟为司空院，举高帝，补侍御史。时泰山多盗贼，以茂为泰山太守。旬月之间，抢富而至者1000余家，转为乐浪太守。公孙度在辽东，善刘茂，不遣之官，然茂终不为屈。度谓茂及诸将曰：闻曹公远征，夜无守备，今吾欲以步卒3万，其万匹，直指夜，谁能御之？诸将皆曰：然。又故谓茂曰：于君意何如？茂答曰：彼者海内大乱，社稷将倾，将军拥10万之众，安坐而观成败？夫为人臣者，故若是邪？曹公忧国家之为败，悯百姓之苦毒，虑义兵为天下诸残贼，功高而德广，可谓无二矣。以海内初定，民始安吉，故谓则将军之罪耳。而将军乃欲称兵西向，则存亡之效，不从朝而绝。将军其免之。诸将闻茂言，皆震动。良久，度曰：良君言是也。后征迁为魏郡太守，甘陵乡，所在有机。文帝为武关将，茂以选为长史，迁左军师。魏国初建，迁尚书仆射，后为中尉。奉常。文帝在东宫，茂父为太子太傅，甚见敬礼。卒官。
国渊字子尼，乐安盖人也，师事郑玄。后与秉元、管宁等避乱辽东，既还旧土，太祖辟为司空院属，每于公朝论议，常直言正色，退无私焉。太祖欲广置屯田，使渊典其事。渊履臣损益，向土处民，既民治吏，民公克之法，5年中仓廪丰实，百姓尽劝乐业。太祖征关中，以渊为居府长史，统刘氏。田营、苏伯反问监，营等既破，后有余党，皆应伏法。渊以为非首恶，请步行刑。太祖从之，赖渊的生者干于人，破贼文书，就以为实，及渊上首级，如其实数。太祖问其故，渊曰：夫征讨外寇，多其斩获之术者，欲以大武功，且是民听也。何间在封域之内，营等叛逆，虽克节有功，渊切耻之。太祖大悦，迁为郡太守。时有投书诽谤者，太祖急之，欲必知其主。渊请留其本书，而不宣漏。其书多引2经赋。渊斥公曹曰：此郡既大，PG 300，今在都辇，而少学问者。其简开解年少，欲遣旧师。公曹察3人，临遣引荐，训议所学未及，2经赋，博物之书也。世人忽略，少有其师，可求能读者从受之。又密谕旨，旬日的能读者，遂往授业。历因请使作监，比方其书，与投书人同手。收摄案问，具的情理。迁太仆，居列亲卫，不依书时录。赐散之旧故宗族，以公简自守，促官。田畴字子泰，右北平吴中人也。好读书，善击剑。出平原年，益兵起，董卓迁地于长安。幽州牧刘虞叹曰：贼臣作乱，朝廷波荡，四海俄然，莫有固志。身被宗室已老，不得自同于众。今欲奉使斩效臣节，安得不辱命之事乎？众议咸曰：田畴虽年少，多称其奇。畴时年22矣。余乃被礼请与相见，大悦之，遂属为从事，具其车骑。将行，畴曰：今到。陆祖爵，寇虏纵横，称官奉使，为众所指名。愿以私行，其余得达而已。余从之。畴乃归，自选其家客与年少之勇壮牧从者20骑俱往。余自出阻而遣之。既取道，畴乃更上西关。初，塞傍北山，直去朔方，寻监进去，遂至长安致命。诏拜其都尉。畴以为天子方蒙尘未安，不可以贺佩荣宠，故辞不受。朝廷高其意，3府并辟，皆不救。得报，持还。未至，予以为公。孙瓒所害。畴至，夜祭于墓，臣发张表，哭泣而去。瓒闻之大怒，构求获畴，谓曰：庄何自哭流于墓，而不送张报于我也？畴答曰：
汉室衰颓，人怀异心，唯刘公不失忠节。张豹所言，余将军未美，恐非所乐闻，故不敬也。且将军方举大事以求所欲，既灭无罪之君，又仇守义之臣，臣行此事，则燕、赵之士将皆倒东海而死耳，岂忍有从将军者乎？赞壮其队，是不诛也。居之君下，尽其故人莫得与通。或说赞曰：田畴易事，君弗能理，而又求之，恐失众心。赞乃纵遣畴。畴的北归，律举宗族他父从数百人，扫地而盟曰：君畴。PG 301。不报，无不可以立于世。遂入徐吴山中，营身显平常的而居。躬耕以养父母，百姓归之，数年间至5000余家。畴谓其父老曰：诸君不以仇不孝，远来相救。众臣都邑，而莫相统一，恐非久安之道，愿推责其贤长者以为之主。皆曰：善。同。迁推畴。畴曰：今来在此，非苟安而已，将图大事，复愿血耻。切恐未得其志，而轻薄之徒自相轻侮，愉快一时，无生计。远虑。畴有余计，愿与诸君共施之，可乎？皆曰：可。畴乃为约束相杀伤，犯道正宋之法，法重者致死，其次抵罪20余条。又制为婚姻嫁娶之礼，兴举学校讲授之业，颁行其众皆辨之，至道不拾遗。北边熙然服其威信，乌丸、鲜卑，并被遣一使至贡夷，畴悉服纳，令不为寇。袁绍数遣使招命，又即授将军印，因安己所统，畴皆拒不当。绍死，其子上又辟焉，畴终不行。畴常愤乌丸袭多贼，杀其郡官盖，有欲讨之意而力未能。简。安12年，太祖北征乌丸，未至，先遣使辟畴，又命田豫谕旨。畴借其门下去致言，门人谓曰：袭元公募君，礼命无至，君亦不屈。今曹公使一来，而君若恐弗及者，何也？畴笑而应之，曰：此非君所识也。遂随使者到军，属司空护曹院，引荐。子矣。明日出令曰：田子太妃无所宜立者，即举茂才，拜为修令，不知官，随军赐吴中。时方下水域，而滨海屋下，宁至不通，鲁邑遮守西要，军不得进。太祖唤之，以问畴。畴曰：此道秋夏每常有水，浅不通车马，深不载舟船，为难久矣。就北平郡治在呼冈，道出卢龙，达于柳城。自建武以来，现坏断绝，垂200载，而尚有违禁可从。今鲁将以大军当游吴中，不得进而退，谢持无备。若黑回军，从卢龙口越白潭之险，出空虚之地，路径而变，掩其不备，踏顿之手可不战而擒也。太祖曰：善。乃引军还，而蜀大木表于水侧路傍曰：方今。PG 302。属下
道路不通，且似秋冬，乃复进军。鲁后其见之，臣矣，为大军去也。太祖令筹将其众为乡导，上徐吴山，出卢龙，立平冈，登白狼堆，去柳城200余里，鲁乃惊绝。单于生自临。臣太祖与交战，遂大斩获，追奔逐北，至柳城。军还入塞，论功行封，封筹亭侯，邑500户。筹自以使为居南，率众遁逃。至邑不利，反以为利，非本意也，故让。太祖知其志心，许而不夺。辽东斩宋元上首，令3军敢有哭之者斩。筹以长为上，所辟，乃往吊祭。太祖亦不问。筹竟将其家属及宗人300余家居业。太祖赐筹车马古帛，皆散之宗族之旧。从征荆州还，太祖追念筹功殊美，恨前听筹之让，曰：是臣一人之志，而亏王法大治也。于是乃复以前爵封筹。筹上书臣臣，以死自誓。太祖不听，欲引拜之，至于数次，终不受。有司何筹卷戒为道，苟立小节，以免官加刑。太祖重其事，依为者久之，乃下世子。及大臣伯益，世子以筹同于子文辞录，深须讨赏，一勿夺以忧。其节，尚书令荀彧、司隶校尉中奏议以为可听。太祖犹豫侯之。筹素与夏侯惇善，太祖与惇曰：且往以情谕之，自从君所言，吾告无益也。惇就筹素，如太祖所戒。筹揣之其旨，不复发言。惇临去，乃抚筹背曰：田君主义殷勤，曾不能顾乎？筹答曰：是何言之过也？筹复亦逃窜之人耳，蒙恩全活，为幸多矣。岂可卖卢龙之塞，以益赏禄哉？纵国思筹，筹独不愧于心乎？将军雅之筹者，犹复如此，若必不得已，请愿效死。问守于前，言未蹙，涕泣横流。惇具答太祖，太祖喟然之不可屈，乃拜为议郎。年46卒，子幼早死。文帝见作，高筹得意，赐筹从孙续爵关内侯，以奉其嗣。王修字叔至，北海银陵人也。年7岁丧母，母以摄日亡。来遂邻里社，修感念母，哀甚。邻里闻之，为之罢社。年20。PG 303。游学南阳，指张凤舍。凤举家的疾病，无相视者，修亲引续之。病愈乃去。出平中，北海孔融诏以为主簿，守高密令。高密孙氏素豪侠，人克数犯法。民有相结者，贼入孙氏，力不能执。修将吏民为之，孙氏拒守，吏民畏惮不敢进。修令吏民敢有不公者与同罪。孙氏惧，乃出贼。由是豪强设伏，举孝廉，修让秉元，容不听。时天下乱，遂不行。请之，郡中有反者，
修闻戎有难，夜往奔戎。贼出发，戎谓左右曰：能冒。南来，唯望修耳。关中而修至，复属公曹。时胶东多贼寇，复令修守胶东令。胶东人攻杀卢宗强，自为营欠，不肯应发调。修独将数骑进入其门，斩卢兄弟，攻杀士惊愕莫敢动。修抚慰，其余由是寇少至。戎每有难，修虽休归在家，无不至。戎常赖修以免。袁谭在青州，辟修为治中从事，别驾留县数毁短修。后县以示当死，修理之，得免。时人亦以此多焉。袁绍又辟修除籍，末令后复为谭别驾。绍死，谭尚有隙。上攻谭，谭军败。修虑立民往救谭。谭喜曰：臣无君者，王别驾也。谭之败。刘询起兵洛阴，诸臣皆应。谭叹息曰：今举州背叛，岂孤之？不得邪？修曰：东莱太守管统虽在海表，此人不反，必来。后10余日，统果弃其妻子来复谭，妻子为贼所杀，谭更以统为乐安太守。谭复欲攻上，修谏曰：兄弟还相攻击，是败亡之道也。谭不悦，然知其终结。后又问修既安出？修曰：夫兄弟者，左右手也。辟人将斗而断其右手，而曰：我必胜，若是者可乎？夫弃兄弟而不亲，天下其谁亲之？属有谗人，故将交斗其间，以求一招之利，愿明使君塞而勿听也。若斩佞臣数人，复相倾慕，以御四方，可以横行天下。谭不听，遂与上相攻击，请救于太祖。太祖既破冀州，谭又叛。太祖遂引军攻谭于南皮。修时运粮在乐安，闻谭急，将所领兵及诸从。PG 304。是数10人往复谭。至高密，闻谭死，下马嚎哭曰：吾君焉归？遂诣太祖，起收葬谭尸。太祖欲观修意，默然不应。修复曰：受袁氏厚恩，若得收敛谭尸，然后救戮，摩所恨。太祖嘉其意，听之。以修为都军粮，还乐安。谭之破，诸臣皆服。唯管统以乐安不从命。太祖命取统守，修以统亡国之忠臣，因解其父，使诣太祖。太祖悦而赦之。袁氏政宽，在职事者多处。据太祖破业，及每省配等家财物资以万数。及破南皮、越修家，谷布满10斛，有书数百卷。太祖叹曰：事不忘有名。乃礼辟为司空院，行司京中郎将，迁魏郡太守。为治，亦强服。若民赏罚，百姓称之。为国计谏，为大司农郎中令。太祖议行肉刑，修以为实未可行。太祖采其意，喜为奉常。其后言才，反与其徒属数10人攻耶门。修闻变，召车马未至，
便将官署，布置宫门。太祖在同觉台望讲之，曰：彼来者必王叔至也。相国中昼未休，就京城有变，九卿各居其府。修曰：识其路，焉避其难。居府虽旧，非复难之意。请之，并卒。官子忠官至东莱太守，散骑常侍。初，修识高柔于弱冠，义王基于幼童，终皆远志，世称其之人。秉元字根举，北海朱须人也。少与管宁俱以操上称州府，辟命皆不就。黄巾起，元将家属入海，驻豫州山中。时孔融为北海乡，举元有道。元以黄巾方胜，遂至辽东，与同郡刘镇聚，有勇略雄气。辽东太守公孙度为恶欲杀之，尽收捕其家，镇的托。度告诸县，敢有葬镇者与同罪。镇窘急，往投元。元逆之越余，时东莱太史慈当归，元因以镇复之。继而谓度曰：将军前日欲杀刘镇，以其为己害。今镇已去，君之害岂不除哉？度曰：然。元曰：君之谓镇者，以其有志也。今镇已免，至将用矣，尚悉居镇之家。不若赦之，无众怨。度乃出之。元又资送镇家，皆得归故郡。元在辽东，1年中往归。PG 305。元居者数百家，游学之士，教授之声不绝。后得归，太祖辟为司空院。元女早亡，时太祖爱子仓叔矣。梅，太祖欲求合葬，元辞曰：合葬，非礼也。元之所以自容。于明公，公之以待元者，以能守训典而不义也。若听明公之命，则是凡庸也，明公焉以为哉？太祖乃止，喜属丞相甄氏。崔衍为东曹院，既让曰：甄氏秉元，议郎张范，皆秉德纯义，治行中方，清净足以立俗，贞固足以干事。所谓龙汉丰邑，国之重宝，举而用之，不仁者远。待梁茂为武关江长史，闭门自守，非公事不出。太祖征吴，元从行，卒。事后大鸿胪巨鹿张泰，河南尹扶风庞迪以清贤称，永宁太蒲东郡张葛以简直文。管宁字幼安，北海朱须人也。年16丧父，终表悯其孤贫。咸贡赠俸，惜辞不受，称才以送终。长8尺，美须眉。与平原、华兴、同县秉元乡友，俱游学于一国，并尽善成重功。天下大乱，闻公孙度令行于海外，遂与元及平原王烈等至于辽东。度须管以后之，既往见度，乃庐于山谷。时避难者多居郡南，而宁居北，是无迁至，后见来从之。太祖为司空，辟宁，杜子康，绝命不疑。王烈者，字彦方，于时名闻在元，宁之右。辞公孙度长史。高甲自讳。太祖命为丞相院，甄氏，未至，卒于海表。
中国少安，客人皆还，唯宁晏然若江中焉。黄初4年，诏公卿举独行君子，司喜华兴建宁。文帝即位，征宁，遂将家属福海海郡公孙公送之南郊，加赠服务。自宁之东也，杜康公前后所资夷，皆受而藏诸。既以西渡，进封还之。诏以宁为太中大夫，故辞不受。明帝即位，太尉华兴逊位让宁，遂下诏曰：大中大夫管宁，单怀道德，福音6义，清虚足以谋古，廉白可以当世。囊遭王道衰缺，福海遁居，大未受命，则强附。PG 307。而至司盖应龙前身之道，圣贤用舍之意。而黄初以来，真命吕下，每折辞疾，俱为不治。起朝廷之政，与生疏去，将安乐山往而不能返乎？夫以积功之盛，而考得不降，则民鸟弗闻；以秦牧之贤，犹思寻乎黄发。况正寡德，何能不愿闻道于子大夫哉？今以宁为光禄勋，礼有大伦，君臣之道，不可废也。望必速至，称正义焉。又召青州刺史曰：宁报道怀真，前议海虞，笔下真书，唯命不至，盘桓立居，高尚其事。虽有素履幽人之真，而师考复资功之意，使朕虚心引领历年，其何谓邪？徒欲淮安，必似其志，不为古人亦有幡然改节以龙思明乎？日是月除，10方已过，早生欲得，将以何为？仲尼有言：吾非斯人之徒与，而谁与哉？其命别驾从事郡丞院，奉诏以礼发遣。宁一行在所，给安车，力从，应入，道上除时，上道先奏。宁称曹莽丞尚书曰：承海滨孤为，霸农无武，陆运信厚。恒蒙陛下转承弘序，得谋3皇，化义有堂。九合沃泽，积4一，既不能养达陛下恩养之福。甚为独阿，请疾弥留，不为臣立。颠倒之节，速消战部，无得自错。承元年11月被公车司马令，所下州郡。8月甲申诏书真臣，更赐安车1倍，应入以礼。发遣，光宠并征，忧命吕雉，正营悚袭，道兴师徒。私自成文，伸展于秦，而明诏一歌，不令稍修章表，是以御制，弃于今日。臣未甘复，思有既急，不易凌润，靡以龙贺。奉今年2月备州郡所下3年12月辛有诏书，重赐安车、衣服，别驾从事与郡。公曹以礼发遣，又特备玺书，以成为光禄勋。公秉劳谦，隐喻周、秦损上益下。受诏之日，惊魄飞散，迷所投死。臣重字沈奎，得非元，起而蒙安车之荣，公无窦荣而蒙喜封之宠，节捉奴下，合栋梁之任，垂眉之命，或九级之位，具有诸博古妖之审。幼年即日清，有家无损，不任服于晋路以塞原则。望穆昌河，徘徊阙庭，
仅拜张承勤，启蒙哀审，亦恩听放，无令还。PG 307古田于渠路，自黄初至于青龙，真命乡人，常以8月赐牛酒。诏书问青州刺史陈喜，宁为守节高乎？沈老及汪顿邪？喜上言，宁有足有人管贡为州吏，与宁邻比，臣常使金银消息。贡说：宁长者，早茂不如库，不群，随时担负，出入归庭，能自认账，不须扶持。40辞记，折自立强，改加衣服。者恤金，故在辽东所有白布单衣，轻拜篆馈，贵拜陈礼。宁少而丧母，不识形象，常特加伤，渲然流涕。又居宅里水7、80步，下时一水中早洒手足，窥于原圃。陈奎宁前后辞让让议，独自以身长前议，曹爱至哀，是以7迟，每直谦退。此宁至行，所欲必全，不为首高。正始2年，太仆陶丘以永宁卫尉孟观，呆中孙雍，中书侍郎王基见宁曰：臣闻龙凤引药，应得而真，明哲前顿，后时而动。是以越卓明齐，周道龙兴，4号为左，汉帝用康福。见太中大夫管宁，应2夷之中和，总9德之纯义，含章素志，兵节渊清，玄虚淡泊，语道逍遥，于心黄老，游至6邑，升堂。入室，究其捆奥，掏古今于胸怀，包道德之基要，中平之计。黄金陆良，华夏清荡，王刚迟钝。遂避石南，臣服越海，羁旅辽东30余年。在干之构，逆景藏光，加顿养好，涛韵如墨。前话傍流，畅于书俗。黄初4年，高祖文皇帝筹资群公，私求俊逸，故司徒华兴举宁应选，公车特征，政绩侠义，幡然来降。行欲屯鄂，遭离。疾病，即拜太中大夫。列祖明皇帝嘉美其德，登为光禄勋。宁即弥留，未能进道。今宁旧疾已抽，行年80，志无衰倦。还堵闭门，演习穷巷，贩欲虎口，并日而食，吟咏诗书，不改其乐。困而能通，遭难必济，今为导线，不益其节，今生欲色，久而弥彰。魁其中始，待天所作，当赞大位，辅亮雍熙。滚直有阙，群下属望。袭高宗客相，营求贤哲，周文起归矣。PG 308伯良佐。况宁前朝所表，明德以着，而9、7迟，未时引致，非所以奉遵明训，继承前制也。陛下见作，纂成鸿序，甚尽日积，超越周臣。每发德音，动兹师父。若记2祖招贤故典，宾礼郡迈，以广积息，及己之化，谋于前代。宁清高田伯，拟记前轨，德行卓绝，海内无偶。历观前世，欲博所命，生公、梅臣、周党、樊英之仇，测其渊源，览其亲浊，未有立俗独行若宁者也。
臣一数帛加币，备礼征聘，人寿几丈，言登东序，夫臣焚素，坐而论道，上正玄机，协和黄极，下复群生，仪伦优序，必有可观，光义大化。若宁固执匪时，守至稽山，追记洪崖，参宗朝，许思义圣朝同福堂，于幽咸阳历，垂身千载。虽出处殊途，俯仰一体，至于心智美俗，其魁也。于是特具安车仆轮，数帛加币聘焉。会宁卒10年84，拜自邈郎中，后为博士。初，宁妻先虑，之故劝更取。宁曰：每审岑子、王浚之言，亦常加之，岂自遭之而为本心哉？时据录张建，字子明，颍川胡昭，字孔明，亦养志不仕。见少游太学，学兼内外，后归乡里。袁绍前后辟命，不应，移居上党。并州牧高干表除乐平令，不就，徙遁常山，门徒且数100人，迁居任县。太祖为丞相，辟不议。太和中，召求隐学。知事能消灾赋役者，郡类上谏，发遣，老病不行，广平太守庐。欲道观3日，刚继白城前置板谒见。欲教曰：张先生所谓上不是天子，下不有诸侯者也。此其板谒所可光是哉？但遣主不奉书至阳久之礼。清隆4年辛亥诏书，张掖郡玄川义勇。积笔奋荡，宝石覆涂，状向临归，宅于川西，怡然盘至，苍直。肃章，麟凤龙马，幻柄成形，文字诰命，灿然者名。太史令高唐龙上言，古皇圣帝所谓长盟，时有谓之真命，东续之世宝，世颁天下。任令于绰连击以问谏，谏密谓绰曰：夫神已之。PG 309。来，不追以往，真降先见而后废心从之。汉以久亡，未以得之。何所追心真降乎？此时当今之变异而将来之真锐也。正史元年，代平之鸟巢见门鹰，见告门人曰：夫代人养鸟，而巢门鹰，此凶降也。乃原琴歌咏，作诗2篇，旬日而卒，10年，105岁。是岁，广平太守王肃至官，教下献曰：前在京都，闻张子明来至，问之，会其已亡，至痛袭之。此君笃学隐居，不与时进，以道乐生。袭将献老人屈在拟举图，赵孟生之，诸侯用目。敏其貌勤好道而不蒙荣宠，书道，潜力劳问其家，显题门户，务家书议，以慰既往，以劝将来。胡昭使毕的冀州，亦辞袁绍之命，遁还乡里。太祖为司空，丞相平家里辟，昭往应命。既至，自成一介野生，无君国之用，归城求去。太祖曰：人各有志，出处易去，免促雅上，亦不相屈。昭乃转居鹿魂山中，躬耕乐道，以经籍自娱。吕礼敬而爱之。建安23年，陆浑长张固背书调丁夫，
当给汉中百姓恶啖远役，并怀扰扰。明孙郎等因兴兵杀县主簿，作为叛乱，县役残破，故虑将10余力卒，依诏著旨，召集移民，安抚社稷。郎等遂南赴关羽，羽受印给兵，还为寇贼，盗戮魂。南长乐亭，自相约是，言胡居士贤者也，宜不得犯其部落。益川赖昭，闲无处替，天下安吉，喜宅宜阳。正史中标旗，将军赵衍、尚书黄修、郭仪散骑常侍巡议，钟毓、太仆更仪。弘农太守何真等地见诏曰：天真高洁，老而弥笃，玄虚尽素，有仪好之节，宜蒙真命，以立风俗。至嘉平2年，公车特真会卒，年89，拜子纂郎中。初，招善史书，与中纣。韩丹纯、魏毅为旦并有名，耻毒之计，动见摩卡焉。平曰：元焕、秉元、张范公屡倾倒，进退已到，盖是共与两公之匹。梁茂、国渊亦其次也。张承明行雅范，可谓能。第一，田畴抗节，王修忠贞，足以矫俗。管宁渊雅高尚，确然。PG 310。不拔，张建、胡昭和门守禁，不迎当世，故并录焉。PG 311。三国志卷12魏书12。崔毛徐和行报司马传。崔琰字季归，清河东武城人也。少仆讷，好击剑，上武士。年23，相夷为政，始感激，读《论语》、韩诗。至年19，乃结公孙方等就郑玄授学。学未齐，徐州黄巾贼攻破北海，玄即札人到不齐山避难。时古敌陷伐，玄罢谢诸身。演技受遣，而寇道充斥，西道不通。于是周玄卿、徐偃欲之交。冬夏受春，南望江湖。自去家4年，乃归，以情书自娱。大将军袁绍闻而辟之。时士卒恨报，决发丘陇。偃谏曰：昔孙卿有言，士不速教，甲兵不利，虽汤武不能以战胜。今道路报谷，民未见得，以赤郡县俺阁埋字，是曾达之爱。追文王之人，绍以为其都尉。后绍置兵黎阳，赐于延津。偃复谦曰：天子在许，民望助顺，不如守尽数职，以宁屈语。绍不听，遂败于官渡。及绍卒，二子交争，争欲的偃称疾，故辞，由是获罪，忧于凌羽、赖英奎、陈琳营救的免。太祖破袁氏，领冀州牧，辟偃为别驾从事，谓偃曰：昨按户籍，可得30万众，故为大州也。偃对曰：今天下分崩，九州服裂，二袁兄弟亲寻干戈，既方真数报谷原也。未闻。王师人生先路，存问风俗，就其涂炭，而效祭甲兵，为此为先。思其比周氏女所望于民公哉？太祖改容谢之。于时宾客皆服。失色。太祖征并州，
留衍父文帝于业。世子人出田猎，便亦浮沉，志在驱逐。衍书谏曰：盖闻盘于游田，书之所借，鲁印。PG 312。关于春秋，击之。此周孔之格言，二经之名义。因见下。后师称不远，于卯不乐，礼以为纪，此又近者之得失，不可不深察也。元族富强，公子宽放，盘游资耻，一生不闻。哲人君子，而有色思之志，雄皮壮士，惰于吞噬之用，故所以拥土百万，跨有河朔，摩所容足也。今邦国忝瘁，惠康魏，恰是女弃种，所思者得。况公卿欲戎马，上下劳惨，世子仪。尊大陆，甚以行政，思今国之高略，内建境界，外扬远节，身为储父，以身为宝。而委袭于履之见服，忽持物而临险，至兔之小鱼，望社稷之为重，思臣有时所以侧心也。为世子凡矣。捐者以塞众望，不令老臣获罪于天。世子报曰：昨奉家命，会试雅术，欲使凡亦捐者，亦已坏矣，者亦去焉。后有此。彼蒙父会诸太祖为丞相，衍父为东西曹传属真事。初授东曹时，教曰：君有伯夷之风，始于之直。贪夫慕名而亲，壮士上称而立，斯可以律时者矣。故授东曹，往见厥职。魏国初建，拜尚书。时为立太子，临淄侯只有才而爱。太祖狐疑，以函令密访于外。惟衍漏版答曰：盖闻春秋之义，立子以长，加武官将人。孝聪明，宜臣正统。衍亦死守之。直衍之兄女婿也。太祖贵其公亮，喟然叹息，谦中尉。衍身姿高畅，眉目疏朗，须长4尺，甚有威重，朝士瞻望。而太祖亦敬惮焉。衍常见巨鹿杨训，虽才好不足，而亲征守道。太祖即礼辟之。后太祖为魏王，训发表称赞功伐，褒述甚德。时人或笑训昔是服伪，谓衍为师所举。衍从训取表草示之，与训书曰：审表，是嘉耳，实乎实乎，会当有辨识。衍本意。讥论者好浅呵而不循情理也。有白衍此书傲视愿谤者，太祖怒，曰：晏言生女耳，非嘉语。会当有辨识，亦止不训，于是罚衍为徒隶，使人视之，辞色不挠。太祖令曰 PG 313。衍虽践行，而通宾客，门若是人，对宾客求须直事，若有所田，遂赐衍死。是衍与司马朗善，晋宣王方壮，衍谓朗曰：子之弟，聪哲明允，刚断阴质，殆非子之所及也。朗以为不然，而衍美，并此论。衍从帝陵，少无名望，虽因足犹多亲之，而衍常曰：此所谓大器晚成者也，终必远志。卓郡孙李，卢御史入军府，
衍又名之曰孙叔亮抗烈，刚简能断，卢清景明理，百炼不消，皆公才也。后林、李、欲贤至鼎府，及衍有人公孙方、宋皆早卒，衍抚其遗孤，恩若己子。其见识独异，类皆如此。初，太祖幸忌，有所不堪者，鲁国孔融、南阳许攸、楼圭，皆以事旧不前见诛。而衍最为世所痛惜，至今冤之。毛玠字孝先，陈留平丘人也。少为县吏，以清功称。将毕，乱荆州。未至，闻刘表政令不明，遂往鲁阳。太祖临兖州，辟为治中从事。借与太祖曰：今天下分崩，国主迁移，生民废。业积谨流亡，公家无经岁之处，百姓无安固之志，难以持久。今袁绍、刘表虽是民众强，皆无经远之虑，未有数击见本者也。夫兵役者胜，守卫以财，宜奉天子以令不臣，修耕植处军资，如此则霸王之业可成也。太祖尽纳其言，转幕府公曹。太祖为司空丞相，借常为东曹院，与崔琰并典选举。其所举用，皆亲政之事。虽于时有圣明而行不由本者，终莫得进。勿以简虑人，由是天下之事莫不以廉洁自立，虽贵宠之臣，于夫不敢过度。太祖叹曰：用人如此，使天下人自治，无复何为哉？文帝为武官将，亲自议戒，属所亲眷。戒答曰：老臣已能守职。幸得勉励，今所说人非千次，是以不敢奉命。大军还业，亦所并审。戒请业不行，时人惮之，咸欲审东曹。乃共白曰：就西曹为上，东曹为次，以审东曹。太祖知其。PG 314。秦令曰：日出于东，月盛于东，凡人言方，亦复先东，何以审东曹？遂审西曹。初，太祖平柳城，班所获器物，特以肃平封肃平几次戒，曰：君有古人之风，故赐君古人之服。戒居显位，常不依书时，抚育孤兄子甚笃，赏赐以正师平族。家摩所余，迁右军师。魏国初建，为尚书仆射，复典选举。时，太子未定，而临淄侯只有宠，借密谏曰：晋者袁绍以敌数不分，复宗灭国，废立大事，非所宜闻。后群僚会，借起更衣。太祖怒止曰：此古所谓国之司职，我之周昌也。崔琰既死，戒内不悦。后有白戒者，初见秦面反者，其妻子梅为官奴婢，戒言曰：使天不语者盖此也。太祖大怒，收戒复狱。大礼中奏节戒曰：自古圣帝明王，罪及妻子。书云：左不共左，右不共右，与则奴禄女，司寇之职。男子入于罪吏，女子入于春稿。汉律，罪人妻子梅为奴婢，秦免。汉法所行秦末之刑，存于古典。今真奴婢祖先有罪，虽立
百事，有情面公关，一以宽良民之命，二以诱并罪之辜。此何以复于神明之意，而当治汉？暗点谋，即恒含弱，疏恒欲弱。宽则抗阳，所以为汉。戒之土言，以为宽邪，以为吉也。即当殷灵，何以反汉？陈汤盛世，也无生草；周宣令主，汉拔为虐。抗汉以来，积30年，归咎情面，为乡直部，为人罚刑，失心。而与罪恶无争，何以应天？借讥谤之言，流于下民，不悦之声，上闻甚听。戒之土言，是不独语，实见情面，凡为己人。情面奴婢，所食之邪？何缘的见，对之叹言。时以与谁？见答：云何？以何日月？于何处所？是以法漏，不得隐期，俱以状对。戒曰：臣闻萧生已死，困于石险，甲子放外，缠在将馆。白起赐剑于杜游，晁错置诸于东市，武元绝命于吴都，思庶子者，或度其前，或害其后。臣垂条直简，类秦取官，直在激进。人事所窜，属臣以私，无事不决；与臣以冤，无戏不理。人情 PG 315。淫吏为法所禁，法禁于吏，是能害之。轻淫横生，为臣作谤。谤臣之人，是不在他。袭王叔，臣身真正望庭，宣子平礼命。举其器，是非有疑，曲直有所。春秋家焉，是以书之。臣不言此，无有时人。说臣此言，必有真要。启蒙宣子之辩，而求王叔之对。若臣以屈文，即行之日，方知安嗣之赠，赐剑之来，彼之重赏之惠，仅以状对。时还皆何洽尽言就戒？戒遂免处，卒于家。太祖赐官弃钱帛，拜子姬郎中。徐毅字季才，东关人也。避难江东，孙策礼命之，亦改姓名，为扶还本郡。太祖为司空，辟为院属，从西征马超。超破，军还。时关中兴服，魏圣安、刘毅为丞相长史，镇抚西京。西京称其威信，转为雍州刺史，复还为东曹属。丁仪等见宠于时，并害之，而亦终不为动。初为魏郡太守。太祖征孙权，喜为留府长史，谓义曰：君之忠亮，古人不过也，然为太严。西门豹佩为以自缓，夫能以柔弱制刚强者，望之于君也。今使君统刘氏，孤无父还故之忧也。魏国既建，为尚书，复典选举，迁尚书令。太祖征汉中，魏讽等谋反，中尉杨俊左迁。太祖叹曰：讽所以敢生乱心，以无爪牙之臣无恶奸防谋者故也。安得如诸葛封者，使代郡乎？还皆曰：徐邑其人也。太祖乃以义为中尉，守令曰：袭楚有子玉，文公为之侧席而坐，即案在朝。
淮南为之折谋。师称邦之司职，军之谓与。在职数月，即笃其退，拜谏议大夫。卒。何魁字叔龙，陈郡阳夏人也。曾祖父西汉安帝时官至车骑将军。魁幼丧父，与母兄居，以孝有称。长8尺3寸，容貌精严。避乱淮南。后袁术至寿春，辟之，魁不应，然遂为术所留。久之，术与乔蕤俱攻为祁阳，祁阳为太祖固守。术以魁比郡人，欲挟令说祁阳。魁为术谋臣立业曰：袭柳下惠文伐国。PG 316。知谋而有忧色，曰：吾闻伐国不问人人，斯言何为至于我哉？遂遁匿前山。术知魁终不为己用，乃止。术从兄山阳太守姨母。魁从姑也，是以虽恨魁而不加害。建安2年，魁将还乡里，杜术必急追，乃问行得免。明年，到本郡，请之。太祖辟为司空院属。时有传袁术军乱者，太祖问魁曰：君以为信不？魁对曰：天之所助者顺，人之所助者信。术无信顺之时，而忘天人之助，此不可以得志于天下。夫师道之主，亲戚叛之，而况于左右乎？以魁观之，其乱必矣。太祖曰：为国失贤则亡。君不为术所用，乱不亦宜乎？太祖信言，愿属公事，往往家帐，魁常处毒药，视死不辱。是以终不见疾。初为臣副令，迁长广太守。郡兵山海，黄巾卫。平豪杰多背叛，衰谈旧加以官位。长广县人管臣，徒众3000。余家为寇害。义者欲举兵攻之。魁曰：臣等非生而乐乱也。习于乱，不能自孩，未备得教，故不知反善。今兵破之急，彼恐一灭，必并力战。攻之计未一拔，虽胜，必伤利民。不如徐。欲以恩德，使荣自毁，可不烦兵而定。乃遣郡丞黄真在，为臣败，臣等皆请服。魁遣吏陈弘领校尉，长广县丞等交银俸、牛酒、义郡。穆平贼从前，众议数千，魁率郡兵与张辽共讨定之。东牧人王寅，众3000余家，挟昌阳县为乱。魁遣吏王钦等，授以计略，使离散之。旬月皆平定。是时太祖始置新科下州郡，又收租税免卷。魁以郡出力，晋以失旅之后，不可促审以法，乃上言曰：自丧乱以来，民人失所，今虽小安，然服教日浅。所下新科，皆以民罚斥法，其一大化也。所令6县，将欲初定，加以激进，若一切其以科进，恐或有不从教者。有不从教者不得不诛，则非官民设教随，时之意也。先望变久父之父以疏远近，治3典之行以平治乱。余以为此郡以依远遇兴邦之典，其民间小事，使常立临时随宜。
PG 317。上不备正法，下以顺百姓之心。彼及3年，民安其业，然后其之以法，则无所不至矣。太祖从其言。征还，参丞相军事。海贼郭祖寇报乐安、济南界、州郡苦之。太祖以魁前在长广有威信，拜乐安太守。道官数月，诸臣西平。人为丞相东曹院。魁言于太祖曰：自君兴以来，制度草创，用人未详其本，是以各引其类，实望道德。魁闻以贤治决，则民甚德；以庸治禄，则民兴功。以为自今所用，必先合之乡间，使长幼顺序，无相逾越。显忠直之赏，民公实之报，则贤不孝之分，居然别矣。又可修保举故不以时之令，使有司别授。其父在朝之臣，时受交与曹并选者，各任其责。上以观朝臣之节，下以塞真境之源，以督群下，以虑万民。如是，则天下幸甚。太祖称善，为国祭见，拜尚书仆射。文帝为太子，以梁茂为太傅，魁为少傅，特命二傅与尚书东曹并选太子诸侯官属。茂卒，以魁代茂。每月朔，太傅入见太子，太子正法服而礼焉。他日无会仪。魁迁太仆，太子欲与辞，速戒公，魁无往意，乃与书请之。魁以国有常制，遂不往。其履正如此，然于节俭之事，最为豪泰。文帝见作，封城阳亭侯，邑300户。疾病，屡起训位。诏报曰：盖礼贤亲旧，帝王之常务也。以亲则君有辅弼之勋焉，以贤则君有纯固之貌焉。夫有阴德者，必有阳报。今君疾虽未抽，神明听之矣。君其疾安，以顺正义。薨，谥曰晋侯。子曾嗣，咸熙中为司徒。行于，字子昂，河间茂人也。举孝廉，司徒辟，皆不就。亦姓字，是右北平，从田畴游。积5年，而太祖定冀州。余谓畴曰：黄巾起来20余年，海内鼎沸，百姓流离。今闻曹公法令严，民厌乱矣，乱极则平，请以身先。遂庄还乡里。田畴曰：行于民之先决也。乃见太祖，求为乡导以克柳城。太祖辟于为冀州从事，时人称之曰：德行堂堂行子昂。PG 318。楚广宗长，以故将丧弃官。有司举政，太祖曰：余笃于旧。君有一志之节，勿问也。更辟司空院，除行堂令，劝民农丧，风化大行。人为丞相门下都，迁左冯异，并去官。是时，太祖诸子高选官属，令曰：侯嘉立，宜的渊生法度如行于备。遂以为平原侯职家臣。于房贤以礼，摩所屈挠，由是不和。庶子刘真书谏直曰：家臣行于北王之宴，少秉高节，
玄静淡泊，言少礼多，真雅士也。真诚不足同贯斯人，并列左右。而真礼遇疏特，语反疏简，思具官者将为君侯袭敬不孝，礼贤不足，采庶子之春华，忘家臣之秋实，为上昭谤，其罪不小。以此反侧，后参丞相军事，转东曹院。初，太子未定，而临资侯只有宠、丁仪等并赞记其美。太祖问于，于对曰：以恕代宗，先世之戒也，愿殿下深重察之。太子识其意，后遂以为太子少傅，迁太傅。文帝见作，为侍中尚书仆射，赐爵关内侯。初为司隶校尉，喜太常。皇4年薨，子有嗣。鲍勋字叔夜，泰山平阳人也，汉司隶校尉鲍宣9世孙。宣后嗣有从上党能泰山者，遂加焉。勋复姓，灵帝时为其都尉、大将军和进遣东牧兵。后为冀北乡，携归太祖，生以遇害。禹在董卓传武帝纪。建安17年，太祖追录信公，表封勋兄绍兴都亭侯，辟勋丞相院。22年，立太子，以勋为中庶子，喜黄门侍郎，初为尉郡西部都尉。太子郭夫人弟为曲州县吏，断道官部，法印弃市。太祖时在桥，太子刘烨束手书为之请罪，勋不敢擅纵，据列上。勋前在东宫，守正不挠，太子故不能阅，即重此事，会望滋审。会郡介修兵有失其者，密敕中尉奏免勋功。久之，拜侍御史。延康元年，太祖崩，太子即王位，勋以驸马都尉监视中。文帝受禅，勋美臣，今之所及，唯在军农，宽惠百姓，台谢苑佑，以为后。文帝将出游猎，勋停车上书曰：臣闻 PG 319。武帝三王，靡不明本立教，以孝治天下。陛下仁圣恻隐，有同故列。臣既当继宗前代，令万事可责也。如何在亮暗之中，修驰骋之事乎？臣冒死以闻，为陛下察焉。帝手毁其表而进行。列中道顿息，问侍臣曰：列之为乐，何如八音也？侍中刘烨对曰：列甚于乐。勋抗辞曰：夫乐，上通神明，下合人理，龙治智化，万邦贤义，移风易俗，莫善于乐。况列暴华盖于原野，伤身欲之治理，治风修雨，不以时系哉？袭鲁隐现于鱼塘，春秋击之。虽陛下以为物，于臣所不愿也。因奏刘烨佞于不忠，阿顺陛下过系之言。袭梁丘具取美，于传台，业之谓也。请有司议罪以清皇朝。帝怒作色，罢还。即出勋为右中郎将。皇初4年，尚书令陈群、仆射司马宣王并举勋为公正，公正即御史中丞也。帝不得已而用之，百僚言诞，往不肃然。6.
年秋，帝欲征吴，群臣大议。勋面见曰：“王师屡征而未有所克者，盖以吴、蜀唇齿相依，平阻山水，有难拔之势故也。”往年龙舟飘荡，隔在南岸，圣公倒为，臣下破胆。此时宗庙己至，青旅为百世之戒。今又劳兵袭远，日费千金，中国虚号，令侠虏顽威，臣妾以为不可。帝亦愤之，左迁勋为治书执法。帝从寿春还，屯陈留郡界。太守孙雍见，出过勋，时营累。魏臣但立标列，雍胁行不从正道，军营令使刘耀欲推之，勋以欠累魏臣，解职不举。大军还洛阳，要有罪，勋奏处遣，而要密表勋私解雍事。诏曰：勋直路作马，收复廷尉。廷尉法役，正刑5岁，3官帛，依律罚金2斤。帝大怒曰：勋无活分，而汝等敢纵之，收3官以下复赐监，当令实属。同穴太尉中胄，司徒华歆，镇军大将军陈群，侍中辛毗，尚书魏征，守廷尉高柔等并表，勋复信有功于太祖，求请勋罪。帝不许，遂诛勋。勋内行既修，廉而能施，死之日，家无 PG 320余财。后2旬，文帝一崩，莫不为勋叹恨。司马之字子华，河内温人也。少为书生，避乱荆州，于鲁、阳山遇贼，同行者皆弃老弱走，之独坐守老母。贼至，以刃临之，叩头曰：母老，唯在诸君。贼曰：此孝子也，杀之不义。遂得免害，以路车推载母。居南方10余年，躬耕守节。太祖平荆州，以之为监常。时天下草创，多不奉法。郡主不留节，救卒豪侠，宾客1000余家，出为盗贼，入乱吏治。请之。知差节克王同等为兵，愿使具白，节家前后未尝给奏，若至时藏匿，必为流付。知不听，与节书曰：君为大宗，家古公郡，而宾客每不与议，既众数愿望，或留身上闻。今条同等为兵，信实发遣。兵以及郡，而节葬同等，因令都邮以军心。鬼则县愿使穷困，岂待同行？知乃持袭极难，具臣节罪。太守郝光肃尽信之，即以节代同行，轻州号之，以郡主部为兵。迁广平令。征虏将军刘勋，贵宠骄豪，又知故郡将，宾客子。帝在戒术犯法。勋与之书，不着姓名，而多所属托，之不报其书，亦皆如法。后勋以不轨诛，交官者皆获罪，而知以见称。迁大理正。有道官练至都策上者，立以女工，收以富裕。之曰：夫行罪之师，师在科报。今赃物先得而后训其辞，若不慎略，或致污服。污服之情，不可以差谕。且简而易从，大人之化也。不施有罪，庸士之至耳。
今又所宜，以龙亦从之意，不亦可乎？太祖从其意，立甘陵、沛、阳平太守，所在有机。黄初中，人为河南尹，亦强扶弱，私请不行。会内官欲以示托之，不敢发言，因知其伯父董昭。昭犹惮之，不为通，直为教。与群下曰：盖君能设教，不能使吏，必不犯也。吏能犯教，而不能使君，必不闻也。夫设教而犯，君之列也；犯教而闻，吏之祸也。君列于上，吏祸于下，此正是所以不理也。可不各免之。PG 321。哉！于是下吏莫不自立。门下巡行常疑门干道簪，干辞不服。曹植为喻之教曰：凡物有相似而难分者，自非离楼，先能不惑。就其实然，巡行何忍重戒亦簪轻伤同类乎？其请勿问。明帝即位，赐爵关内侯。请之，特进曹洪如牡当，与临汾。公主侍者共事无见神细语。便太后遣黄门一府传令，之不通。折斥洛阳欲考进，而上书曰：诸应死罪者，皆当先表虚报。前置书进爵营祀以正风俗，今当等所犯妖行，此与时定。黄门吾达一臣，传太皇太后令，臣不敢通，具有救护，素闻甚听。若不得已，以垂速流。由是不早进，是臣之罪，是以冒犯常科。折斥现考进，擅行刑戮，伏须诛罚。帝首报曰：审表明卿至心，欲奉诏书，以权行事，是也。此乃卿奉诏之意，何谢？只有后黄门复往，甚勿通也。知居官11年，数议科条所，不变者，其在公卿间，直道而行。会诸王来朝，与京都人交通，作免。后为大司农。先是诸典农各部吏民，莫作治身，以要利人。之奏曰：王者之治，遂本义末，务农重谷。王治无3年之楚，国非其国也。管子趋严，以击鼓为疾。方今2鲁未灭，师旅不息，国家之要，唯在古帛。武皇帝特开屯田之官，专以农桑为业。建安中，天下仓廪充实，百姓殷足。自黄初以来，听诸典农治身，各为部下之计，诚非国家大体所宜也。夫王者以海内为家，故传曰：百姓不足，君谁与足？父足之由，在于不失时而尽地利。今商旅所求，虽有加倍之显利，然于一统之际，已有不资之损，不如垦田役一亩之收也。夫农民之事田，自正月耕种，云锄调桑，耕染种麦，或役筑场，10月乃毕。治领细桥，运输租赋，除稻理粮，染涂饰屋，以示终。遂无日不为农事也。今诸典农，各言留者为行者宗田忌，克其力，是不得不耳。不有所废，则当素有余力。臣愚以为。PG 322。
不宜复以商事杂乱，专以农桑为务，于国际为变。明帝从之。每上官有所召问，常先见院使，为断其意故，教其所以答。塞之状，皆如所度。知性量直，不经廉于。与宾客谈论，有不可议，便面折其短，退无一言。卒于官，家无余财，自谓弃经。为河南尹者莫及之。之王子其嗣，从河南城转廷尉镇，迁陈留相。梁郡有隙，囚多所连及，数岁不绝。诏书喜谕于其属县，县请谕至牢具。其曰：今囚有数十，既巧诈难服，且以卷处读，其情意见。岂当复久处凌与邪？及囚至，节之，皆莫敢逆诈，一朝绝尽。遂抄为廷尉。是时大将军爽专权，尚书何晏、邓阳等为之辅祭。南阳归太常以严禁止，考系廷尉。杨训谕，将至太重刑。其数。杨曰：夫枢机大臣，王室之左，既不能腐化臣德，其美古人，而乃肆其私愤，罔论无辜，使百姓为心，非此焉在？杨于是惭怒而退。其中恐久获罪，以及去官。居家为其而卒，年35。子赵嗣。平曰：徐毅、何魁，行于贵上郡吏，为士名人。毛介卿。公素履，司马之中量不轻，庶乎不土刚如柔。崔琰高阁最优。鲍勋秉正无亏，而皆不免其身，戒哉，大雅，贵，既明且哲。余书上直而能温，自非奸才，仇克备诛。PG 323。三国志卷13魏书10。三中纣华兴王朗传。中纣字元长，颍川长社人也。常与族父于聚至洛阳，道遇乡者，曰：此同有贵乡，然当恶于水，努力胜之，行未时。李渡桥，马惊，堕水即死。于以乡者言中，亦贵胄，而功己。资费，始得专学。举孝廉，除尚书郎、杨陵令，以及去。P3。辅为廷尉正、黄门侍郎。是时，汉帝在西京，李傕、郭汜等乱长安中，与关东断绝。太祖领兖州牧，使遣使上书。傕、汜等以为关东欲自立天子，今曹操虽有实命，非其志时，亦留太祖使，拒绝其意。纣说傕、汜等曰：方今英雄并起，各矫命专制，为曹兖州乃兴王室，而逆其中款，非所以复将来之望也。傕、汜等用纣言，后加答报，由是太祖使命遂得通。太祖既数听荀彧之称纣，又闻其说傕、汜，亦虚心。后傕挟天子，纣与尚书郎韩冰同策谋。天子得出长安，纣有立焉。拜御使中丞，迁侍中尚书仆射，并录前公封东武亭侯。时关中诸将马腾、韩遂等各拥强兵相与争。太祖方有事。山东以关右为忧，乃表纣以侍中守司隶校尉，持节都关中诸军，
委之以后事，特使不居科制。骤至长安，遗书滕、遂等为臣祸福，滕、遂被遣子人事。太祖在官渡，与袁绍相持，骤送马2000余匹给军。太祖与奏书曰：的所送马，甚应其急。官又平定，朝廷无西顾之忧，足下之勋也。袭萧何镇守关中，卒时成军，亦适当耳。其后匈奴单于作乱平阳，纣率诸军围之，未拔，而袁尚所至河东太守郭元到河东，众甚甚。诸将议。PG 324。遇事之去，纣曰：袁氏方强，袁之来，关中应与之通，所以为西叛者，故无威名故耳。若弃而去，视之以弱，所在之名，谁非寇仇？纵无欲归，其得至乎？此为未战先自败也。且袁刚必好胜，必亦无军。若渡汾为营，及其未济及之，可大克也。张继说马腾会及袁，腾遣子超将精兵逆之。袁至，果亲渡汾，众止之，不从。济水未半，即大破之，斩袁，将单干。禹在纪传。其后河东魏故作乱，与张胜、张衍及高干等并为寇。纣又虑诸将讨破之。自天子西迁，洛阳人民单尽，纣喜关中民。又招纳王叛以充之，数年间民户烧食。太祖征关中，得以为资。表纣为前军师。魏国初建，为大理，迁相国。文帝在东宫，赐纣五首，为之名曰于贺有位，作汉藩府。爵相为中，实干新旅。进宫，夙夜，匪黄安处。百僚师师，凯资杜举。数年，坐西曹院尉。讽谋反，策罢就地。文帝即王位，复为大理。即建作，改为廷。魏晋封崇高乡侯。迁太尉，转封平阳乡侯。时司徒华歆、司空王朗并先世名臣。文帝罢朝，谓左右曰：此三公者，乃一代之伟人也，后世代难继矣。明帝即位，晋封定陵侯，增邑500，并前干800户，迁太傅。纣有西疾，败起不便。时华歆亦以高年疾病，朝见皆使载于车，虎奔于上殿就坐。事后3公有疾，遂以为故事。初，太祖下令，使平易死刑可供割者。纣以为古之肉刑，更立圣人，以复施行，以代死刑。义者以为非越民之道，遂请即文帝领饷群臣，诏谓大理欲下肉刑，此诚圣王之法，公卿当善共议。议未定，会有军事，复请太和中，纣上书曰：大魏受命，既宗于下，效文革法，不合古道。先帝圣德，故天所纵，焚典之业，亦以贯之。是以记事，人发明诏，思复古刑，为一代法。连有军事，遂未施行。陛下远追2祖仪。PG 325。亦袭斩止可以尽恶，恨人死之无辜，
使民习律令，与群臣共议。初本当诱止而人大辟者，复行此刑。书云：皇帝亲问下民，鳏寡有辞于苗。此言尧当除蚩尤，有苗之行，先审。问于下民之有辞者也。若今必遇之时，讯问三淮、九级、群吏、万民，使如孝景之令，其当弃事，欲斩诱止者许之。其情义左指公行者，自如孝文义以昆吃。能有奸者，律年20至4、50，虽斩其族，犹任生育。今天下人少于孝文之士，下计所权，遂3000人。张苍除肉刑，所杀遂以万计。臣欲复肉刑，遂生3000人。子贡问能济民，可谓人乎？子曰：何事于人？必也甚乎？尧顺其犹并诸。又曰：人远乎哉？我欲人，斯人至矣。苦臣行之，斯民永继。书奏诏曰：太傅学优才高，留心政事，又于行礼深远。此大事，公卿群僚善共评议。司徒王朗议以为骤欲轻简大辟之条，以增议乐行之数。此即其眼为数，画师为人矣。然臣之余，有为何为义之意。夫五行之属者，在科律，自有减死义等之法，不死即为减。师刑已久，不待远甲斧凿于彼肉刑，然后有罪次也。前世仁者，不忍肉刑之残酷，是以废而不用。不用以来，历年数百。今复行之，恐所减之文未彰于万民之目，而肉刑之问以宣于寇仇之。2. 非所以来远人也。今可按咒所欲轻之死罪，使减死之坤。曰：嫌其轻者，可备其居作之岁书。内有以生以死不资之恩，外无以则义太钻害尔之身。义者100余人，与朗同者多。帝议吴蜀未平，且请。太和4年，骤薨。帝素服临调，谥曰成侯。子欲嗣。初，文帝分豫护义，封纣帝衍及子少，孙豫列侯。豫字志书，年14为散骑侍郎，积节谈笑，有复封。太和初，蜀相诸葛亮为岐山，明帝欲西征，欲上书曰：夫策贵妙，甚，攻上帷幄，不下殿堂之上，而决胜千里之外。车驾一镇守。PG 326。中土以为四方威势之源。今大军西征，虽有100倍之威，于关中之费，所损非一。且胜蜀行师，诗人所重，实非至尊动任之时也。迁黄门呆郎。时大兴洛阳宫室，车驾变姓许昌，天下当朝镇许昌。许昌富狭，于城南以毡为殿，被设于龙蔓延，名罢劳邑。欲见，以为水旱不时，躺葬空虚，凡此之类，可须丰年。又上以复关内开荒的，使民肆利于农。是岁施行。正史中为散骑侍郎、常侍。大将军曹爽胜下新军伐蜀。
蜀据守，军不得进。爽方欲增兵，欲与书曰：妾以为妙胜之。策不临矢时，王者之兵有征无战。臣以干期可以服有苗。退舍足以纳元寇，不必纵吴汉于江关，惩韩信于井陉也。见可。而进知难而退，盖自古之政。为公侯降之。爽无功而还。后以师爽义，喜侍中，出为魏郡太守。爽继诛，入为御史中丞。侍中、廷尉。听君父以梅，臣子的为礼谤，即是为侯，其妻部。父配嫁，欲所创也。郑元中，吴秋俭，闻侵反，欲持节至阳，豫州颁行赦令，告于市民，还为尚书。诸葛诞反，大将军司马文王义自义寿春。讨贤。会吴大将孙一律众将，或以为吴心有信，必不能复出。君东兵已多，可须后问。欲以为夫论事料放，当以己度。人今旦举淮南之地以与吴国，孙一所虑，口不至千，兵不过300。吴之所失，盖为无己。若寿春之为未解，而吴国之内转，安未可避其不出也。大将军曰：善。遂将欲行。淮南。季平为青州刺史，加后将军，迁都督徐州诸军事。贾节又转都督荆州。景元4年薨，追赠车骑将军，谥曰惠侯。子俊嗣。玉帝会，字有传。华歆字子瑜，平原高唐人也。高唐为齐明都，衣冠无不由。行史礼。兴为吏，休沐出府，则归嘉禾门。议论持平，终不讳。商人。同郡陶丘弘毅之名，自以明见过兴。时王芬与豪杰谋废。PG 327。灵帝。禹在，武纪。分因呼兴，弘共定计，弘欲行，兴止之。曰：夫废立大事，或之所难。分信书而不武，此必无成。而或将及足，子其无往。拱从兴言而止。后分果败，弘乃服。举孝廉，除郎中，并去官。灵帝崩，何进辅政，征河南正太。颍川荀攸及兴等。兴道，为尚书郎。董卓迁天于长安，兴求出。为下，归左，令，并不行，遂从蓝田至南阳。时袁术在壤，刘兴说术使进军讨卓，术不能用。兴欲弃去，会天子使太傅。马日，石丹，安及关东。日，石丹，辟兴为愿。东至徐州，赵。即拜兴豫章太守，以为政清净不凡，吏民感而爱之。孙策略的。江东，兴知策善用兵，乃服金凤营。策以其长者，待以上宾之。礼。后策死。太祖在官渡，表天子真心。孙权欲不遣，兴未全。曰：将军奉王命，使交好曹公，分邑莫顾，使仆的为将军效。兴岂不有异乎？今空留仆，是为养无用之物，非将军之良计也。权悦，
乃潜心。宾客救人送之者千余人，赠一数百金。心皆魔所惧，密各提食，至陵去，悉具诸物，谓诸宾客曰：本无惧诸君之心，而所受遂多。念单车远行，将以怀璧为罪，愿宾客为之计。众乃各留所赠，而服其德。辛至，拜议郎、参司空军事，入为尚书，转侍中，代荀彧，为尚书令。太祖征孙权，表兴为军师。为国计谏，为御史大夫。文帝即王位，拜相国，封安乐乡侯。即建作，改为司徒。辛肃，清平，禄赐以正师亲戚故人，家无单食之处。公卿常并赐没入。牲口，为新出而驾之。帝叹息，下诏曰：司徒，国之俊老，所欲何阴阳礼数事也？今大官众善，而司徒疏食，甚无谓也。特赐御衣，即为其妻子男女皆作衣服。三服役，举孝廉。本以德行，不复现以事经。辛以为丧乱以来，六极堕废，当务存立，以崇王道。夫治法者，所以今盛衰。今听孝廉不已，今世恐学业遂从此而废。若有秀异，可特征用。患于无其人。PG 328。何患不得哉？帝从其言。黄初中，赵公卿举独行君子，新举管宁，帝以安车征之。明帝即位，晋封博平侯，增邑500户，并前1300户，转拜太尉。辛称病起退，让位于宁。帝不许。临当大会，乃遣散其常。是谋袭奉诏谕旨曰：朕兴历数事，1日万计，具听断之不明。赖有德之臣，左右正宫，而军旅以及辞位。夫量主则君，不居其朝，委容器禄，不究其位，古人固有之矣，故以为周公。隐则不然。洁身训节，常人为之，不忘之于君。君其利即就会，以会与一人。将立袭己言，命百官总计，以虚君道，正然后谕。左右召袭，虚心必起，乃还。心不得已，乃起。太和中，遣曹真从子武道伐蜀，车驾东幸许昌。辛上书曰：兵乱以来，过于2计。大魏承天受命，陛下以圣德当臣。康之隆、仪弘一代之治，绍三王之际。虽有2贼复显严命，苟甚化日积，远人怀德，将抢复而至。夫兵不得已而用之，故急而时动。臣愿陛下先留心于治道，以征伐为后事。且千里运粮，非用兵之力，越险深入，无独克之功。如闻今年征役，颇失农桑之业。为国者以民为基，民以衣食为本，使中国无饥寒之患，百姓无离世之心，则天下幸甚。2贼之幸，可坐而待也。臣备为宰相，老病日笃，犬马之命将尽，恐不复奉望銮盖，不敢不竭臣子之怀，为陛下裁察。帝报曰：君深虑国计，朕甚嘉之。
贼平视山川，二阻劳于前世，犹不克平，正其感自多。为必灭之灾，诸将以为不依探取，无由自毙，是以官兵以窥其性。若天时未至，周武还失，乃前世之鉴，镇静不忘所戒。时秋大雨，赵祯引军还。太和5年，辛薨，谥曰晋侯。子表嗣。初，文帝分兴护邑，封兴地基列侯。表，威西中为尚书。王郎字景兴，东海郡人也。以通经，拜郎中，除资丘长。师太尉杨赐。赐薨，弃官行服。举孝廉，辟公府，不应。徐州。PG 329。赐使陶谦察朗茂才。时汉帝在长安，关东兵起，郎为连治中。与别驾赵玉等说签曰：春秋之意，求诸侯莫如秦王。今天子越在西京，以遣使奉承王命。谦乃遣御奉张至长安。天子嘉其意，拜迁安东将军，以御为广陵太守、郎会稽太守。孙策渡江略地。郎公曹于藩以为力不能拒，不如避之。朗自以身为汉吏，以保诚意，遂举兵与策战，败绩，扶海至东至。策又追击，大破之。朗乃易策。策以儒雅，节让而不害。虽流夷穷困，朝不谋细，而收恤轻就，分多割少，行益甚者。太祖表征之，朗自驱阿辗转江海，积年乃至。拜谏议大夫，参司空军事。魏国初建，以军纪多久领魏郡太守，迁少府，奉常大礼。务在宽恕，罪宜从轻。中奏明察当法，据以治御见。称文帝即王位，迁御史大夫，封安陵亭侯。上书劝谕民。沈行曰：兵起以来30余年，四海荡妇，万国舔瘁。赖先望，莫除寇贼，扶育孤弱，遂令华夏富有纲纪。纠集兆民，于滋味。土，使封笔之内，鸡鸣狗吠，达于四境，征戍新兴，喜遇生平。今远方之寇魏兵，兵虚之意未息，臣令复除，足以怀远人2载，足以宣德泽，阡陌贤修，四民殷赤，必复过于囊食而富于平日。义称敕法书者详行，一人有庆，召民赖之，甚法欲之谓也。昔曹相国以御事为纪，录温书及治御之例。夫治御者得其情，则无冤死之囚；丁壮者得尽地利，则无饥馑之名；穷老者得养食仓廪，则无畏恶之福；嫁娶以时，则男女无怨旷之恨；胎养必全，则孕者无自伤之哀；心生必富，则孩者无不育之泪；壮而后逸，则幼者无离家之思；二毛不容，则老者无顿服之患。医药以疗其疾，宽昼以乐其业，威法以抑其强，恩人以济其弱，政代以善其罚。10年之后，既饥者必迎相；20年之后，胜兵者必闷也矣。及文帝建作，改为司空，晋封乐平乡侯。时帝颇出游猎。
PG 330。或婚夜还宫。朗上书曰：夫帝王之居，外则是同位，内则众。进门将行则设兵而后出卧，称井而见池，张壶而后登于清。道而后奉饮，遮列而后转顾，进士而后袭驾，皆所以显至尊。勿戒慎，垂法教也。近日车驾出林不护，日仄而行，即昏而返。为景弼之常法，非万乘之至圣也。帝报曰：览表，虽未降。称于真以讽进道，相如陈猛兽以戒汉武，未足以御。方经二寇，未忝，将师远征，故时入原野以袭虚备。至于夜还之戒，以诏有司施行。初，建安末，孙权使遣使称藩，而与刘备交兵。诏议当兴师与吴并取蜀部。朗议曰：天子之君，重于华代。臣宜作耀天威，不动若山。假使权倾与蜀贼相持，搏战旷日，治军力敌，兵不速决，当须军心以成其事者，然后以选持重之。将臣寇贼之要，相识而后动，则得而后行，一举可无于事。今权之师未动，则助吴之军无为光争。且于水方胜，非行军动。众之时，帝纳其计。黄初中，提胡吉林之池，赵公卿举独行。君子。朗见光禄大夫杨彪，且称疾，让位于彪。帝乃为彪致立。卒，位赐3公。赵口正求贤于君而未得，君乃幡然称疾。非徒不得贤，更开师贤之路，增欲炫之亲。吾乃居其事出其言。不善，见为于君子乎？君其物有厚辞。朗乃起。孙权欲遣子登入室，不至。是时，车驾徙许昌，大兴屯田。欲举军东征。朗上书曰：袭南越首善，因其入室，遂为种嗣。还君其国。康居交峡，情不复辞，都护奏议以为以遣世子，以处无礼。且无避之祸，蒙于子入，溃萧之叛，亦不顾子往者。闻权有遣子之忙而未至，今六军戒严，臣恐于人未畅圣旨，当为国家运于登之不留，是以为之兴师。设施行而登乃至，则为所动者至大，所至者至细，独未足以为庆。设其傲狠，殊无人至，具比舆论之未畅者，并怀一矣。臣愚以为以赤别珍珠江。PG 331。各民奉禁令，以慎守所部。外要列威，内广根甲，使勃然若山，坦然若渊，势不可动，计不可测。是时，帝以成军遂行，权子不至，车驾临江而还。明帝即位，晋封兰陵侯，增邑500，并前1200户。始至，夜审文昭皇后陵，见百姓或有不足。是时方营修宫室，朗上书曰：陛下即位以来，恩诏吕布，百姓万民莫不欣心。臣请奉使北行，往返道路，闻众徭役，其可得捐除省减者甚多。愿陛下重留日仄之听，以济治寇。
习大禹欲整天下之大患，故乃先卑其宫室，减其衣食，用能尽有9州，必成5服。勾践欲广其欲而之疆，国夫差于姑苏，故意约其身以及家，减其家以失国。用能囊括5湖，席卷3江，取威中国，定霸华夏。汉之文景，意欲恢弘祖业，增崇弘序，故能歌议于百京之台，招简于一题。知府内检太官而不受贡献，外审徭赋而务农桑，用能号称身。平己治行错。孝武之所以能奋其军事，拓其外境，诚因祖考，蓄积素足，故能遂成大功。或去病，中才之疆，犹以匈奴未灭，不至地宅。民恤远者略近，视外者简内。自汉之初及其中兴，皆于今革略请之后，然后绝伟康，德阳并起。今当见始之前卒，用列朝会；遂华之后卒用序内官，华陵、天渊卒用斩游宴。若且先陈昌河之相位，使卒用列远人之朝贡者，修城池，修史卒，用绝于越，成国显，其余一切，且须丰年。亦以勤耕农为务。习戎备为事，则国无怨旷，户口资习，民充兵强，而寇戎不兵。积息不作，谓之有业。转为司徒，使吕师皇子，而后宫就管者少。朗上书曰：习周文15，而有武王，遂享10子之作，以广诸姬之印。武王既老而生成王，成王是以先于兄弟。此2王者，各述甚德，无以相过，比其子孙之作，则不相如。盖生育有早晚，所产有众寡也。陛下既得作兼比2胜，春秋高于姬文玉5之10矣，而子发未举于娇兰之。PG 332。傲房藩王位凡于耶庭之众事，以成王为御，虽未为晚，取辟博弈，则不为素。周礼6宫内官120人，而诸经常说，咸以12为限，至于秦汉之末，或以100为数矣。然虽靡伪，而就10余己管者，或圣先明百思难之本，诚在于一义，不但在于物广也。老臣数楼，故国家同坐于轩辕之55，而未及同文之25，用为一义。且少小常苦备入太温，太温则不能变。柔肤弱体，是以难可防护，而易用感慨。若常令少小之慢袍，不至于甚厚，则必显保金石之性，而彼受于南山矣。帝报曰：夫忠志者辞骂，爱众者言声。君既劳思虑，又守彼将胜。3. 复得因，欣然无量。朕祭祀未立，以为君忧，亲纳至言，斯文。良规。朗着易、春秋、孝经、周官传奏议论记，咸传于世。太和2年薨，谥曰成侯。子肃嗣。初，文帝分朗户，义封义子列侯，朗启封兄子祥。肃字子雍，年18，从宋中读太玄，而更为之解。皇初中为散骑黄门呆郎。太和3年，
拜散骑常侍。4年，大司马曹真真属，素上书曰：前至有之，千里馈粮，事有饥色。乔苏后疑，师不素保，此谓平图之行军者也。又况余生入祖县，凿路而前，则其为劳必相百也。今又加之以陵宇、山坡峻华，重逼而不斩，良陷而难济，实行军者之大忌也。文曹征伐以逾越而行财半谷，治道功夫，战事悉作，是贼偏得以易，而呆劳，乃兵家之所惮也。言之前代，则武王伐纣，出关而复还；论之近世，则武文争权，临江而不济，岂非所谓顺天之时，通于权变者哉？赵明之圣上以水与兼具之故，修而习之，后日有幸，成而用之，则所谓乐以犯难，民忘其死者矣。于是遂罢。又上书宜遵旧礼，为大臣发哀，建果宗庙，是皆施行。又上书陈正本曰：除无事之谓，损不及之禄，止服食之费，并从容之官，使官必有职，职任其事，事必受禄。禄 PG 333。待其根，乃往古常事，当今之所宜也。鳏寡而禄厚，则公假之。废先进士之治劝，各展财力，莫相倚仗。夫奏以言，民事矣。公能之与否，简在地心。是以唐虞之设官分职，生命公卿，各以其事，然后为龙为纳言，由今尚书也。以出内地命而已。下因不可得而降。干氏曰：六世之人，名六卿一典士者也。州官则备以5日视朝，公卿大夫并进，而私事便齐。谓焉。其纪曰：坐而论道，谓之王公；坐而行之，谓之士大夫。及汉之初，依拟前代，公卿皆亲以事升朝，故高祖公追反走之周昌，武帝尧可奉奏之极案，宣帝使公卿5日一朝，成帝使至尚书5人，自是凌迟，朝礼遂阙。可复5日视朝之仪，使公卿尚书各以示敬，废礼复兴，光宣圣序，成所谓明美而实。后者也。青龙中，山阳公薨，汉主也。素上书曰：袭唐单于单下，皆终3年之丧，然后见天子之尊。是以帝号无亏，君礼犹存。今山阳公承顺天命，允达民望，进谗大位，退处兵位。公之奉位，不敢不尽节，谓之呆公，忧崇而不成。既至其薨，趁敛之志，于途之事，皆痛之于亡者，是故远近归仁，以为甚美。且汉总帝皇之号，号曰皇帝，有别称帝，无别称皇，则皇是其差卿者也。故当高祖之时，土无2王，其父健在而始称皇，名非2王之贤也。况今以赠终，可使称皇以配其事，明帝不从，始称帝，乃追谥曰汉孝献皇帝。后素以常侍领秘书监，
兼崇文官祭酒。景初间，公事甚兴，民施农业，其性不敦，行杀苍律。肃上书曰：大魏臣百亡之。即生民无己，干戈未及，臣宜袭民而会之以安静遐迩之时也。夫务蓄积而袭疲民，在于审徭役而勤稼穑。今公事未就，功业未弃，运漕调发，转相供奉。是以丁夫疲于力作，农者离其难。母种谷者寡，食谷者众，旧谷既没，新谷莫继。斯则有国之。PG 334。大患，而非备御之长策也。今见作者3-4万人，九龙可以安胜。体其内足以列六宫，显阳之殿，右向江壁，为太极以前宫。夫上大，方向甚寒，即趁祸作。臣愿陛下发德音，下明诏申，悯一夫之疲劳，后今诏民之不善，取长食饼之事，非及要者之用，选其丁壮，则留万人，使益其而更之，贤之习待有日，则莫不悦以及事，劳而不愿矣。既一岁有360万夫，亦不为少。当一岁成者，听且3年，分遣其余，使皆及农，无穷之计也。仓有益粟，民有余力，以此兴功，何功不立？以此行化，何化不成？夫信之于民，国家大宝也。仲尼曰：自古皆有死，民非信不立。安区区之晋国，为之众耳，欲用其民，先是以信，是故元虽将降，故信而归，用能一战而罢。于今见称，前车驾当信洛阳，发明为营，有司命以营城而罢。既成，又立，其功利，不以实浅。有司徒营其目前之力，不顾今国之体。臣余以为自今以后，倘复使民，移民其领，使必如其。若有事，以次宁复更发，无或失信。凡陛下临时之所行，皆有罪之。立以死之人也。然众数不知，未为仓卒，故愿陛下下于立而报其罪。君其死也，无使汉于公耶而为远近所疑。且人命至重，难生一杀，气绝而不恤者也，是以圣贤重之。孟可称杀亦无辜，以取天下，仁者不为也。汉时有犯必经臣于马者，言谓张氏之。奏使伐金，文帝怪其轻，而视之曰：方其时，上使诛之则已。今夏廷尉，廷尉，天下之平也，亦轻之，天下用法皆为轻重。民安所措其手足？臣以为大失其意，非忠臣所宜臣也。廷尉者，天子之利也，犹不可以失平，而天子之身，反可以获谬乎？思重于为己，而轻于为君，不忠之甚也。周公曰：天子无戏言，言则史书之，公颂之，世称之。言犹不戏，而况行之乎？故世之言不可不察，周公之戒不可不法也。又臣诸鸟兽，无用之物，而有除古人徒之费，皆可捐除。PG 335。帝常问曰：汉桓帝时，
白马令李云上书言：帝者，帝也，是地狱不帝，当何得不死？肃对曰：但为言师逆顺之节，原其本意，皆欲尽心，念存补国。且帝者之威，过于雷霆，杀一匹夫，无一蝼蚁。宽而诱之，可以示容受切言，广德与于天下。故臣以为杀之未必为是也。帝又问：司马迁以受刑之故，内怀隐切者，史记非贬孝武，令人切齿。对曰：司马迁记事，不虚美，不隐恶。刘向、杨雄服其善叙事，有良史之才，谓之实录。汉武帝闻其述，史记取孝景及己。本纪览之，于是大怒，削而投之。于今此两纪有录无书。后遭李陵事，遂下迁残事。此为隐切在孝武，而不在于史迁也。正始元年，初为广平太守。公事征还，拜仪郎，请之，为呆中，迁太常。时大将军曹爽专权，任用何晏、邓阳等。肃与太尉蒋济、司农桓范论及时政，肃正色曰：此辈及弘公，时显之属，复称说邪。爽闻之，戒何晏等曰：当共慎之，公卿以比诸君前世恶人矣。作宗庙事免。后为光禄勋，时有2余，长尺，及于武库之屋，有司以为吉祥。肃曰：余生于渊而抗。于屋借灵之物失其所也，边将其带有弃甲之辩乎？其后果有东关之败，喜为河南尹。嘉平6年，持节兼太常，奉法驾，迎高贵相公于元城。是岁，白气惊天，大将军司马景王问肃其故，肃答曰：此蚩尤之其也，东南岂有乱乎？君若修己以安百姓，则天下乐安者归德，倡乱者先亡矣。明年春，镇东将军吴秋俭、扬州刺史闻亲返，景王谓肃曰：霍光感夏侯胜之言，使众儒学之士，良有益也。安国宁主，其数焉在？肃曰：其关羽率荆州之众，将于晋于汉兵，遂有北向争天下之志。后孙权袭取其将士家属，与士众一旦瓦解。今淮南将士父母妻子皆在内州，但及往御魏，使不得前，必有关羽势崩之势矣。景王从之，遂破简清。后迁中领军，加 PG 336，散骑常侍，增邑300，并前2200户。甘露元年薨，门生虽迭者以百数，追赠卫将军，谥曰景侯。子运嗣，运薨，无子。国爵。景元4年，封肃子荀为兰陵侯。咸熙中，开建武等，以肃者勋前朝，改封荀为臣子。初，肃善甲马之学，而不好政事，采会同议，为尚书、诗、论语、三礼、左氏、解及传定傅朗所作异传，皆列于学观。其所论驳朝廷典制、郊祀、宗庙、
丧记轻重，凡100余篇。时乐安孙叔然受学郑玄之门，人称东周大儒。真为秘书监，不久素集《圣正论》，以积短玄，殊然博而视之。即作《周易》《春秋》《历》《毛诗》《礼记》《春秋》3传，国语、尔雅、诸注，又著书10余篇。自魏出征士敦煌州生。列明帝10大司农弘董玉等，亦力著经传，颇传于世。评曰：中昼开达李干，华兴清纯德肃，王朗文博富善，臣皆一时之俊伟也。魏氏初作，赵登三司，甚以夫王肃量直，多闻，能悉心哉。PG 337。三国志卷14魏书14。陈郭董刘讲流传。陈玉与仲德，东郡东阿人也。长8尺3寸，美须髯，黄金。起，县丞王度反应之，烧仓库。县令于城走，立民父老幼东奔。瞿秋山。欲使人真是度，度等得控城不能守。出城西5、6里至屯。欲谓县中大姓薛房等曰：今度等的城郭不能居，其事可知。此不过欲掳掠财物，非有奸假立兵攻守之志也。今何不相虑还城而守之？且城高厚，多谷米，今若还求令，共坚守，度必不能久，攻可破也。房等以为然。吏民不肯从，曰：贼在西，但有东耳。欲谓房等，渔民不可济事，乃密遣戍。其举番于东山上，令房等望将，大呼言：贼已至，便下山去。臣吏民奔走随之，求得县令，遂共城守。度等来攻城，不能下，欲去。欲律吏民开城门及之，度等破走。东阿有此的权。初平中，兖州刺史刘岱辟豫，豫不应。是时，岱与袁绍、公孙瓒和亲，绍令妻子居岱所，瓒亦遣从事范方将其助岱。后绍与瓒有隙，瓒即破绍军，乃遣使与岱，令遣绍妻子，使与绍绝。别斥范方，若岱不遣绍家，将其还。无定绍，将加兵于岱，岱亦连日不绝，别驾王欲白岱，臣欲有谋，能断大事。岱乃召见豫，问计。豫曰：若弃绍进援而求瓒远助，此假。人于越以救逆子之说也。夫公孙瓒，非袁绍之敌也。今虽坏绍君，然终为绍所擒。夫去一朝之权而不虑远计，将军终败。岱从之。范方将其归，未至，瓒大为绍所破。岱表豫为其都。谓豫辞以疾。PG 338。刘岱为黄巾所杀。太祖临兖州，辟豫。豫将行，其乡人谓曰：何前后之相悖也？豫笑而不应。太祖与豫说之，以豫首受章令。太祖征徐州，使豫与荀彧留守鄄城。张邈等叛营。吕布、郡县回应，为鄄城，犯，东阿不动。步军将者，严成功。
欲自将兵取东阿，又使范夷取范，利民皆恐。欲谓豫曰：今兖州反，唯有此3城。公等以重兵临之，非有以身结其心。3臣必动。君明之望也，归而说之，待可。豫乃归，过犯。说其领乐允曰：闻吕布执君母弟妻子，孝子臣不可违心。今天下大乱，英雄并起，必有命士能袭天下之乱者，此智者所降则也。得主者昌，失主者亡。陈公叛迎吕布而百臣皆应。4能有为，然以君观之，不何如人哉？夫不粗中少轻，刚而无礼，匹夫之雄耳。公等以是假和，不能相君也。兵虽重，终必无成。曹使君智略不世出，待天所授。君必固犯，我守东阿，则田单之功可立也。孰与为忠从恶而母于俱亡乎？为君详虑之。允流涕曰：不敢有二心。时范夷已在县，允乃见夷，服。兵刺杀之，归乐兵守。欲又遣别其绝仓亭津，陈公至，不得渡。欲至东阿，东阿令早之以律吏利民，据城坚守。又兖州从事薛替与欲协谋，促完3城，以待太祖。太祖还，执欲守曰：为子之力，无魔所归矣。乃表欲为东平乡，屯范。太祖与吕布战于濮阳，数不利。蝗虫起，乃各隐去。于是袁绍使人说太祖联合，欲使太祖迁家居邺。太祖兴师兖州，君时进，将许之。时欲使士还，引荐，因言曰：妾闻将军欲遣家与袁绍联合，臣有之乎？太祖曰：然。欲曰：亦。者将军待临事而惧，不然何虑之不生也？夫袁绍惧燕，赵之地，有并天下之心，而志不能济也。将军自度能为之下乎？将军以龙虎之威，可为韩彭之势邪？今兖州虽残，尚有3城，能战之士不下万人。以将军之神武，与文若、玉等，收而用之。PG 339。霸王之业可成也，愿将军更虑之。太祖乃至。天子都许，以豫为尚书。兖州尚未安吉，复以豫为东中郎将，领冀阴太守，都督兖州事。刘备失徐州，来归太祖。豫说太祖杀备，太祖不听。禹在武纪后，又遣备至徐州要吉援。数豫与郭嘉说太祖曰：公前日不图备，豫等臣不及也。今借之以兵，必有一心。太祖悔，追之不及。会数病死，备至徐州，遂杀车卫，举兵备太祖。请之，欲迁镇威将军。袁绍在黎阳，江南渡。时豫有700兵守鄄城。太祖闻之，使人告豫。豫亦2000兵。豫不肯，曰：袁绍拥10万众，自以所向无前。今见豫兵少，必轻易，不来攻。若益豫兵，
过则不可不攻，攻之必克，徒两损其势。愿攻无疑。太祖从之。少闻欲兵少，果不往。太祖谓贾诩曰：臣欲之胆过于奔，欲收山，则亡命。的精兵数千人，乃引军与太祖会黎阳，讨衰谭。袁上。谭上破走，拜御奋武将军，封安国亭侯。太祖征荆州，刘备奔吴。论者以为孙权必杀备，预料之曰：孙权心在魏，魏为海内所惮。曹公无敌于天下，出举荆州，威震江表，权虽有谋，不能独当也。刘备有英名，关羽、张飞皆万人敌也，权必资之，以御我。难解是分，备资已成，又不可得而杀也。权过多语，备兵以御太祖。事后中夏渐平，太祖抚谕备曰：兖州之败，不用君言，吾何以至此？宗人奉牛酒大会，谕曰：知足不辱，吾可以退矣。乃自表归兵，何门不出。欲性刚戾，与人多侮。人有告欲谋反，太祖赐呆役后。魏国既建，为魏，与中魏行征征威仪，免。文帝建作，复为魏。魏晋封安乡侯，增邑300户，并前800户。分封少于延吉孙。小列侯。方欲以为公，惠薨，帝为流涕，追赠车骑将军，谥曰肃侯。子武嗣。武薨，子克嗣。克薨，子良嗣。小，家平中为黄门侍郎。时校事放衡，小尚书曰周。PG 340。李云设官分职，以为民籍。春秋传曰：天有10日，人有10等。余不得临贤，见不得临贵。于是并见圣者，数之。封申。民事以功，9载考绩。各修爵业，思不出位。故栾书狱。整禁后，其子不听，死人横于街路，秉疾不问。上部则非执之。公下部务分外之赏，吏无兼统之事，民无二世之意，斯成为国要道，治乱所由也。远览典制，近观奏翰，虽官民改易，职司不同，至于崇上义下，显分名利，其志异也。初无效视之，官干与庶正者也。昔武皇帝大业草创，众官未备，而军旅勤苦，民心不安，乃有小罪，不可不察，故治校事，取其一切耳。然简欲有方，不治纵自也。此罢市之权宜，非帝王之正典。其后建蒙见任，复为疾病，转乡因人，莫正其本。遂令上察公庙，下设众司，官无局业，职无分县，随意任情，为心所事。法造于彼端，不依科诏，欲臣于门下，不顾父训。其选官属，以谨慎为粗疏，以聪雄为贤能。其治事，以克报为公严，以循礼为怯弱。外则托天威以为绅士，内则聚群奸以为腹心。大臣耻语，分事含忍而不言，小人为其锋芒，欲节而无告。
致使隐魔宫。于目下四其奸特，罪恶之者，行路皆知，欠恶之过，积年不闻。既非周礼、社官之意，又非春秋、时等之意也。今外有功，卿将校总统朱属，内有侍中尚书宗理万机，司隶校尉督察经辇。御史中丞董摄宫殿，皆高选贤才以充其职，声名科召以督其为。若此诸贤犹不足任，校事小吏亦不可信。若此诸贤各司尽忠，校事区区亦复无益。若更高选国士以为校事，则是忠臣司隶，重增一官耳。若如旧选，隐魔之间今复发矣。进退推算，魔所用之。袭桑弘羊为汉求利，博士以为独烹弘羊，天乃可与。若使政治得失必感天地，诚恐水旱之灾，未必非校事之有也。曹公公远君子，近小人。国风托以为次。魏献公舍大臣，与小臣谋，定将谓之有罪。纵令校事有益于国，以礼义言之。上 PG 341。伤大臣之心，况奸回暴露，而复不罢，是滚却不补，迷而不返也。于是遂罢校事官。小迁汝南太守，年40余薨。郭嘉与奉孝，颍川阳狄人也。初，北见袁绍，谓绍谋臣心。平郭图曰：夫智者审于量主，故百举百全而功名可立也。袁公图欲效周公之下士，而谓之用人之机，多端寡要，好谋无决，欲与共济天下大难，定霸王之业，难矣。于是遂去之。先世时，颍川系制才，筹划事也，太祖甚弃之。早卒，太祖与荀彧书曰：自制才亡后，莫可与继世者。汝隐故多其事，谁可以继之？欲见家。召见，论天下事。太祖曰：使孤臣大业者，必此人也。家出，亦喜曰：真无主也。表为司空军祭酒，征吕布，3战破之，不退固守。时士卒疲倦，太祖欲引军还，家说太祖急攻之，遂擒步。语在《荀攸传》。孙策转斗千里，进有江东，闻太祖与袁绍相持于公渡江。渡江北西许，众闻皆惧，加料之，曰：策兴并江东，所诛皆英豪雄杰，能得人死力者也。然策轻而无备，虽有100万之众，无异于独行中原也。若刺客伏起，一人之敌耳。以无官之，必死于匹夫之手。策临江未济，果为许贡客所杀。从破袁绍，绍死，又从讨谭，上于黎阳，连战数克，诸江。欲乘胜遂攻之，家曰：袁绍爱此2子，莫视利也。有郭图、冯骥为之谋臣，必交斗其间，还相离也。急之则相持，缓之而后真心生。不如南向荆州，若真留表者，以待其变，变成而后急之，可一举定也。太祖曰：善。乃南征。军至西平，谭
上果真冀州。谭为上军所败，走保平原，遣新皮骑将。太祖还救之，遂从定业。又从攻谭于南皮，冀州平，封嘉尾阳亭侯。太祖将真元上及三郡乌丸、诸夏多据刘表使刘备袭许以讨。太祖嘉曰：公虽威震天下，胡视其远，必不设备。因其无。PG 342。备猝然击之，可破灭也。且袁绍有恩于民夷，而上兄弟生存。今四州之民，徒以威富，得失未佳，舍而难争，上因乌丸之资。招其死主之臣，胡人移动，民夷俱应，以生踏顿之心，臣觊觎之计，恐卿既非己之有也。表作谈客耳，自知才不足以御。备重任之则恐不能治，轻人之则备不为用，虽须国远征，公无忧矣。大祖遂行。至邑，加言曰：兵贵神速，今千里袭，人资众多，难以去力，且必闻之，必为备，不如留辎重轻。兵间道已出，掩其不义。太祖乃密出卢龙塞，直指单于庭。鲁卒闻太祖至，惶不合战，大破之，斩踏顿及明王以下。上集兄西走辽东，家深通有算略，达于事情。太祖曰：南奉孝为能之孤矣。年38，自柳城骸，疾笃。太祖问疾者交错，疾薨，临其丧，哀甚，谓荀攸等曰：诸君年皆孤辈也，唯奉孝最少。天下事尽，欲以后世属之，而中年天折，命也夫。乃表曰：君既久郭家，自从征伐，时有1年，每有大义，临敌致变，臣策未决，家则成之。平定天下，谋功为高。不幸短命，是也。魏中追思家勋，实不可忘。可增邑800户，并前1000户。是曰真侯。子义嗣。后太祖征荆州骸，于巴丘遇疾役，烧船叹曰：郭奉孝在，不使孤至此。初，陈群非家不至行简，数庭。肃家亦自若。太祖欲意重之，然以群能持政，亦悦焉。亦为太子文学，早薨。子申嗣。申薨，子烈嗣。董昭字公人，即因定陶人也。举孝廉，除隐陶长，博人令。袁绍以为参军事。绍逆公孙瓒于界桥，拒陆太守李绍及郡官盖，以瓒兵强，皆欲属瓒。绍闻之，使招领巨鹿。问欲以何数？对曰：一人之为，不能消众谋，欲诱致其心，畅与同意。即得其情，乃当权以治之耳。既在临时，未可得言。才郡右姓孙抗等数十人专谋主，惊动利民。昭至郡，委作少袭告郡云。PG 343。的贼罗后安平张吉祠，当攻巨鹿，贼故孝廉孙抗等为应。袭道收行军法，遏止其身，妻子勿作。昭按袭告令，皆即斩之。
一郡惶恐，乃以赐安慰，遂皆平疾。士弃白少，少称善。会魏郡太守贾潘为兵所害，少以昭领魏郡太守。时郡界大乱，贼以万数，遣使往来，交易市买。昭后待之，因用为奸，乘虚掩讨，折大克破。2日之中，羽袭3至。昭帝访，在张邈军中。邈与少有隙，少受禅将治罪于昭。昭欲议汉献帝，至河内，为张扬所留。因杨尚还应缓，拜其都尉。时太祖领兖州，遣使议杨，欲令贾图西至长安，杨不听。昭说杨曰：元、曹虽为一家，事不久群。曹今虽弱，然10天。下之英雄也，当固节之。况今有元，直通其上事，并表见之。若是有臣，永为身分。杨于是通太祖上事，表见太祖。昭为太祖作书与长安诸将李傕、郭汜等，各随轻重至殷勤。杨亦遣使议太祖。太祖疑杨权马金帛，遂与西方往来。天子在安邑。昭从河内往，召拜议郎。建安元年，太祖定黄金于许，遣使议河东。会天子还洛阳。韩先、杨凤、董承及杨各为力不和。昭以奉兵马最强而少党员。作太祖书与奉曰：吾与将军闻名慕义，便推赤心。今将军拔万乘之艰难，反之旧都，既左之功，超世无仇，何其休哉！方今群凶华夏，四海未宁，神气至重，势在为辅，必须重贤以轻。王轨、臣非一人所独见。心腹四之，实相视赖，一物不备，则有却焉。将军当为内主，无为外援。今吾有粮，将军有兵，有无相通，足以相济，死生契阔，相与共之。奉的书喜悦，与诸将军曰：兖州诸军尽在许耳，有兵有粮，国家所当依养也。遂共表太祖为镇东将军，袭复爵废亭侯，昭迁服节令。太祖朝天子于洛阳，引昭并坐，问曰：今孤来此，当施何计？昭曰：将军兴义兵以诛暴乱，入朝天子，辅议王室。PG 344。此武伯之功也。此下诸将，人殊异议，未必服从，今流匡弼。世事不变，唯有一驾幸许耳。然朝廷波越，心还旧今，远近弃望，既一朝获安。今复喜驾，不厌众心。夫行非常之事，乃有非常之功，愿将军算其多者。太祖曰：此孤本志也。杨凤近在两耳，闻其兵精，得无为孤类乎？昭曰：奉少党员，将独委职。镇东、废亭之事，皆奉所定，又闻书命申述，足以见信。宜时遣使后以答谢，以安其意。说京都无粮，欲车驾。暂幸鲁阳，鲁阳进许，转运稍易，可无限伐之忧。奉为人勇，而寡虑，必不见疑，彼时往来，足以定计。奉何能为累？太祖曰：善。
即遣使诣奉，喜大驾至许。奉由是失望，与韩先等到定陵抄报，太祖不应，密往攻其粮营，将诸即定。奉先师众，东将袁术。3年，招迁河南尹。时张扬为其江阳丑所杀，杨长史薛弘、河内太守谋上臣守呆少救。太祖令招丹深入，臣告玉弘、上等即日举众将，以招为冀州牧。太祖令刘备拒袁术，昭曰：备勇而志大，关羽、张飞为之与计，恐备之心未可得论也。太祖曰：吾已许之矣。备到下邳，杀徐州刺史车卫，反。太祖自征备，喜昭为徐州牧。袁绍遣将颜良攻东郡，又喜昭为魏郡太守，从讨梁。梁死后，晋为邺城。袁绍同族春卿为魏太守，在城中，其父袁长在扬州。太祖遣人迎之，诏书与春卿曰：盖闻孝者不备轻夷要吏，仁者不忘君以徇私，治事不探乱矣。徽信智者不轨道以自为。足下大军，其壁内南，南有百越，非蔬骨肉，乐备无讳，智者生时，独或怡然。曹公敏其手至顷刻，离群寡筹，故特遣使江东，或迎或送，今将至矣。就令足下处偏平之地，依得意之主。居有泰山之固，身为乔乔之偶，以义言之，犹疑备向此，舍民去复也。但诸夷父使与尹公盟，鲁人加之，而不书决。然则王所谓命，决尊不臣，春秋之意也。况足下今日之所托者 ，PG 345，乃为乱之国，所受者乃剿污之命乎？苟不惩之与群，而决复之，不恤，不可以言笑。望祖宗所居之本朝，安非正之兼职，难可以言忠。忠孝并替，难以言治。又足下昔日为曹公所礼辟，夫妻族人而书所生，内所欲而外王室，怀邪路而叛知己，远服禄而近为王，弃民义而收大耻，不亦可习邪？若能幡然一节，奉帝养父，委身曹公，忠孝不坠，荣名彰矣。遗身刘季，早绝粮。图业既定，以昭为谏议大夫。后袁尚依乌丸踏顿，太祖将征之，换军粮南至，凿平鲁、泉州2渠入海通运，昭所见也。太祖表封千丘亭侯，转拜司空军祭酒。后昭建议，宜修古建封5等。太祖曰：建设5等者，圣人也，又非人臣所治，吾何以堪之？昭曰：自古以来，人臣匡世，未有今日之功。有今日之功，未有久处人臣之事者也。今民公耻有残德而未尽善，乐保民节而无大责，得美过于周，此至德之所及也。然太甲、成王未必可遭，今民难化。甚于殷、周处大臣之事，使人以大事以己，臣不可不重虑也。民公虽卖威德，明法术，而不定其机，为万事既犹未至也。定机之本，在地与人，
宣烧建立，以自藩位。明宫中结隐漏，天威在言，耿偃床下之言，诸因无妄之论，不得过耳。昭受恩妃，凡不敢不臣。后太祖遂授魏公、魏王之号，皆昭所创。及关羽为曹人于樊，孙权遣使辞矣，遣兵西上，欲掩取羽。江陵，公安累众，羽失二臣，必自奔走。樊军之围，不救自解。起密不漏，令羽有备。太祖结群臣，群臣咸言宜当密之。昭曰：军事上权，其余何疑？宜应权以密，而内漏之。羽闻权上，若还自护，违则速解，便获其利。可是两贼相对咸持，坐待其弊，密而不露，使权得志，非计之上。又为中将力不知，有救，计量不据，倘有他意，为难不小。漏之为变，且与为人强梁，自是二臣守固，必不速退。太祖曰：善。即敕9 PG 346。将徐晃以全书射者为李及与屯中，为李闻之，志气100倍。欲果，犹豫。全军至，得其二臣，羽乃破败。文帝即王位，拜昭将作大将。即建作，迁大鸿胪，进封右乡侯。2年，分100户，赐昭地访爵关内后，喜昭为侍中。3年，征东大将军曹休陵将在洞浦口，自表愿将锐卒虎步将。南，因敌取资，势必克节，若其无成，不须为念。帝恐休变，渡江，一马诏旨。时昭侍策，因曰：妾见陛下有忧色，独矣。休既将顾乎？今者渡江，人情所难，就休有辞志，事不独行，当须诛江。臧霸等既富且贵，无负他望，但欲终其天年，保守陆作而已，何肯成为自投死地，以求侥幸？苟霸等不敬，休亦自举。臣恐陛下虽有赤渡之诏，犹必审淫，未便从命也。是后无几，暴风吹贼船，西益休等营下，斩首获身，贼遂尽散。诏敕诸军速渡，军未时尽，贼就船遂至。大驾幸晚，征南大将军夏侯尚等攻江陵，未拔。时江水浅，狭，上欲乘船将步骑入主中安屯，作浮桥，南北往来，役者多，以为城必可拔。昭上书曰：武皇帝智勇过人，而用兵未敌，不敢轻之若此也。夫兵好进恶退，常然之术。平地无险，由上艰难，就当深入，还到一利，兵有进退，不可如意。今屯主中，至深也，浮桥而济；至围也，依道而行；至狭也，三者兵家所忌，而今行之。贼凭攻桥，物有漏失，主中精锐，非谓之有，将转化为无矣。臣思期之，望请与时，而义者怡然不以为忧。岂不祸哉？嘉江水向长，一旦暴增，何以防御？就不破贼，上当自完。奈何臣为不以为惧？是将为矣，
为陛下察之。帝勿昭言及赵尚等促出，贼两头并前，官兵一道引去，不时的。谢将军实见，高迁仅得自免。君出巡日，江水报长。帝曰：君论此事，何其审也？正使张臣当之，何以复加？5年，喜封成都乡侯，拜太常。其年，喜光禄大夫，给侍中，从大驾。PG 347。东征7年还，拜太仆。明帝即位，进爵乐平侯，1000户，转卫尉，分100户，赐一子爵关内侯。太和4年，行司徒事，6年，拜真。昭尚书丞莫流之弊曰：凡有天下者，莫不贵上敦朴忠信之士，身极虚伪不贞之人者，以其毁教乱治，败俗伤化也。晋魏讽则伏诛建安之末，曹魏则斩戮黄初之始。夫为前后圣诏，身极伏伪，欲以破散邪党。常用切齿，而执法之力皆为其权势，莫能纠治，毁坏风俗，亲欲滋盛。妾见当今年少，不复以学问为本，专更以交游为业。国事不以孝悌亲修为首，乃以趋势游历为先。台党联群，互相包探，以毁资为罚禄，用党誉为爵赏，负己者则探之淫言，不负者则为作侠信。志乃相畏，今世何忧不度邪？但求人道不勤，罗之不博耳。又何患其不知己意？但当吞之以要而柔调耳。又闻或有使奴客名作在职家人，冒之出入，往来进奥，交通书有所探问。凡此诸事，皆法之所不取，刑之所不赦，虽讽伪之罪，无以加也。帝于是发切诏，敕免诸葛诞、邓阳等。昭年81薨，谥曰定侯。子宙嗣。宙立为郡守，九卿。刘烨字子阳，淮南承德人，汉光武子父陵王延后也。父仆，母休，产患及业。患9岁，业7岁，而母病困。临终，戒患。业以仆之世人，有谄害之性。生死之后，俱必乱家。汝长大，能除之，则无恨矣。业年13，谓兄患曰：王母之言，可以行矣。患曰：那可耳。业即入室杀士者，尽出拜墓。舍内大惊，白仆。仆怒，遣人破业。业还拜谢曰：王母顾命之言，感受不请善行之罚。仆心一之，遂不责也。汝南许少明之人，必得扬州，称业有左士之才。杨氏多轻侠皎洁，有郑宝、张多、许干之属，各拥不屈。宝最萧果，财力过人，一方所惮。欲驱掠百姓，越赴江表，以业。高族名人，欲强逼业使倡导此谋。业时年20余，心内忧之。PG 348。而未有缘。会太祖遣使益州，有所暗问。业往见，唯论世事。要将与归，住止数日。宝果从数百人击牛酒来后使，业令加同。
将其重坐中门外，围设酒饭，与宝于内宴饮。密勒见而令因行伤而着宝。宝性不甘酒，事后甚明，伤者不敢发。夜因自饮，取佩刀斫杀宝，斩其首以令其君。云：曹公有令，敢有动者，与宝同罪。众皆惊怖，走还营。营有都将精兵数干，据其为乱。夜即乘宝马，将家同数人，一保营门。呼其渠帅，欲以获。夫皆叩头开门纳夜。夜服为安怀，咸熙乐服，推夜为主。夜笃汉事见为己为之属，不欲拥兵，遂委其部驱与庐江太守刘勋。勋怪其故，夜曰：宝无法治，其众素以超略为利，仆素无资，而整其之，必怀怨难久，故相与耳。时勋兵强于江淮之间，孙策恶之，遣使卑辞后避。以书说勋曰：上辽宗明，庶妻下国，愤之有年矣。及之，路不便，愿因大国伐之。上辽甚时，得知可以复国，请出兵为外援。勋信之，又得策珠宝。隔月，喜悦，外内尽贺，而夜独否。勋问其故，对曰：上辽虽小，臣坚持身，攻难守易，不可旬日而举，则兵疲于外，而国内虚。策乘虚而袭我，则后不能独守。是将军尽趋于敌，退摩所归。若军必出，或今至矣。勋不从。兴兵伐上辽，策果袭其后。勋穷敌，遂奔太祖。太祖至寿春，时庐江界有山贼陈策，众数万人，临险而守。先时遣偏将至诛，莫能擒克。太祖问群下，可伐与不？咸云：山峻高而溪谷深隘，守易攻难，又无之不足为损，得之不足为益。夜曰：策等小数，因乱复险，遂相依为强耳，非有绝命威信相符也。往者偏将资轻，而中国未夷，故策敢拒险矣。首今天下略定，后服先诛。夫为死屈赏，于之所同，故广务。君为韩信画策，为其威名足以先身后实而服邻国也。岂况明公之德，东征西怨，先开赏目，大兵临之，令宣之日，军门起而 PG 349。鲁自愧矣。太祖笑曰：轻言尽之，遂遣猛将在前，大军在后，至则克策，如夜所度。太祖还，辟夜为司空仓曹院。太祖征张鲁，转夜为主簿。既至汉中，山峻难登，军食颇乏。太祖曰：此妖妄之国耳，何能为有无？吾军少时，不如速还。便自引归，令夜都后诸军，使以次出。夜策鲁可克，加粮道不济，虽出，军犹不能接权，持白太祖，不如至公。遂进兵，多出弩以射其营。鲁奔走，汉中遂平。夜进曰：明公以步卒5000，将诛董卓，北破袁绍，南征刘表，九州百郡，时并其八，
威震天下，势慑海外。今举汉中，蜀人望风，破胆失守，推辞而前，蜀可传檄而定。刘备，人杰也，有度而驰。得蜀日浅，蜀人未事也。今破汉中，蜀人正恐，其势自轻。矣。攻之神明，因其轻而压之，无不克也。若小缓之，诸葛亮明于治而为乡，关羽、张飞勇冠三军而为将，蜀民既定，据险守要，则不可犯矣。今不取，必为后忧。太祖不从，大军遂还也。自汉中还，为行军长史，兼领军。延康元年，蜀将孟达率众将。达有容止才官，文帝甚弃爱之，使达为新城太守，加散其常侍。业以为达有苟得之心，而恃才好术，必不能感恩怀义。新城与吴、蜀接连，若有变态，为国生患。文帝竟不义，后达中于叛败。黄初元年，以业为侍中，赐爵关内侯。诏问群臣令料刘备，当为关羽出报无不。众议咸云：蜀小国耳，名将为羽。羽死军破，国内忧惧，无援复出。业独曰：蜀虽狭弱，而备之谋欲以威武自强，势必用众以示其有余。且关羽与备亦为君臣，恩由父子，与死不能为新君报敌，于中使之分不足。后备果出兵击吴，吴西国应之，而遣使称藩。朝臣皆贺，独业曰：吾决在江，汉之表，吾内臣之心久矣。陛下虽其德有余，然丑鲁之性，未有所感。因难求成，必难信也。彼必外破内困。PG 350。然后发此时耳。可因其穷，袭而取之。夫一日纵敌，数世之患，不可不察也。备军败退，无礼尽转废，帝欲兴重伐之，业矣。唯彼心得志，上下齐心，而阻代江湖，必难仓卒。帝不听。5年，幸广陵4口，命荆、扬州诸军并进。会群臣，问权当自来不？咸曰：陛下亲征，权恐怖，必举国而应。又不敢以大众委之臣下，必自江而来。业曰：彼为陛下欲以万臣之众千己，而超越江湖者在于别江，必勒兵待事，未有进退也。大驾停驻积日，权果不至，帝乃训师云：亲策之事也。当念为吴灭二贼，不可但知其情而已。明帝即位，进爵东庭侯，邑300户。诏曰：尊严祖考，所以崇孝表行也；追本进史，所以笃教流化也。是以陈汤、文、武、时造商、周、诗、书之意，追尊祭器，歌颂有松。江源之士，名圣德之源流，受命所由心也。自我谓世之承天序，既发祭于高皇、太皇帝，而公隆于武皇、文皇帝。至于高皇之复处世君，前修德让，行动神明，斯乃乾坤所伏想，光临所从来也。而今神悠远，
号称罔纪，非所谓崇孝重本也。其领公卿。以下会议号氏。业亦曰：圣帝孝孙之欲包崇先祖，诚无量矣。然亲疏之术，远近之将，盖有礼记，所以割断私情，可成功法，为万世事也。周王所以上祖后继者，以其左堂有功，名在祀典故也。至于汉室之初，追谥之意，不过其父。上比周氏，则大卫发迹自高皇始；下论汉室，则追谥之礼不及其祖。此诚往代之臣法，当今之民意也。陛下孝思忠发，臣模已矣。然君举必书，所以胜于礼制也。以为追尊之意，宜其高皇而已。尚书魏征与业一同，是遂施行。辽东太守公孙渊夺书复位，擅自立，遣使表状。业以为公孙是汉时所用，遂事官相承，水则有海，陆则阻山，故狐疑绝远难治，而事权日久。今若不诛，后必生患。若怀二祖兵，然后置诛，于是为难。不如因其心力。PG 351。有党有仇，先其不义，以兵临之，开设赏目，可不劳师而定也。后渊进反，业在朝，略不交接时人。或问其故，业答曰：为事即作。上心，智者之命，俗或未贤。仆在汉为之业，余未备复兴，寡偶少徒，余一未失也。太和6年，以即拜太中大夫。有监为大鸿胪，在位2年逊位，复为太中大夫，薨。谥曰景侯。子欲嗣。少子陶，亦高才而薄行，官至平原太守。蒋济字子通，楚国平阿人也。世郡季历，州别驾。建安时3年，孙权率众为合肥。时大军征荆州，欲击邑，为张潜将军。张喜单将牵骑，过领汝南兵以解围，颇负极邑。既乃密白刺史。韦的喜书，云步骑4万已到于楼，遣主簿迎喜。3部使赍书语。城中守将，1部的入城，2部为贼所得。权信之，俱稍为走。臣用的权。明年始于桥，太祖问季曰：袭孤与原本出对官渡。喜宴，白马鸣，民不得走，贼亦不敢超。今欲喜淮南民，何如？季对曰：是时兵若贼强，不喜必失之。自破袁绍，北拔柳陈，南向江汉，荆州交臂，威戮天下，民无他志。然百姓怀土，食不乐喜，惧必不安。太祖不从，而将淮监10余万众，皆惊走无。后继使议业，太祖迎见大笑曰：本旦欲使避贼，乃更趋进之。拜祭丹阳太守。大军南征还，以温辉为扬州刺史，季为别驾。令曰：季子为臣，吾已有君。今君还州，无忧矣。民有诬告季为谋叛主律者，太祖闻之，指前令与左将军于禁、沛襄丰人等曰：蒋季宁有此事，有此事，吾为不知人也。此必于民乐乱，
望引之耳。卒礼出之，辟为丞相主，不息曹属。令曰：舜举高陶，不仁者远，臧否得中，望于贤。属矣。关羽为樊、襄阳。太祖以汉帝在许，进贼，欲洗都。司马宣王即记说太祖曰：于禁等为水所媒，非战功之师，于国家大计未足有损。刘备、孙权外卿内书，关羽得志，全毕。PG 352。不愿也。可遣人劝谒其后，许割江南以封权，则樊为自解。太祖如其言。权闻之，即引兵西袭公安、江陵。羽遂见秦。文帝即王位，转为相国长史。即建作，初为东中郎将。既请刘、赵曰：高祖歌曰：安得猛士守四方，天下未宁。要须良臣以正边境。如其无事，乃还名誉，未为后也。己上。万机论，帝善之。入为散骑常侍。时有诏，赵征南将军下。侯上曰：卿复兴众将，特当任使。恩师卒死，惠爱可怀。左微作服，杀人活人。上以事记。既至，帝问曰：卿所闻，见天下风教何如？既对曰：未有他善，但见亡国之语耳。帝愤然作色而问其故，既据以答，因曰：夫作威作福，书之明解。天子无戏言，古人所慎，唯陛下察之。余是帝一解，遣追取前诏。黄初3年，与大司马曹仁争吴，既别袭县西。人欲攻如须州中，既曰：贼据西岸，列船上流，而兵入州中，是为自内地狱，为王之道也。人不从，果败。人薨，复以继为东中郎将，带领骑兵。诏曰：卿兼资文武，志节慷慨，常有超江湖吞吴会之志，故复受将律之任，请之。征为尚书。车驾幸广陵，既表水道难通，又上三州论，以讽帝。帝不从，于是战船数千，皆至不得行。议者欲救留兵屯田，既以为东晋湖，北临淮，若水甚时，贼易为寇，不可安屯。帝从之，车驾即发。还到金湖，水稍尽，径流船复济。船本立势，数百里中，既更凿的作4、5道，促船另据，欲作土屯2段湖水，皆引后船，一时开2人怀中。帝还洛阳，谓季曰：事不可不小。吾前爵位分半烧船于山阳池中，轻于后置之，略与吾俱至。瞧，又美的所成，实入无益。自今讨贼计划，善思论之。明帝即位，赐爵关内侯。大司马曹休率军向宛，既表以为深入鲁的，与全精兵对，而朱然等在上流。臣休后，臣未见其利也。君至宛，吾出兵安陆，既又上书曰：今贼势行于PG 353。昔必欲并兵图东，宜即召诸军往救之。会休军已败，尽弃。
弃仗辎重退还。吴欲塞家口，欲救兵至，是以官军的不没，迁为中护军。时中书监，令号为专任，记上书曰：大臣太重者，国为；左右太轻者，身弊，古之至戒也。往者大臣秉事，外内善动。陛下卓然自揽万机，莫不知素。夫大臣非不忠也，然威权在下，则众心慢上，是之常也。陛下既以察之于大臣，愿无忘。与左右忠正远虑，未必贤于大臣，至于变辟取和，或能攻之。今外所言，则云中书，虽使公甚不敢外交，但有此名，犹或世俗。况时握是要，日在目前，倘因疲倦之间有所搁置，众臣见其能推移于世，即亦因时而向之。有此端，应当内摄。自玩以此重语，思招所教，为之内援。若此，臧否毁誉，必有所兴；公复赏罚，必有所益。直道而上者或庸，屈服左右者反达。因为而入，原形而出，亦所辖性，不复猜决。此宜慎治。所当早闻，外以经义，则行迹自见。或恐朝臣为言不合而受左右之怨，莫视以闻。臣切谅陛下前神莫思，公听并观。若是有未尽于礼而误有魏周于用，将改趋易调，远与黄唐角公晋昭武文之际，岂尽习而已哉？然人君犹不可惜天下事以事己民，当有所负。三官任一臣，非周公旦之忠，又非管夷吾之功，则有弄击败官之弊。当今著实之事虽少，至于行称一州，治校一官，忠信节命，各奉其职，可并驱策，不使圣明之朝有专利之名也。诏曰：夫骨梗之臣，人主之所仗也。既才兼文武，服勤尽节，美军国大事，现有奏议，忠臣奋发，无甚状之。就迁为护军将军，加散其常事。仅初中，外勤争议，内务公事，怨旷者多，而年谷积减。记上书曰：陛下方当恢从前序，光计一夜，臣未得高枕而治也。今虽有12州，至于民数，不过汉时一大郡。二贼未诛，素兵边陲，且耕且战，怨旷积年。宗庙宫室，百事草创，农桑。PG 354。者少，衣食者多，今其所及，唯当习好百姓，不致甚弊。必贵之民，倘有水旱，100万之众，不为国用。凡使民必须农系，不夺其食。夫欲大兴公之君，先料其民力而欲修之，勾践养胎矣。待用，昭王续病以血仇，故能以弱燕服强齐，雷越灭晋吴。今二敌不攻不灭，不弑即亲，当生不除，百世之责也。以陛下圣明神武之略，舍其缓者，专心讨贼，臣以为无难矣。又欢于之。丹害于精爽，神太用则节，形太劳则弊。愿大简贤妙，足矣。充百思难
者，其冗散未齿，且悉分出，务在清净。诏曰：为护军，无符文司言也。齐王即位，喜为领军将军，进爵昌陵亭侯，迁太尉。初，侍中高唐龙论交四事，以为为顺后，推顺配天。既以为顺本性，归其苗曰田，非曹之先者，闻以追结龙。是时，曹爽专政，丁密、邓阳等轻改法度。会有日时变，召群臣问其得失，记上。书曰：习大顺左治，戒在比州，周公辅政，胜于齐彭、齐侯。问哉？晏婴对以不讳，鲁君问议，臧孙答以缓议。应天塞变，乃时人事。今二贼未灭，将士暴露已数十年，男女怨旷，百姓贫苦。夫为国法度，为命世大才，乃能张其刚为以垂于后，岂中下之力所以改易哉？终无益于治，士卒伤民，望以使文武之。臣各守其职，虑以清平，则何其祥瑞可感而治也。以隋太傅司马宣王屯洛水浮桥，朱曹爽等进封都乡侯，邑700户。记尚书曰：臣忝宠上司，而爽敢褒葬祸心，此臣之无任也。太傅愤独断之策，陛下明其终结，罪人伏诛，社稷之福也。夫封宠庆赏，必加有功。今论谋则臣不先知，与战则非臣所虑，而上失其志，下受其弊。臣被宰司，民所惧瞻。臣恐冒赏之见自此而兴，推让之风由此而废，故此不许。是岁薨，谥曰景侯，子秀嗣。秀薨，子凯嗣。咸熙中，开建武等，以记者勋前。朝改封凯为下蔡子。PG 355。刘放，字子器，涿郡人，汉广阳顺王子西乡侯弘后也。立郡纲纪，举孝廉。遭事大乱，时于阳王松据其土，放往依之。太祖克冀州，放说松曰：往者董卓作逆，英雄并起，祖兵闪，命人自封职，为曹公能把整为乱，亦待天子，奉辞伐罪，所向必克。以2员之强，守则淮南兵消，战则官渡大败，臣甚喜。卷江清河朔，微行济河，大势已见。速至者见服，后服者先亡。此乃不嗣终日持物之时也。袭秦不弃南面之尊，仗剑归汉。臣实废新之礼，省去旧之分也。将军宜投身委命，后自节纳。松然之。会太祖讨衰谭于南皮，以书招松，松举雍奴，泉州。安赐以复之。放为松答太祖书，其文甚丽。太祖既善之，又闻其说，由是遂辟放。建安10年，与松俱至。太祖大悦，谓放曰：袭班标衣斗戎而有河西之功，今亦何相似也？乃以放参司。空军事，历主簿记事，初为河阳，许暂令。魏国季建与太原孙资俱为秘书郎。先是，资亦历县令，参丞相军事。
文帝即位，放资转为左右丞。数月，放喜为令。黄初初，改秘书为中书，以放为监，资为令，各加给侍中。放赐爵关内侯，资为关中侯，遂掌机密。3年，放进爵位寿亭侯，资关内侯。明帝即位，由见宠任，同加散骑常侍，进放爵西乡侯，资乐阳亭侯。太和末，吴遣将周贺服海邑辽东，招诱公孙渊。帝欲邀讨之，朝议多以为不可。为资爵行策，果大破之。进爵左乡侯。放善为书席，3祖诏命有所招谕，多放所为。清隆初，孙权与诸葛亮联合，欲拒出为寇。编后的全书，放乃改。议其辞，往往换其本文而复合之，与征东将军满宠，若欲归化，封以事亮。亮腾与吴大将不止至等，至等以见权。权据亮自疑，生自解说。是岁，据家侍中、光禄大夫。景初2年，辽东平定，以参谋之功，各进爵，封本县，放方城侯，资中都侯。其年，帝请疾，欲以燕王宇为大将军，即领军江夏侯县。PG 356。武卫将军曹爽、屯骑校尉曹昭、骁骑将军秦朗共辅政。与信公梁陈故辞。帝引荐放资入卧内，问曰：燕王正尔为？放资对曰：燕王实自知不堪大任故耳。帝曰：曹爽可待与部。放资因赞成之。又生陈仪速召太尉司马宣王，以刚为皇室。帝纳其言，即以皇旨授放作诏。放资既出，帝亦复变，诏旨宣王勿使来。荀艮见放资曰：我自召太尉，而曹昭等反使无止之，己败无事。命艮为诏，帝独赵爽与放。资据受诏命，遂免狱，县、赵、朗官。太尉议至，登床受诏。然后帝崩。齐王即位，以放资决定大谋，增邑300，放并前。1100，资千户，封爱子一人亭侯，次子齐都尉，余子皆郎中。正始元年，更加放左光禄大夫，资右光禄大夫，今应子寿仪同3司。6年，放转骠骑，资卫将军，领监，令如故。7年，复封子一人亭侯，各年老逊位，以列侯朝朔望，为特进。曹爽诸后，复以资为侍中，领中书令。嘉平2年，放薨，谥曰晋侯。子正嗣。资复逊位归地，就拜罗骑将军，转侍中，特进如故。3年薨，谥曰真侯。子弘嗣。放才既优资，立自修不如也。放资既善承顺主上，右尉。常显贤得失，一心疲而助王司，以示祸积于世。然时因群臣兰正弗赞其意，并实密陈损益，不专导于言云。及咸熙中，开建武等，以放资者勋前朝，改封正方臣子，弘黎10子。平曰：陈玉、郭嘉、董昭、刘烨、蒋济才策谋略，视之。
其事虽亲至德业，疏于寻忧，而筹划所料，是其伦也。流放。文翰、孙资勤慎，并管喉舌，全文当时，雅量非体。是故积于之身，每过其时矣。PG 357。三国志卷15魏书15。刘司马梁张温贾传。刘父字元颖，沛国乡人也。避乱扬州，建安初，说袁术江。戚忌、秦邑，使律仲与拒议太祖。太祖悦之，司徒辟为愿。后孙策所至庐江太守李树，攻杀扬州刺史严相，庐江没前，雷续、陈兰等据数众万在江、淮间郡县残破。太祖方有袁绍之难，未复可任以东南之事，遂表为扬州刺史。复既受命，单马造河，肥空城，建立州治。南怀绪等皆安吉之，贡献相继。数年中，恩化大行，百姓乐其政，流民越江山而归者以万数。于是聚诸生，立学校，广屯田，兴治韶碑及儒碑、七门、吴堂诸业以盖。稻田，官民有处。又商为城垒，多积木石，编作草山数千万枚，亦筑鱼高数千斛，为战守备。建安13年卒。孙权率10万众攻围合肥城100余日，10天连雨，城欲崩，于是以山缩覆之，夜燃之赵城外，是贼所作而为。被贼已破走。扬州市民亦追思之，以为虽董安于之守晋阳，不能过也。及碑堂之力，至今为用。父子敬、黄初中从黄门侍郎迁庐江太守，诏曰：卿复袭为比州，今卿复据此郡，可谓克负荷者也。转在河内，迁上书，赐爵关内侯，初为河南尹。散骑常侍应渠书与进曰：入作纳言，出临京任。复民之术，日引月长。藩落高峻，绝川渝之心。物种别出，远水火之灾。农气必聚，无失时之阙。残麦有山备之用，无雨湿之余。风拂止其，无流连之力。鳏寡孤独，蒙领政之时。加之以民治忧为，众之以秉宪不挠，有司功成王。PG 358。命百里垂拱养伴。虽昔赵、张三王之治，未足以方也。晋为政类如此。初虽如岁密，终于百姓辨之，有复遗风。母丧，去官，后为大司农卫尉，晋封广陆亭侯，邑300户。尚书陈如训之本曰：夫学者，治乱之诡疑，圣人之大教也。自黄初以来，重历太学20余年，而寡有成者，盖由博士选卿，诸生必异，高门子弟，齿非其伦，故无学者。虽有其名而无其人，虽设其教而无其功。职高选博士，取行为人表，今任人师者，长教国子。依遵古法，使2010以上子孙，年从15，皆入太学。民治处置荣辱之路，其精明行修者，则进之以崇德；荒教废业者，则退之以惩恶。
举善而骄不能则劝，浮华交游，不经自习。以产弘大化，以随卫兵，六合成风，远人来革。此圣人之教，治治之本也。后迁镇北将军，假节都督河北诸军事。进义经常之大法，莫善于守防，使民以有别。遂开拓边守，屯聚险要。又修广利灵渠大业，水盖灌济南北，三更重道，边民利之。嘉平6年薨，破赠征北将军，晋封建丞相侯，谥曰景侯。子熙嗣。司马朗字伯达，河内温人也。9岁，人有道其父字者，朗曰：慢人亲者，不敬其亲者也。克谢之。12，视今为同。子郎监视者以其身体壮大，以朗逆年，何问？朗曰：朗之。内外累世长大，朗虽智弱，无仰高之风，损年以求早成，非智所为也。监视者异之。后关东兵起，故冀州刺史李绍家居。野王进山险，欲喜居温。朗谓绍曰：唇齿之欲，岂为虞国？温与野王即是也。今年去彼而居此，是为避朝王之奇耳。且君国人之望也，今寇未至而先喜，待山之陷必害，是摇动民之心而开奸诡之源也，切为郡内忧之。绍不从。边山之民果乱，内喜，或为寇超。是时董卓迁天子都长安，卓因留洛阳。朗复防为治书御史。PG 359。当喜熙，以四方云扰，乃遣朗将家属还本县。或有告朗欲逃亡者，只以一卓。卓谓朗曰：卿与吴王而同岁，几大相负。朗因曰：明公以高士之德，遭扬酒之会，清除群会，广举贤。是此诚虚心垂虑，将心致志也。威德以隆，功业以者，而兵南日起，州郡鼎沸，郊境之内，民不安业，捐弃居产，流亡葬篡，虽四官设禁，众家行路，犹不绝习，此朗之所以于义也。愿明公兼观往事，少加三思，及容民并于日月，周不足谋也。卓曰：无益勿之，轻言有益。朗知卓必亡，恐见流，即散财物以录遗卓用事者，求归乡。李道谓父老曰：董卓悖逆，为天下所仇，此忠臣义士奋发之时也。郡与京都近壤相接，洛东有城高，北界大河，天下兴。益兵者若未得进，其势必停于此。此乃四分五裂战争之地，难以自安，不如即道路上通，举宗东黎阳。黎阳有营兵，赵威孙乡里旧婚，为奸营业者，统兵马，足以为主。若后有变，徐复观望未晚也。父老恋旧，莫有从者，为同县赵资，将家属聚，与朗往焉。后数月，关东诸州郡起兵，众数10万，皆集营阳籍。河内诸将不能相依，纵兵超掠，民人死者且半。久之，关东兵散，太祖与吕布相持于濮阳，朗乃将家还温。10岁大饥，人
相时，朗收续宗族，教训诸弟，不为衰世解也。年22，太祖辟为司空院属，除陈高令，以并去，复为唐阳长。其治务宽惠，不行边障，而民不犯禁。先时，民有喜充兜内者，后献吊当作船，喜民恐其不办，乃相律司还助之。其见爱如此，迁元臣令，人为丞相主簿。朗以为天下土崩之事，由秦灭武等之志，而郡国无搜受袭战之备故也。今虽武等未可复行，可令州郡并治兵，外备四夷，内危不轨，于策为常。又以为以富井田，往者以民各有累世之业，南中夺之，是以至今。京城大乱之后，民人分散，土业无主，皆为公田，宜及此时复。PG 360之。亦虽未施行，然州郡领兵，朗本意也。迁兖州刺史，政化大行，百姓称之。虽在军旅，常粗衣20，简以律下。亚好人。论典籍，乡人李狄等胜的名誉，朗常显贬下之，后狄等败，时人服焉。中纣王粲者论云：非圣人不能治太平。朗以为：一言之徒虽非圣人，使得数世相承，太平可治，建安耳。12年，与夏侯惇、臧霸等争吴，到居巢，军事大益，朗公巡视，治医药，欲急促，10年47。且命不依服金，敛以10服。周人追思之。明帝即位，封朗子宜昌武亭侯，100户。朗帝服。又以子望继朗后。宜薨，望子弘嗣。初，朗所与俱喜诏资，官至太常，为是好事。梁袭字子瑜，陈郡浙人也，为郡纲纪。太祖为司空，辟诏为张常，内转陈氏、海西，下批令，所在有治民。还为西曹令，使迁为属。并土兴复，袭以别部司马领并州刺史。时陈高干。慌乱之余，胡狄在界，张雄跋扈，立明王叛，人其部落，兵加雍众，作为寇害，更相煽动，往往其志。袭道官，又既分豫昭、那，皆礼召其好友，稍稍荐举，使役幕府，好友已尽，乃赐发。朱丁强以为义从，又因大军出征，分请以为勇力，厉兵以去之。后稍夷其家，前后送业凡数万口，其不从命者，兴兵制讨，斩首千数，降负者万计。单于恭顺，民亡积丧，不屈服侍共职。同于边户，边境肃清，百姓不也，秦劝农桑，令行禁止。共达名士显显于世，语在长陵传。太祖加之，赐爵关内侯，更拜为真。长者称勇，以为自所闻时，刺史未有及袭者。建安18年，州并属冀州，更拜一郎，西部都督从事，统属冀州，总顾不屈。又使于上党取大才工业公事，袭表至屯田都尉2人，领客600夫，于道赐耕种输粟，以给人牛之费。
后单于入室，西北无虞，袭之基也。文帝见作，复至并州，复为刺史，进封升门亭侯100户，政治常为天下最。太和2年，征拜大司农。PG 361。习在州20余年，而居处贫穷，无方面珍物，明帝益之，礼赐甚厚。4年，薨，子师嗣。初，晋英王司与习俱为西曹令史。司因值日白事，失太祖旨。太极大怒，教召主者，将加重辟。时司进出，习待往对，已被收职矣。司乃持骸，自陈己罪，罪应受死。太祖叹习之不言，思之十分，曰：何以吾军中有2义士乎？后同时擢为刺史，司领豫州。司亦能力，然科遂无大体，官至9卿，封列侯。张继字德荣，冯邑高陵人也。年16，为郡小吏。后立右直，举孝廉，不行。太祖为司空，辟，未至，举茂才，除新封，令至为3府第一。元上拒太祖于黎阳，遣所至河东太守郭元。并州刺史高干及匈奴单于取平阳，发使西与关中诸将合从。司立校尉中奏遣计说将军马腾等，既为严厉害，腾等从之。腾遣子超将兵万余人，与纣会及干、元，大破之，斩元首。干及丹、干皆降。其后干复举并州反，河内张胜众万余人无所属，寇淆。缅间，河东未固，弘农张衍各起兵以应之。太祖以继为议郎，参奏军事，使西征诺将马腾等，皆引兵会及胜等，破之，战衍固守，干奔荆州。封继武使亭侯。太祖将征荆州，而腾等分据关中。太祖复遣继欲腾等，令士不屈求骸。腾己许之，而更犹豫。既恐为变，乃移诸县卒处置2000交银。腾不得已，发东。太祖表腾为卫尉，子超为将军，统其众。后超反，既从太祖破。超于华阴，西定关右，以继为京兆尹，昭怀流民，兴复献邑。百姓怀之。魏国既建，为尚书，初为雍州刺史。太祖谓季曰：还君本州，可谓衣袖纣行矣。任征张鲁，别从散关入讨叛。是，收其麦以给军食。鲁将，既说太祖拔汉中民数万户以食偿。安及3府。其后与曹洪破吴兰于下辩，又与夏侯渊讨宋建，别攻临洮，敌到，平之。是时，太祖喜民以充河北、陇西、天水。PG 362。南安民相恐动，扰扰不安，即假3郡人为将吏者休克，使置屋宅，作水兑，民心遂安。太祖将拔汉中守，恐刘备北取武都市，以逼关中，问计。计曰：可劝使北出旧谷以避贼，前至者后。其宠上，则先者之力，后必慕之。太祖从其策，乃自到汉中，引出诸军。
令冀之武都，洗堤5万余落出居扶风、天水界。是时，武威严郡、张掖河滦、酒泉黄华、西平曲兖等并举。郡反，自号将军，更相攻击。郡遣使宋母及子义太祖为职，求助。太祖问冀，冀曰：郡等外假国威，内生傲备，既定士卒，后即反耳。今方事定属，且以两存而斗之，犹变庄子刺虎，作收其弊也。大祖曰：善。遂于滦遂杀郡，武威亡密诱，杀滦。是时不至凉州，自三府据西域，皆属雍州。文帝即王位，出至凉州，以安定邹齐为刺史。张掖张敬直郡守举兵拒齐、黄、华、曲兖各逐故太守，举兵以应之。冀进兵为获羌校尉苏泽生，是故则得以有功。冀进爵都乡侯。凉州泸水湖一见冀妾，至元多等反，河西大扰。帝忧之，曰：非冀莫能安凉州，乃召邹齐，以冀代之。诏曰：袭甲父请及掩贼。光武笑曰：直。今无及掩，无复向忧。卿谋略过人，今择其时，以便宜从。是勿复先请。遣护军夏侯儒、将军费耀等继其后。既至今，臣欲渡河，诸将守以为兵少道险，未可深入。冀曰：道虽险，非谨行之碍，夷敌乌合，无左车之计，今武威为急，付之一粟。遂渡河。贼7000余骑逆拒军于詹阴口，即阳申军。由詹阴，乃前游且次出至武威。胡以为神，引还险美。既已据武威，要乃至，汝等犹未达。既劳赐将士，欲进军击胡。诸将皆曰：士卒疲倦，鲁众气锐，难与争锋。既曰：今军无见粮，当因敌为资。若鲁见兵合，退依深山，追之则道险穷恶。兵还则出后寇超。如此，兵不得解，所谓一日纵敌，患在数，是也。遂前军险美。胡骑数千，因大风欲放火烧营，将士 PG 363，皆恐。冀夜藏金律3000人为俘，使参军陈宫因都千余骑挑战，赤使佯退。胡果真奔之，因发符截其后，首尾进击，大破之。斩首获身以万数。帝甚悦，诏曰：卿于何立险，以劳极易。以寡胜众，攻过难众，擒于极府。此勋非但破胡，乃永宁何有？使吾常无西顾之念矣。喜封西乡侯，增邑200，并前400户。酒泉苏恒反，与羌豪林代及丁令胡万余骑攻边县。既与夏侯如即破之，恒及林代等皆降。遂上书书请与如至左丞，助张塞。至封后，底格以备胡。西羌恐，率众2万余落将。其后西平曲光等杀其郡守，诸将欲击之，既曰：为光等造反，郡人未必悉同。若便以军临之，利民羌胡必为国家不别是非，
更始，皆相持者，此为虎父继也。光等欲以羌胡为源，今先使羌胡超，即重其赏目，所虏获皆以戒之。外举其势，内离其交，必不战而定。乃袭告于诸羌，为光所挂物者援之，能斩贼帅送首者当加封赏。于是光部党斩送光首，其余咸安堵如故。纪灵2周10余年，正会者闻其所礼辟服封庞延、天水阳父安定胡尊、酒泉宠玉、敦煌张公、周申烈等，中皆有名位。黄初4年薨。诏曰：袭循桓子立勋嫡士，晋侯赏以干事之意。冯异书立汉朝，光武封其二子。故凉州刺史张继能容民恤众，使群羌归土，可谓国之良臣。不幸薨允，郑胜敏之，其次小子。翁归爵关内侯。明帝即位，追谥曰肃后。子姬嗣。姬以中书郎稍迁东关太守。嘉平中，女为皇后，征拜光禄大夫，魏特进，封妻相为安城乡君。姬与中书李丰同谋，诛。禹在夏侯玄传。温辉字曼基，太原祁人也。父庶，为涿郡太守。卒。徽年15，宋桑还回乡里，内卒于财。徽曰：世方乱，安以复为？朝尽散，政失宗族。周礼高之，比之巡阅。举孝廉为领。秋长、鄢陵、广川令、彭城、鲁乡所在见称。人为丞相主簿。PG 364。初为扬州刺史。太祖曰：圣欲使卿在清境，故以为不如此州。事大。故书云：古公良哉，术士康哉，的无当的讲记为至忠。协实际见为丹阳太守，乃遣记还州。又与张辽、乐进等曰：扬州刺史小达军事，动静与共资矣。建安24年，孙权攻合肥，是时诸州皆屯戍。徽谓兖州刺史匪前曰：此间虽有贼，不足忧，而未征南方有变。今水生儿子孝献君，无有远备。关羽、萧睿乘力而进，必将为患。于是有樊城之事。诏书赵虔及豫州刺史吕贡等，前等缓之。徽密与前曰：此必襄阳之急欲复之也。所以不为集会者，不欲惊动远众。1、2日必有秘书促亲进到，张辽等又将被召。辽等素知王意，后召前至，亲受其责矣。前受其言，至辎重，更为轻装速发，果被促令。辽等寻各见诏，如徽所策。文帝见作，以徽为侍中，初为魏郡太守。数年，迁凉州刺史，持节领护羌校尉。到病卒，10年45。诏曰：徽有著时之职，服侍先帝，恭勤民者，即为正直事，忠于王室，故受之以万里之任，人之以一方之事。如何不遂，吾其敏之。4. 徽子申爵关内侯。申早卒，爵。徽卒后，汝南孟建为凉州刺
使有志明，官至征东将军。贾逵与梁道，河东乡邻人也。自为儿童，戏弄常射不武。祖父习议之，曰：庄大必为将律，口授兵法数万言。初为郡吏，守将一常。郭元之攻河东，所经城邑皆下，逵坚守，元攻之不拔，乃召单于并军急攻之。陈将溃，将父老与元要，不害逵。将人既溃，元闻逵名，欲使为将，以兵截之，逵不动。左右引逵使叩头，逵斥之曰：安有国家长吏为贼叩头？元怒，将斩之。将吏明闻将杀逵，皆臣呼曰：父要杀我贤君，宁惧死耳。左右议逵，多为请，遂得免。初，逵过皮氏，曰：真得先惧者胜。即为急，知不免，乃使人监行送印绶归。PG 365。郡且曰：急惧皮氏。元既并将众，将进兵。逵恐其先的皮氏，乃以他计疑元谋人筑奥，元由是留7日。郡从逵言，故得无败。后举茂才，除神池令。高干之反，张衍兵以应之。逵不知其谋，往见衍。闻便起，欲还，恐见直，乃为衍画计，如与同谋者，衍信之。时献计至离城，城欠不顾，逵从衍求兵修城。诸欲为乱者，皆不引其谋，故见得尽诛之。遂修城拒衍，衍败。是以丧祖父去官，司徒辟为院，以仪郎参司隶军事。太祖征马超至弘农，曰：此西道之要。以逵领弘农太守。召见计，是大悦之。谓左右曰：使天下2000石悉如贾逵，无何忧。其后发兵，逵移屯田都尉葬王明。都尉自以不属郡，言语不顺。逵怒，收之，数以罪，倭折角，作免。然太祖心善逵，以为丞相主簿。太祖征刘备，先遣逵至斜谷关行事。到逢水衡，载囚人数10车，逵以军事急，折尽众者1人，皆放其余。太祖善之，拜谏议大夫，与夏侯尚并掌军纪。太祖崩洛阳，逵典丧。是时燕陵侯张行越骑将军从长安来复，问逵先生喜寿所在。逵正色曰：太子在业，国有处父。先望喜寿，非君侯所疑问也，遂奉子官还业。文帝即王位，以业献户数万在都下，多不法，乃以逵为业令。月余，迁魏郡太守。大军出征，复为丞相主簿祭酒。逵常作人为罪，王曰：书相由时事有之，况逵功德轻在其身乎？从至黎阳，经度者乱行，逵斩之，乃正。至桥，以逵为豫州刺历。是时天下初复，州郡多不赦。逵曰：州本以御史出监，诸郡以6条诏书查常吏2000石以下，故其状皆言能阴阳有。督察之才，不言安静宽仁有楷替之德也。
今常立慢法，盗贼功。行周之而不究，天下复何取正乎？兵曹从事受前刺史甲。魁道官数月，乃还。考尽其2000石以下阿纵不如法者，皆举奏。PG 366。免之。帝曰：魁真刺史矣，布告天下，当以豫州为法。4. 爵关内侯。州南与吴皆，魁名斥候，善甲兵，为守战之备，贼不敢犯。外修军旅，内治民事，扼燕、汝，造新碑，又断山溜长溪水，造小益阳碑，又通运渠200余里，所谓甲侯渠者也。黄初中，与诸将并征吴，破吕范于洞铺，进封阳里亭侯，加建威将军。明帝即位，增邑200户，并前400户。时孙权在东关，当豫州南，去江400余里。每出兵为寇，则西从江夏，东从庐江。国家征伐，亦由淮、沔。是时周军在相、汝南、益阳诸郡，守晋而已。全无北方之虞，东西有疾，并军相救，故常少败。魁以为宜开直到临江，若全自守，则二方无救；若二方无救，则东关可取。乃移屯辽口，成攻取之计，帝善之。吴将张英、王崇律众将。太和2年，帝使魁都前将军满宠。东关太守胡直等4军，从西阳直向东关，曹休从宛，司马宣王从江陵。魁至武江山，休更表贼有请将者，求深入作之。赵宣王驻军，魁东与休合境。魁渡贼无东关之备，必并军于宛。休深入与贼战，必败。乃部署诸将，水陆并进，行200里，得深。贼言休战败，全遣兵断嘉实。诸将不知所出，或欲待后军。魁曰：休兵败于外，路绝于内，进不能战，退不得还，安为之机？不及终日。贼以军无后继，故至此，今即进，出其不意。此所谓先人以夺其心也。贼见无兵必走，若待后军，贼已断险。兵虽多何益？乃兼道进军，多设旗鼓为疑兵。贼见魁军，遂退。魁据嘉实，以兵粮给休，休军乃振。初，魁与休不善。黄初中，文帝欲假魁节，休曰：魁性刚，素武艺诸将，不可为。都，帝乃止。及嘉实之败，为魁、休军己无救也。会并笃。谓左右曰：受国厚恩，恨不斩孙权以下见先帝。丧事宜不得有所休作。薨，谥曰肃侯。子冲嗣。豫州立名追。PG 367。思之，为刻石立祠。青龙中，帝东征，臣辇入魁神祠，诏曰：昨过相，见甲魁碑像，念之怆然。古人有言：患民之不利，不患年之不长。徒存有忠勋，没而见私，可谓死而不朽者矣。其不告天下，以劝将来。冲，咸熙中为中护军。评曰：自汉纪以来，刺史总统诸郡，复镇于外，
非若囊，实思察之而已。太祖创基，气中未业，此皆其流称誉有名实者也。贤经达世机，威恩兼者，故能速其万里，见数于后也。PG 368，三国志卷16魏书16。任苏度镇仓船。任郡字伯达，河南中牟人也。汉末扰乱，关东皆震。中牟令杨元筹恐，欲弃关走。郡说元曰：董卓手乱，天下莫不测。穆然而未有先发者，非无其心也，是未敢耳。民府若能倡之，必有何者？元曰：为之奈何？郡曰：今关东有10余县，能胜兵者不减万人，若全行河南隐士，总而用之，无不济矣。元从其计，以郡为主部。郡乃为元表行隐士，使诸县坚守。遂发兵，会太祖起关东，入中牟界，众不知所从，郡独与同郡。张奋义举郡以归太祖。郡又别收宗族及宾客家兵数百人，愿从太祖。太祖大悦，表郡为其都尉，期以从内，甚见亲信。太祖每征伐，郡常居守以给军。是10岁饥旱，军食不足，与邻间。颍川早知见至屯田，太祖以郡为典农中郎将，牧百姓屯田于许下，得谷100万斛。郡国列置田官，数年中所在积粟、仓廪皆满。官渡之战，太祖使郡点军器粮运，贼数寇超绝粮道，乃使千乘为一部，10道方行，为复阵以营卫之，贼不敢进。军国之饶，起于早之而成于郡。太祖以郡功高，乃表封为都亭侯，邑300户，迁长水校尉。郡宽厚有度而见事理，每有所成，太祖多善之。于饥荒之际，收恤朋友孤夷，中外平宗，周集济伐，信义渐称。建安9年薨，太祖流涕者9之。子先嗣。先薨，无子，国除。文帝追，陆功臣，谥郡曰成侯。复以郡中子览为关内侯。苏则字文师，扶风武功人也。少以学行文，举孝廉茂才。PG 369。辟公府，皆不就。起家为酒泉太守，转安定、武都，所在有威名。太祖征张鲁，过其郡，见则悦之，使为军导。鲁破，则随。定下便诸事，通河西道，徙为京城太守。是时丧乱之后，吏民流散饥穷，户口损耗，则抚巡之甚谨。外招怀羌胡，得其牛羊，以养贫老。与民分粮而食，旬月之间，流民皆归，得数千家。乃名为禁令，有干犯者折禄，其从教者必赏。亲自教民耕种。其岁大丰收，由是归附者日多。礼乐以陇西反，则虑羌胡为越。越即请服。太祖东西平区兖叛，称护羌校尉，则勒兵讨之。兖恐，起降。文帝以其功，加责护羌校尉，赐爵关内侯。后兖复结庞郡为乱，
张掖张敬直太守杜通，酒泉黄华不受。太守辛基、晋、华皆自称太守以应之。又武威3种胡并寇超，道路断绝。武威太守吴秋兴告急于泽，时雍、梁诸豪皆驱掠羌。胡以从晋等郡人咸以为晋不可当。右将军郝昭为平先事各，屯守京城，亦受诏不得西渡。则乃见郡中大吏及昭等与羌豪帅，谋曰：今贼虽甚，然皆心合，或有胁从，未必同心，因性急之，善恶必离，离而归我，我增而彼损矣。既获益众之时，且有被弃之事，虑以进讨，破之必矣。若待大军，旷日持久，善人无归，必合于恶，善恶既合，事难促离。虽有诏命，为而何？权专之可也。于是昭等从之，乃发兵救武威，降其3种胡。与辛即进于张掖。眼闻之，将步其3干营则，辞来助军，而时欲为变，则又与相见，因斩之，出以训军，其党皆散走。则遂与诸军为张掖，破之，斩尽及其之党，众皆降。掩军败，华惧，出所知起将河西平，乃还京城。晋封都亭侯，邑300户。征拜侍中，与董昭同察。昭常枕则西卧，则推下之，曰：苏则之西，非佞人之枕也。初，则吉林资侯直闻卫士代汉，皆发服悲哭，文帝闻直如此，而不闻则也。帝在洛阳，常从容。言曰：吾应天而禅，而闻有哭者，何也？则谓为见问，须。PG 370。然西张欲政论以对，侍中复训掐，则曰：不畏轻也。余是乃止。文帝问则曰：前破酒泉、张掖，西域通使，敦煌县，进寸大诸，可复求是义的不？则对曰：若陛下化洽中国，得流沙漠，即不求自治，求而得之，不足贵也。帝默然。后则从行列，察至拔，失路，帝大怒，据胡床拔刀，悉收都吏，将斩之。则稽首曰：臣闻古圣王不以禽兽害人，今陛下方隆唐尧之化，而以猎系多杀群吏，愚臣以为不可，敢以死请。帝曰：卿直臣也。遂皆赦之。然以此见淡。黄初4年，左迁东平相，未至，道病薨，谥曰刚侯。子仪嗣。仪薨，无子。帝于袭封。于咸熙中为尚书。杜基字伯侯，今赵杜陵人也。少姑，继母苦之，以孝文。年20，为郡公曹，守镇县令。县囚系数百人，积清陵狱财。其轻重，尽决遣之，虽未悉当，郡中其年少而有大义也。举孝廉，除汉中府臣，会天下乱下，遂弃官客荆州，建安中，乃还。荀彧进之太祖，太祖以姬为司空司职，迁护羌校尉，使持节，领西平太守。太祖既定河北，
而高干举并州反。时河东太守王义被征，河东人未故，范先外以请义为名，而内时与干通谋。太祖未询，谕曰：关西诸将事险与马，征必为乱。张胜寇姚，免监。南通刘表，故等应之，无恐其为害身。河东背山带河，四邻多，便当今天下之要地也。君为我举萧何，寇寻以正之。欲曰：杜姬其人也。于是追拜姬为河东太守，故等使兵数千人，绝陕津，姬至不得渡。太祖遣夏侯惇讨之，未至。或谓姬曰：宜须大兵。姬曰：河东有3万户，非皆欲为乱也。今兵破之急，欲为善者无主，必惧而听于故。故等事专，必以死战。讨之不胜，四邻应之，天下之变未息也。讨之而胜，是残一郡之民也。且故等未显绝亡命，外以请故君为名，必不害新君。PG 371。无单车直往，出其不意。故为人多计而无断，必委受无的。居郡1月，以计迷之，足矣。遂诡道从斗京度。范先欲杀姬，以为重。且观姬去救，于门下斩杀主簿以下30余人，姬举动自若。于是故曰：杀之无损，徒有恶名，且治之在我。遂奉之。姬未故，范先曰：魏、范、河东之望也，无养臣而已。然群臣有定义，臣败痛之，大事当共平议。以故为都督，行臣事，领功曹，将校吏兵3000余人，皆范先督之。故等喜。虽杨氏姬，不以为意，故欲大发兵，姬患之，说故曰：夫欲为非常之事，不可动众心。今大发兵，众必扰，不如许以资募兵，故以为然，从之。遂为资调发，数10日乃定。诸将贪多，应募而少遣兵。又人欲故等曰：人情故嘉，诸将愿力，可分遣休息，及缓召之不难。故等恶逆众心，又从之。于是善人在外，因为己缘，恶人分散，各害其家，则从离矣。惠白其功。东元，高干入霍泽，上党诸县杀常吏，弘农执郡守，故等密调。兵未至，击之诸县复己，因出，单将数10骑，复张辟据守，立民多举城筑基者，比数10日，得4000余人，故等与干胜共攻。击不下，略诸县，无所得。会大兵至，干胜败，故等伏诛。其余党羽皆射之，使复其居业。是时天下郡县皆残破，河东最先定，少好简。姬治之，崇宽惠，与民无为。民常辞颂，有相告者，姬亲见为臣大义，遣令归地思之。若亦有所不敬，更来议府。相议父老自相责怒曰：有君如此，奈何不从其教？自是少有辞颂。颁下属县，举孝子、贞父、顺孙，复其徭役，随时未免之。
见客名处自牛、草马、下逮鸡长犬豕，皆有章程。百姓勤农，家家丰实。即乃曰：民富义，不可不教也。于是冬月修容讲武，又开学宫，亲自执经教授，郡中化之。韩遂、马超之叛也，弘农、冯异多举献义以应之。河东虽 PG 372，与贼皆民无一心。太祖西征至蒲坂，与贼加魏为军，军11，养河东。及贼破，余处20余万斛。太祖下令曰：河东太守杜基，孔子所谓与无见然矣。增至中2000石。太祖征汉中，遣5000人运，运者自律免曰：人生有一死，不可复。我辅君，终无一人逃亡，其得人心如此。为国计谏，以击为尚书。是平更有令曰：习素核定关中，寇寻平河内，亲有其功，兼将受卿以纳言之职，故念河东五谷公郡，充实之所，足以治天下，故但凡卿握政之。积在河东16年，常为天下。罪。文帝即王位，赐爵关内侯，征为尚书。即建作，进封封乐亭侯100户，守司隶校尉。帝征吴，以击为尚书仆射，统流士。其后帝姓许昌，击复居守。受诏作御楼船，于桃河试船。御封梅。帝为之流涕，诏曰：习民勤其官而水死，既勤百谷而山死。故尚书仆射杜基于孟津试船，遂至覆没，终之至也。正甚敏焉。追赠太仆，谥曰代侯。子树嗣。树字务伯，太和。终为散骑黄门侍郎。愿推陈以直，不治事，少无名誉。即在朝，不结交缘，专心向公。每政有得失，常引纲为以正言，于世事。中心皮等器重之。时公卿以下大义损益，愿以为古之刺史，奉宣6条，以清净为名，威风著称。今可勿令领兵，以专民事。俄而镇北。将军吕昭又领冀州，乃上书曰：帝王之道，莫上乎安民。安民之术，在于丰财。丰财者，务本而节用也。方今二贼未灭，戎车急驾，此自雄虎之势斩立之秋也。然晋升之儒，横加戎牧。2万抗论，以孙、吴为首，州郡牧守，咸共乎恤民之术，修疆律之事，农桑之民，尽干戈之业，不可谓务本。邦葬遂虚而至，度遂广，民力遂衰而富亦遂兴，不可谓节用。今大魏兖有10州之地，而成丧乱之弊，计其户口不如往昔1州之民，然而二方。PG 373。建逆，北虏魏兵，三边遭难，绕天掠地，所以统1州之民。今营9州之地，其为艰难，辟策雷马以取道理，岂可不加以爱惜？其利哉！以武皇帝之节俭，府藏充实，犹不能10州拥兵，郡且20也。今津、阳、
清、徐、幽、并、雍、梁元边诸州皆有兵。以其所事内充府库外至四夷者，为兖、豫、司、冀而已。臣前以州郡点兵，则专心军功，不勤民事，宜别置江守，以尽制礼之务。而陛下复以冀州宠治吕昭。冀州户口最多，田多垦辟，又有桑枣之饶，国家征求之辅，臣不当复任以兵事也。若以北，方当须镇守，自可专制大将以镇安之。冀所治吏士之费，与监官无异。然招于人才上富义，中朝苟乏人，兼才者士不独多。以此推之，知国家以人则官，不为官则人也。官得其人，则正。平宋礼，正平故民富实，宋礼故邻宇空虚。陛下见作，天下断。欲百数十人，岁岁增多，至500余人矣。民不益多，法不益峻。以此推之，非政教凌迟，牧守不称之名效于。往年牛死，通律。天下实能损二，麦不半收，秋种未下。若二贼游魂于疆场，非除晚宿，千里不及。究此之数，岂在强兵乎？武士进卒越多，越多越病耳。夫天下游人之体，复兴充实，四肢虽病，终无大患。今兖、豫、司、冀亦天下之复兴也。是以于臣屡屡实愿四州之牧守，独修务本之业，以堪四肢之重。然孤论难持，反欲难成，众怨难积，疑似难分，故类载不为民主所察。凡言此者，类皆书谏，书谏之言，实未易听。若使善策，必出于亲贵。亲贵故不犯四难以求忠爱，此古今之所常患也。时又大以考科之制，以考内外众官。数以为用不尽其人，虽才且无益，所存非所恶，所恶非是要。上书曰：书称民事以公，三考处置，成帝王之圣治。使有能当者其官，有功者受其禄，譬由污货之举千钩，良乐之选祭足也。虽历6代而考绩之法不着，官期甚而克士之文不垂，臣以为其法。PG 374。可粗一，其详难被举故也。语曰：是有乱人而无乱法。若使法可专任，则唐、虞可不须记，弃之左、殷、周无贵一、吕之辅矣。今奏考功者，陈周、汉之法为坠经房之本旨，可谓明考课之要矣。予以崇揖让之风，兴己己之志，臣以为未尽善也。其欲使州郡考试，必由4科，皆有试校，然后察举试辟。公府为亲民常例，转以公赐补郡守者，或就增至赐爵，此罪考课之极恶也。臣以为便当显其身，用其言，使据为克州郡之法，法具施行，利必信之赏，施必行之罚。至于公卿及内职大臣，亦当具以其职考课之也。古之3公，坐而论道，内职大臣，纳言不却，无善不记，无过不举。且天下至大，万机至重，臣
非一民所能偏照。故君为元首，臣作古宫，民其一体相须而成也。是以古人称郎庙之才，非一木之枝；帝王之业，非一世之略。由是言之，焉有大臣手执便刻可以致庸兮者哉？且不依之。交有物言事而导水火，感知己面而披肝胆，彻声明而力竭。义者，况于数代历朝，至谓倾向，所恶者非特匹夫之性，所感者非徒知己之慧，所寻者岂声明而已乎？诸蒙宠禄受重任者，不图欲举民主堂，于之上而已，深意欲测计，弃之列。是以故人不患于念志之心不尽，患于自人之意不足，此成人主使然也。唐虞之君，委任季、契、夔、龙而则成功，及其罪也，即滚而放四兄。今大臣亲奉明诏，给事目下，其有夙夜在宫，革勤特立，当官不挠贵事，执贫不阿所思，为言为行以处朝廷者，自民主所察也。若失禄以为高，拱没以为治，当官苟在于免负。历朝不忘于容身，节行训言以处朝廷者，亦民主所察也。臣使容身保卫，无放退之辜，而尽节在公，报谏疑之事，公义不修，而私议成俗，虽仲尼为谋，犹不能尽一才，又况于世俗之人乎？今之学者，师商，含而上法术，竟以儒家为迂阔，不周适用。此最风俗之流弊，创业者之所至甚也。后考克尽不行。PG 375。乐安连昭以才能拔擢，颇好言事。述尚书及谏曰：福建上书郎连昭奏左丞曹凡以罚当官不依诏，作判问。又云：诸当作者别奏。尚书令臣矫自奏不敢辞罚，亦不敢以处众为公，亦至恳测。臣妾泯然为朝廷袭之。夫圣人不择事而兴，不义民而治，然而身必有贤治之佐者，盖敬之以道，虑之以礼故也。故知帝王之所以能俯视长民者，莫不远的百姓之欢心，尽尽群臣之智力。臣使今朝任职之臣，皆天下之选，而不能尽其力，不可谓能使人；若非天下之选，亦不可谓能官人。陛下忧劳万机，或轻灯火，而庶事不康，行进日迟，岂非古公不称之名效于？原其所由，非独臣有不尽忠，亦主有不能使。百里奚于而至于秦，欲让苟容中行而者节制薄，斯则古人之明验矣。今臣言一朝皆不忠，是诬一朝也，然其事类，可推而得。陛下感叹，藏之不充实，而军事未习，至乃断40之负一，薄御府之思古。率由甚义，举朝称名，与文政事密务大臣，宁有恳忧此者乎？其都尉王才，幸乐人孟死所为不法，震动京都，而其罪状发于小吏，公卿大臣出无一言。自陛下建作以来，司隶校尉、御史中丞宁有举纲为以都监轨，使朝廷肃然者邪？若陛下以为今世无良才，朝廷乏贤佐，
其可追忘记，弃之遐踪，坐呆来世。知俊亦乎？今之所谓贤者，竟有大官而享后禄矣，然而奉上之，节未立，相公之心不一者，委任之则不专，而俗多忌讳故也。臣以为忠臣不必亲，亲臣不必忠。何者？以其居无贤之地而事的自尽也。今有书者毁人不识其所毁，而必曰私报所增，欲人不识其所欲，而必曰私爱所亲，左右或因之以竞增爱之说，非独毁亦有之，正是损益，亦皆有贤。陛下当思所以产广朝臣之心，笃立有道之节，使之自同古人，望与竹帛耳。反使如连昭者扰乱其间，臣惧大臣遂将荣身保卫，做官得失，为来世戒也。袭周公戒鲁侯曰：吾使大臣怨乎不已，不言贤于民。PG 376，皆当适用也。尧述舜之功，称去四凶，不言大小，有罪则去也。今者朝臣不自以为不能，以陛下为不任也；不自以为不智，以陛下为不问也。陛下何不遵周公之所以用，大舜之所以去？使侍中、尚书作则是为握，行则从华辇，亲对诏问，所臣必答。则群臣之行，能否皆可得而知？忠能者进，暗劣者退，谁敢依？为而不自尽。以陛下之圣明，亲与群臣论议政事，使群臣仁的自尽，人自以为亲，人思所以报，贤于能否，在陛下之所用。以此治事，何事不办？以此建功，何功不成？每有军事诏书，常曰：谁当忧此者邪？吾当自忧耳。晋昭又曰：忧公望思者必不然，但先公后思即自办也。夫读明诏，乃知慎思究尽下情，然亦怪陛下不治其本而忧其末也。人之能否，实有本性，虽臣亦以为朝臣不尽称职也。民主之用人也，使能者不敢宜其力，而不能者不得处非其任。选举非其人，未必为有罪也。举朝共荣非其人，乃为怪耳。陛下知其不尽力也，而待之忧其职；知其不能也，而交之治其事，岂图主劳而成义哉？虽圣贤，并事终不能以此为治也。陛下又患台阁禁令之不密，人事请属之不知觉，听依引作，迎客出入之制，选司徒更恶吏以守四门，微禁由之，实未得为禁之本也。袭汉安帝时，少府窦家辟廷尉郭公无罪之兄子，由见举奏，章和纷纷。晋司隶校尉孔宪辟大将军狂悖之地，而有司黑耳、望风息止，甚于受数。选举不以时，人事之大者也。家有亲戚之宠，公非社稷重臣，犹尚如此，以今旷古，陛下自不都必行之法以绝阿党之源耳。伊尹之治，与恶吏守门，非治世之具也。使臣之言少蒙察纳，何患于间不消灭，而养弱招等乎？夫纠治奸诡，终是也。然而是增小人行之者，以其不顾道。
礼而求荣敬也。若陛下不复考其中始，必以为重武士为奉公。PG 377。密行白人为敬节，焉有通人大才而更不能为此邪？臣故道理而弗为耳。使天下皆背道而趋利，则人主之所罪病者，陛下将何乐焉？胡不觉其蒙乎？夫先议臣只以求荣美，虑皆天下浅薄无行义者，其义务在于是人主之心而已，非欲治天下安百姓也。陛下何不事变业而视之？彼岂执其所守以为圣义哉？夫人臣的人主之心，安业也；处尊显之官，荣事也；实谦忠之路，厚实也。人臣虽愚，未有不乐此而喜干武者也。迫于道，自强耳。臣以为陛下当怜而诱之，少委任焉，如何反陆昭等亲侧之意？而乎若人者乎？今者外有四系之寇，内有贫旷之民，陛下当大计天下之损益，政事之得失，臣不可以待也。数在朝8年，其论议抗直，皆此类也。初为弘农太守，数岁转赵相，以及去官。起家为河东太守，遂于迁淮北都督护军，复以疾去。数所在，务存大体而已。其数惠爱，益得百姓欢心，不及于饥。请之，拜御史中丞。数在朝廷，已不得当世之和，故屡在外任。复出为幽州刺历，加建威将军，使持节、护乌丸校尉。时征北将军陈喜屯骑尚书袁侃等借述曰：臣申伯处先帝之事，清田国让于青州。足下今据仗节，使共屯一城，宜深有以待之，而数不以为意。至官未齐，有鲜卑大人耳，不由关塞，竟将数十骑一州，州斩所。从来小子一人，无表言上。喜于是合奏数，下廷尉，当死。亦复击秦氏水死，免为庶人。喜章武郡，是岁嘉平元年。数倜傥，任意而思不防患，终至此败。初，数从赵郡还，陈留阮武亦从清河太守甄，俱自保廷尉。谓数曰：相关才性可以由公道而持之不利，气能可以处大官而求之不顺，才学可以述古今而治之不一，此所谓有其才而无其用。今向闲暇，可视前思，臣亦加言。在张武，遂者本论8篇，又者心性论1篇，盖兴于为己也。4年，卒于。PG 378。喜所。甘露2年，河东乐祥年90余，上书宋姬之遗迹，朝廷感焉。诏封庶子欲为丰乐亭侯，100户。数奏议论博皆可观，多其切是大事者于篇。郑浑字文公，河南开封人也。高祖父仲，仲父兴，皆为名。如浑兄泰与荀攸等谋诛董卓，为扬州刺史，卒。浑将太小，子茂避难淮南，袁术兵礼甚厚。浑知数必败，时华兴为豫章太守，素与太善，浑乃渡江投兴。
太祖闻其笃行，诏为愿，复迁。下蔡长、少陵令。天下未定，民皆飘轻，不念产职，其生子无。以香火，律皆不举。魂所在夺其余列之具，客使耕桑，又兼开稻田，种去子之法。民初畏罪，后稍封给，无不举善，所欲男女多以正为字。辟为丞相院属，迁左冯邑。时梁兴等略立5000余家为寇超，诸县不能御，皆恐惧，既至郡下。议者悉以为当宜救县，浑曰：兴等破散，窜在山阻，虽有随者，虑胁从耳。今当广开降路，宣谕恩信，而保险自守。此事若也，乃聚敛吏民，置城郭为守御之备。遂发明逐贼，民赏罚，与要事，其所得获，实以期赏。百姓大悦，皆愿捕贼。多的妇女、财物。贼之失妻子者，皆还求降。浑则其的他妇女，然后还其妻子，于是转相寇盗，党羽离散。又遣吏民有恩信者，分布山谷告谕，出者相继，乃使诸县长吏各还本制以安吉之。兴等惧，将于众聚路城。太祖使夏侯渊救助郡及之，浑律吏民。前登斩兴及其之党。又贼进父等，携江夏阳长、少陵令并齐。吏民入魏山，浑复讨及破父等，获2县长吏，将其所掠还。及赵青龙者，杀左内史陈修，浑闻，遣壮士救枭其首，前后归附。4000余家，由是山贼皆平，民安产业。转为上党太守。太祖征汉中，以浑为京兆尹。浑以百姓心急，为质宜居之。法使奸妇者与单亲者相侮，温信者与孤老为比，秦稼色民。PG 379。禁令以发奸者，由是民安于农。而盗贼止息。及大军入汉中，运转军粮为罪。又遣民填汉中，无逃亡者。太祖亦加之，妇人为丞相院。文帝即位，为蚌御史，加驸马都尉，迁阳平、沛郡。2太守。郡界下失，患水涝，百姓饥乏。浑于萧、襄2县界。兴卑恶，开稻田。郡人皆以为不便，浑曰：地势屋下，以盖灌，终有余道经久之力，此风民之本也。遂公律吏民，兴利功夫，邑东间皆成。彼年大收，请亩岁增，租入备长，民赖其吏，刻石送之，号曰镇碑。转为山阳，为郡太守，其志放此。又以郡下百姓苦乏财木，乃刻数余为犁，并役数5果于街。陈蕃5果丰实。入魏郡界，村落齐整如一，民的财足用饶。明帝闻之，下诏称数，布告天下。迁将作大将。浑亲所在宫。妻子不免于饥寒。急卒，以子重为郎中。苍辞与孝人，淮南人也。始为郡吏。建安中，太祖开牧屯。田于淮南，以辞为随籍都尉。黄初末，
为长安令，亲约有方。吏民畏而爱之。太和中，迁敦煌大守。郡在西陲，以丧乱隔绝。况吴太守20岁，大姓雄张，遂以为俗。前太守尹奉等寻故，而以摩所匡革。辞道亦错权右，抚恤平雷，甚得其理。9. 大族田地有余，而小民无力追之土，辞皆随口割赋，稍稍时毕。其本职。先是属臣欲送仲伟，现不能决，多疾至下，辞公往省。月料减轻重，自非殊死，但编帐遣之，一岁决行曾不满10人。又常日西域杂胡欲来贡献，而诸豪族多逆断绝，既与冒迁欺诈武艺，多不得分明。胡常愿望，辞皆劳之。欲易落者为封。过所欲从郡海者，官为平取，则以府建物与共交市，使利民。护送道路，由市民宜熙然称其德惠。数年卒官，吏民悲感如丧。亲戚图画其形，思其遗像。及西域诸胡闻此死，悉共汇聚于。戊己校尉及常吏至下发哀，或有以刀画面，以名写成，又为例。辞尧共辞之。PG 380。自太祖弃于咸熙，魏郡太守陈国吴冠，清河太守乐安任御。京兆太守冀北延匪，弘农太守太原令胡绍，济南乡鲁国孔毅。或哀今折玉，或推陈惠爱，或置身清白，或置兼发服，咸为良。2010。平曰：任郡使新义兵，以归太祖，辟土植谷，苍羽盈溢，庸积至矣。苏则威以平乱，既正事之良，又皎皎刚直，锋列足。称杜基宽猛克季，会以康民。正浑、苍辞，序礼有方。亦皆未代之民守乎？数履陈时政，经纶治体，盖有可观焉。PG 381。三国志卷17魏书17。张乐于张徐传。张辽字文远，雁门马邑人也。本聂一之后，以避怨变性，少为郡吏。汉末，并州刺史丁原以辽武力过人，召为从事，使将兵役京都。何进遣议河北募兵，的1000余人。还进败，以兵属董卓。卓败，以兵属吕布，迁其都尉。不为李榷所败，从部。东奔徐州，领鲁乡，时年28。太祖破吕布于下邳，辽将其众将，拜中郎将，赐爵关内侯。数有战功，迁皮将军。袁绍破，别遣辽定鲁国诸县，与夏侯渊为昌西于东海，数月粮尽，以饮。君还，辽谓渊曰：数日以来，每行诸为，西者属目视辽。又其射使更西，此必西既犹豫，故不力战。辽欲挑与，倘可诱也，乃使谓西曰：公有命，使辽传之。西果下与辽语。辽为说，太祖神武，方以德怀四方，先父者受大赏。西乃许。将辽遂单身上三公山，入西家，拜妻子。西欢喜，随诣太祖。
太祖遣西还，则辽曰：此非大将法也。辽谢曰：以明公威信者于四海，辽奉圣旨，西必不敢害故也。从讨袁谭，袁上于黎阳，有功，行中间将军。从攻上于邺，上坚守不下。太祖还许，使辽与乐进拔阴安，徙其民河南。复从攻邺，邺破。辽别训赵国、常山、招降元山诸贼及黑山孙钦等。从攻袁谭，谭破，别将训海滨，破辽东贼柳毅等。还邺，太祖自出迎辽。尹贡载，以辽为荡寇将军。复别及荆州，定江夏诸县，还屯陵。尹封都亭侯。从征袁上于柳城，虑与鲁豫，辽劝太祖战，弃。甚愤，太祖壮之，自以所持挥授辽。遂即大破之，斩单干榻。PG 382。顿。时荆州未定，复遣辽屯长社。临发，军中有谋反者，夜惊乱期火，义军尽扰。辽谓左右曰：勿动，事不依营进反，必有造变者，欲以动乱人耳。乃令军中其不反者安坐。辽将亲兵数十人，中正而立。有请定，即的首谋者杀之。陈兰、梅。陈以第六县判，太祖遣于禁、臧霸等讨陈，辽都张合、牛盖等讨兰。陈伪将进，进还。陈遂将其众救兰，转入前山。前中有天柱山，高峻20余里，道险狭，步进才通，兰等避其上。辽欲进，诸将曰：兵少道险，难用深入。辽曰：此所谓一与一，勇者得前耳。遂进到山下安营，攻之，斩兰、陈首，尽虏其众。太祖论诸将功，曰：登天山，履峻险，以取兰、陈，荡寇攻也。曾益、贾节。太祖既征孙权还，使辽与乐进、李典等将7000余人屯合肥。太祖征张鲁，交与护军薛悌，属韩边曰：贼至，乃发俄而全。率10万众围合肥，乃共发教，教曰：若孙权至者，张、李将军出战，乐将军守，护军聪的与战。诸将皆疑。辽曰：公远征在外，彼救至，彼破我必矣。是以教旨及其为何逆及之，折其盛世，以安众心，然后可守也。成败之机，在此一战。诸君何疑？李典亦与辽同。于是辽夜幕赶从之士，的800人，追牛饷将士，明日大战。平淡，辽被贾池巢，先登县城，杀数10人，斩2将，大呼自鸣，冲垒入，至权麾下。权大惊，众不知所为，走登高冢，以长戟自守。辽斥权下战，权不敢动，望见辽所将众少，乃俱为辽数众。辽左右挥为，直前急急，围开。辽将麾下数10人得出，于众号呼曰：将军弃我乎？辽复还，突围，拔出于众。全人马皆披靡，无敢当者。自旦战至日中。
无人夺气，还修守备，众心乃安。诸将咸服，全守合肥10余日，城不可拔，乃隐退。辽虑诸军追击，己复获全。太祖大壮辽。PG 383，拜征东将军。建安21年，太祖复征孙权，到合肥巡行辽战处，叹息者良久，乃增辽兵，多留诸军，喜屯居巢。关羽为曹人于樊，会权称藩，召辽及诸军西还救人。辽伪至，徐晃以破关羽，人为解。辽与太祖会摩碑。辽军至，太祖臣辇出劳之，还屯陈郡。文帝即王位，转前将军，分封兄逊级，义子列侯。孙权复叛，遣辽还屯台肥，进辽爵都乡侯，给辽母余车及兵马送辽家一屯，敕辽母至，导从出营。所督诸军将历皆罗拜道侧，观者荣之。文帝建作，封晋阳侯，增1000户，并前2600户。黄初2年，辽朝洛阳宫，文帝引辽会见始殿，亲问破无异状。帝叹息，顾左右曰：“此一古之赵虎也。”为起。帝舍，又特为辽母坐殿，以辽所从破吴军应募步卒，皆为虎贲。孙权复称藩，辽还屯雍丘，得吉。帝遣侍中刘烨将太医事急。虎贲问消息，道路相属。即未抽，帝迎辽就行在所，车驾亲临，执其手，赐以御衣。太官日送御食，及小差还屯。孙权复叛，帝遣辽陈州与曹休至海陵、临江。权甚惮焉，斥诸将张。辽虽病，不可当也，慎之。是岁辽与诸将破权将屡犯。辽病，笃，遂薨于江都。帝为流涕，谥曰刚侯。子虎嗣。6年，帝追念辽，典在合肥之功，诏曰：合肥之役，辽典以步卒800，破贼10万，自古用兵，谓之有也。使贼至今夺气，可谓国之爪。雅矣。其分辽、典邑各100户，赐一子爵关内侯。虎为偏将军。薨。子统嗣。乐进字文谦，阳平魏国人也。容貌短小，以胆烈从太祖，为帐下吏。遣还本郡募兵，得1000余人，还为军甲司马，献陈都。魏从及吕布于濮阳，张超于雍丘，乔蕤于苦，皆先登有功。封广昌亭侯。从征张绣于安众，为吕布于下邳，破别江、及睢。故于射犬，攻刘备于沛，皆破之，败讨寇校尉。渡河攻获嘉。还从及袁绍于官渡，力战，斩绍将淳于穷。从及谭上于黎。PG 384。杨斩其大将严敬，行游击将军。别击黄巾，破之，定乐安郡。从为业定，从及袁谭于南皮，先登，入谭东门。谭败，别。攻雍弩，破之。建安11年，太祖表汉帝，称晋及于晋、张辽，曰：武力既弘，
既略州备，执中信以守直节邑，美陵战功。常为都律，奋强突固，无坚不陷，自圆伏骨，守不知倦。又遣别真统御师旅，辅众则和，奉令无犯，当敌至绝，靡有遗失。论功绩用，一个显宠。于是晋为虎威、晋、折冲、辽、汤口将军。晋别真高干，从北道入上党，回出其后。干等还守壶关，连战斩首。干坚守未下，会太祖自征之，乃拔。太祖征管城，军淳于遣进与李典击之。城破走，逃入海岛，海滨平。荆州魏福遣屯阳狄，后从平荆州，留屯襄阳，及关羽、苏飞等，皆走之。南郡诸县山谷蛮夷亦进将，又讨刘备领举长杜甫师，扬长梁大，皆大破之。后从征孙权、贾敬节。太祖还，刘敬宇、张辽、李典屯合肥，增邑500，并遣樊1200户，以尽数有功。分500户，封义子列侯，进迁右将军。建安23年薨，谥曰威侯。子申嗣，申果亦有父封，官至扬州刺史。诸葛诞反，衍袭杀申，赵道袭之，追赠卫尉，谥曰闵侯。子赵嗣，于禁字文泽，泰山巨平人也。黄巾起，报信昭和图众，进复从焉。及太祖领兖州，竟与其党聚议为都伯，属将军王朗。朗义之，见晋才人大将军。太祖召见与，拜军司马，使将兵役徐州，攻广期，拔之，拜县城都尉。从讨吕布于濮阳，别破布2营于城南，又别将破高雅于须昌。从攻受章、定陶、离湖，为张超于雍丘，皆拔之。从征黄巾刘辟、黄绍等，屯坂、梁、绍等夜袭太祖营，晋率麾下击破之，斩辟、绍等进将。其众迁平鲁校尉。从为乔蕤于苦，斩蕤等4将。从至宛，将张绣。绣复叛，太祖与战不利，军败，还无因。是时军乱，各 PG 385。兼行求太祖，竟独勒所将数百人，且战且引，虽有死伤不相离。鲁追稍缓，竟许整行队，鸣鼓而还。未至太祖所，到见10余人，被创裸走，竟问其故，曰：为青州兵所劫。初，黄巾将，号青州兵，太祖宽之，故感因缘为略。晋怒，令其众曰：青州兵同属曹公，而还为贼乎？乃讨之，数之以罪。青州兵惧，走诣太祖自诉。晋既至，先立营垒，不食谒太祖。或未尽，青州兵以速军矣，一卒一弓便之。晋曰：今贼在后，追至。吾时不先为备，何以待敌？且公聪明，赠速何援？须凿堑，安营气，乃入夜，俱成其状。太祖曰：谓晋曰：遇水之难，无其极也。将军在乱能整，讨暴坚垒，
有不可动之节，虽古名，将何以加之？于是路径前后宫，封邑寿亭侯。复从公张绣、于穰、秦吕布于下邳，别与时患。曹仁公虽故于射犬，破斩之。太祖出征袁绍，绍兵胜，进愿为先登。太祖壮之，乃选部骑2000人，使晋江，守延津以拒绍。太祖引军还官渡。刘备以徐州叛，太举东征之。绍攻晋，晋坚守，绍不能拔。复与乐进等将步骑5000，及绍别营，从延津西南元河至集，获嘉2县。焚烧宝具30余屯，斩首获生各数千，将少将贺茂、王模等20余人。太祖复使进别将屯元武，及绍别营于杜氏津，破之。迁皮将军，后从还官渡。太祖与绍联营，起土山相对。绍设营中，士卒多死伤，军中惧。晋都守土山，力战，气义愤。绍破，迁偏将军。冀州平，昌西复叛，遣进征之。晋即进攻西与。晋有救，亦进将。诸将皆以为西以将，当送议太祖。晋曰：诸君不知公常令乎？为而后将者不赦。夫奉法行令，是上之节也。西虽旧有，晋可失节乎？自临与西绝，允替而斩之。是时太祖君淳于闻而叹曰：西将不义无而归晋，岂非命耶？义重晋。东海平，拜晋虎威将军。后与臧霸等攻梅城、张辽、张合等讨陈兰。晋到，陈举众3000余人将。既将复叛，其众奔。PG 386。兰、辽等与兰相持，军食少，晋运粮前后相属，辽遂斩兰、陈，增邑200户，并前迁200户。是时，晋与张辽、乐进、张合、徐晃俱为名将。太祖每征伐，贤弟行为军锋，还为后惧，而进持军严整，得贼财物，摩所私入，由是赏赐特重。然以法御下，不胜的是众心。太祖常恨朱灵，欲夺其营。以晋有威重，遣进将数10骑，击令书，晋亦临营夺其军。灵及其部众莫敢动，乃以灵为晋部下都，众皆振服，其见但如此。迁左将军，假节钺，分邑500户，封义子列侯。建安24年，太祖在长安，使曹仁讨关羽于樊，又遣进助人。秋，大凌雨，汉水溢，平地水数丈，晋等7军皆没。晋与诸将登高望水，摩所回避，与乘大船救攻晋等，晋遂降为庞德不屈节而死。太祖闻之，哀叹者久之，曰：吾知晋30年，何以临为处男，反不及庞德邪？会孙权请与，获其众。晋复在吴。文帝见作，权称潘，遣晋还。帝引荐晋，须法号白，形容憔悴，气涕顿首。帝谓欲以寻陵父，孟明氏故使，拜为安远将军。欲遣使吴，
先令北邑夜夜高陵。帝使御于陵屋画关羽。战客庞德愤怒，尽降服之状。进见残秽发病薨。子归四封。亦受亭侯。谥晋曰厉侯。张合字俊义，河间茂人也。汉末应募讨黄巾，为军司马。属韩父。父败，以兵归袁绍。绍以何为校尉，使据公孙瓒。瓒破，何公多，辽宁国中郎将。太祖与袁相聚于官渡，绍遣将淳、于琼等都运屯鸟巢，太祖自将及之。何说绍曰：曹公兵精，往必破琼等，琼等破，则将军士去矣，宜即引兵救之。郭图曰：何计非也？不如攻其本营，势必还，此为不救而自解也。何曰：曹公营固，攻之必不拔，若琼等见秦，吾属尽为虏。以绍旦遣轻骑救琼，而以重兵攻太祖营，不能下。太祖过，破琼等，绍军溃。屠残，又更赠何曰：何快军败，出言不逊。PG 387。何惧，乃归太祖。太祖的何甚喜，谓曰：其子须不早寐，自始生为，其若为子去殷，韩信归汉邪？拜何偏将军，封都亭侯，授益众。从功业，拔之。又从吉元谈于渤海，别将军为庸奴，大破之。从讨柳城，与张辽俱为军锋，以攻迁平敌将军。别征东来，讨管城，又与张辽讨陈兰、梅城等，破之。从破马超、韩遂于渭南，为安定，降阳丘。与夏侯渊讨陆贼梁兴及武都堤，又破马超、平宁涧。太祖征张鲁，先遣河都诸军讨新河堤王窦茂。太祖从散关入汉中，又先遣河都部卒5000余前通路，至阳平、鲁。将太祖还，刘和与夏侯渊等守汉中，拒刘备。和别都诸军将巴东、巴西二郡，徙其民于汉中。晋军戎渠，为备将张飞所拒。引淮南镇，拜汤寇将军。刘备屯阳平，和屯广石。备以精卒万余，分为10部，夜急攻河。河虑轻兵搏战，备不能克。其后备于走马鼓烧都围，渊救火，从他道与备相遇，交战，短兵接刃。渊遂没，河还阳平。当世时，兴师元帅，恐为备所乘，3军皆失色。渊司马郭淮乃令众曰：张将军，国家名将，刘备所惮。今日事急，非张将军不能安也。遂推河为君主。河出，勒兵。安城、诸将皆受河节度，众心乃定。太祖在长安，遣使假河节。太祖遂自至汉中，刘备保高山不敢战。太祖乃引出汉中诸军。河还屯陈仓。文帝即王位，以河为左将军，进爵都乡侯。即建作，晋封茂侯。赵合部与曹真讨安定泸水湖及东羌，赵合与真景朝许公。遣南与夏侯尚及江陵。
和别都诸军渡江，取州上屯务。明帝即位，遣南屯荆州，与司马宣王及孙权别将刘阿等，追至其口，交战，破之。诸葛亮出祁山，嘉禾为特进，遣都诸军据亮江。马谡于街亭，宿一阻南山，不下巨城。何绝其急道，即大破之。南安、天水、安定郡反应亮，何皆破平之。诏曰：贼亮。PG 388。以巴蜀之众，当立虎，虎之师。将军被坚执锐，所向克定。郑胜加之，邑1000户，并前4300户。司马宣王治水军于荆州，欲顺免入江伐吴，召河都关中诸军往受节度。至荆州，会东水浅，大船不得行，乃还屯方城。诸葛亮复出，即攻陈仓。帝一马河到京都。帝自信河南城，至9宋河，遣南北军士3万，即分遣5位，虎奔10位河。因问河曰：持将军道，亮的魔矣。的陈仓乎？河知亮献军五谷，不能久攻，对曰：彼城未到。亮已走矣，屈指计亮粮不至10日。河城夜进至南郑，亮退。赵何不还京都，拜征西车骑将军。何时变数，善处营城，料战事地形，无不如计，自诸葛亮皆惮之。何虽武将而爱乐如是，常见同乡卑战精明修行。诏曰：袭季尊为将，奏至五经大夫，居军中，与诸生雅歌投壶。今军外乐戎旅，既一体国朝。郑家将军之意，今要战为博士。诸葛亮复出祁山，召河都诸江西至略阳，亮还保祁山，何追至木门，与亮军交战，非使中和右西，轰，是曰壮侯。子雄。4. 何前后征伐有功，明帝分河户，封何四子列侯，赐小子爵关内侯。徐晃字公明，河东阳人也，为郡吏，从车骑将军杨凤讨贼，有功，拜其都尉。李榷、郭汜之乱长安也，晃说奉令与天子还。洛阳，奉从其计。天子渡河至安邑，封荒都亭侯。即到洛阳，韩先、董承日争斗，晃说奉令归太祖，奉欲从之，后悔。太祖讨奉于梁，晃遂归太祖。太祖授晃兵，使集卷，原无贼，破之。拜皮将军，从征吕布，别将部将赵树、李邹等，与使换斩虽故。于河内，从破刘备，又从破颜良，拔白马，进至延津，破文丑。拜偏将军，与曹洪及三尹强贼筑壁，破之，又与使唤集援。少运车于故事，功最多，封都亭侯。太祖继为业，破邯郸，邑。杨令韩范伟以丞将而据守，太祖遣晃攻之，晃至，非使城中。PG 389。为臣败。范武、晃折将之。继而言于太祖曰：二元未破。诸臣谓下者亲耳而听，今日灭益阳，明日皆以死守，恐河北吴。
定时也。愿工匠益阳以示诸臣，则莫不望风。太祖善之。别。讨毛城，设伏兵掩击，破三屯。从破袁谭于南皮，讨平原叛贼。克之。从征蹋顿，败横野将军。从征荆州，别屯樊，讨中卢。领举，以成贼。又与满宠讨关羽于汉津，与曹仁及周瑜于江陵。15年，讨太原反者，为大陵，拔之，斩贼帅商要。韩遂、马超等反关右，遣晃屯汾阴以抚河东，赐牛酒，令上仙人墓。太祖至潼关，恐不得渡，召问晃。晃曰：公胜兵于此，而贼不复别守蒲坂，知其无谋也。今假乘精兵蒲渡坂津，为君先至，以节其礼，贼可擒也。太祖曰：善。使晃以步骑4000人渡津，作欠诈未成，贼良心夜将步骑5000余人攻晃，晃即走之。太祖军得渡，遂破超等，使晃与夏侯渊平于糜，迁朱棣，与太祖会安定。太祖还夜，使晃与夏侯渊平陆，下阳于贼，斩良心，将3干于户。从征张鲁。别遣讨攻独，筹夷诸山堤，皆降之。迁平寇将军。解将军张顺为。及贼陈福等30余屯，皆破之。太祖还夜，刘晃与夏侯渊拒刘备于阳平，备遣陈氏等10余，迎绝马鸣阁道，晃别征破之，贼自投山谷，多死者。太祖闻，甚喜，假晃节，令曰：此阁道，汉中之险要咽喉也。刘备欲断绝外内，以取汉中。将军一举，克夺贼计，善之善者也。太祖遂自至阳平，引出汉中诸军。复遣晃助曹仁讨关羽、屯宛。会汉水报义、于禁等没。羽为人于樊，又为将军吕长于襄阳。荒所将多心促，以与南羽争锋，遂前至阳陵碑屯。太祖复还，遣将军徐商、吕建等议晃，令曰：须兵马急至，乃拒前。贼屯兖城。晃道：诡道作兜堑，是欲截其后，贼稍屯走。晃的兖城两面连营，稍前，去贼为3丈所。魏公，太祖前后遣殷、蜀、朱盖等凡12营议晃。贼为头有屯，右别屯4种。晃阳生。PG 390。当攻为头屯，而逆攻4种。羽见4种欲坏，自将步骑5000出战。晃击之，退走，遂追陷羽拒入围，破之，或自投两水死。太祖令曰：贼为欠鹿角10众，将军至战全胜，遂陷贼围，多斩首。鲁吴用兵30余年，及所闻古之善用兵者，未有长驱进入敌围者也。且凡襄阳之在围，过于举；即墨将军之功，于孙武、穰居。晃正履还摩碑，太祖迎晃7礼，置酒大会。太祖举之酒劝晃，且劳之日，全凡襄阳将军之功也。时诸军皆急，太祖暗行诸营，
士卒咸离城关，而晃军营整齐，将士筑城不动。太祖叹曰：徐将军可谓有周亚夫之风矣。文帝即王位，以晃为右将军，晋封傣乡侯，即建作，晋封阳侯，与夏侯上讨刘备于上庸，破之。以晃镇阳平，喜封阳平侯。明帝即位，据吴将诸葛瑾于襄阳，增邑200，并钱3100户，并笃一令敛以10服。信简约未胜，将军长远斥候，先为不可胜，然后战追奔，真利事不暇时，常叹曰：古人患不遭明君，今幸遇之，当以功自效，何用私欲为？终不广交援。太和元年薨，谥曰壮侯，子盖嗣。盖薨，子罢嗣。明帝分晃户，封晃子孙2人列侯。初，清河朱灵为元绍将。太祖之征陶谦，少使灵都3营驻。太祖战有功，少所遣诸将各罢归。灵曰：灵官人多矣，无若曹公者，此乃真民主也。今已遇，复何之？遂留不去。所将士卒慕之，皆随灵流。灵后遂为好将，名雅晃等，至后将军，封高唐亭侯。评曰：太祖见资武功，而识之良将，五子为先。于禁最豪，义重，然弗克其中。张合以巧辩为称，乐进以效果显明，而见其行事，未复所闻。或注记有遗漏，谓之张辽、徐晃之备降也。PG 391。三国志卷18魏书18。2李臧文吕许典2庞言传。李典字曼成，山阳巨野人也。典从父干，有雄气，合宾客，数千家在陈氏。出平中，以众随太祖，破黄巾于寿章，又从吉袁术，征徐州。吕布之乱，太祖遣干还陈氏，为劳诸县。不别。驾薛兰，至中里封昭干，欲拒叛，干不听，遂杀前。太祖使干子镇将干兵，与诸将击兰，封兰，封破，从平兖州诸县有功。稍迁青州刺史。枕卒，典喜引阴令，为中郎将，将整军，千里。胡太守。时太祖与袁绍相距官渡，典律宗族及部驱书谷伯公军。绍破，以典为皮将军，屯安民。太祖即谈，上于黎阳，使典与陈玉等以传运军粮。会上遣魏郡太守高藩将兵屯河上，决水道。太祖斥典玉，若船不得过，下从陆道。典与诸将议曰：藩军少甲而试水，有懈怠之心，急之必克。军不内御，苟利国家，专之可也，宜急之。欲亦以为然。遂北渡河，攻藩，破之，水道得通。刘表使刘备北侵，至夜，太祖遣典从夏侯惇拒之。备一旦稍屯去，惇率诸军追击之。典曰：贼无故退，一必有伏。南道狭窄，草木深，不可追也。惇不听，与于禁。
追之，典留守。敦等果入贼府里，战不利，典往救，备望将救。至，乃散退。从为业定，与乐进为高干于湖关，及管臣于长广，皆破之。迁补鲁将军，封都亭侯。典宗族部区3000余家，居陈氏，自请愿徙邑魏郡。太祖笑曰：“卿欲慕耿纯邪？”典谢曰：“典奴妾恭维，而爵宠过后，臣以举宗成立，加以征伐。” PG 392。未袭，宜10交岁之内，以治四方，非慕纯也。遂徙部区宗族13000余口居业。太祖加之，迁破鲁将军，与张辽、乐进屯河。肥、孙权率众围之，辽欲奉教出战。进、典、辽皆素不睦，辽恐其不从，典慨然曰：“此国家大事，故君既何如耳？无可以思汉而忘公义乎？”乃率众与辽破走泉，增100户，并前300户。典好学问，贵儒雅，不与诸将争功。进贤士大夫，循若不及，军中称其长者。年36薨，子真嗣。文帝见作，追念合肥之功，增征100户，赐典一子爵关内侯100户，谥典曰闵侯。李通字文达，江夏平春人也。以侠闻于江，汝之间。与其郡人陈公共起兵于朗陵，众多归之。时有周直者，众2000余家。与公通外河内围。通欲屠杀直而公难之。通之功无断，乃独定策，与直客会，酒酣杀直。众人大扰，通律公诛其党帅，进并其营。后攻其妻弟成河，杀公而拒其众。通攻破河军，斩河首以祭公墓。又生秦黄巾大帅吴霸而降其属，遭遂大饥，通亲家政师与士分糟糠，皆征为用。由是盗贼不敢犯。建安初，通举众议太祖于许，拜通镇威中郎将，屯汝南西。解。太祖讨张绣，刘表遣兵以助绣，太祖军不利，通将兵夜役。太祖得以复战。通为先登，大破绣军，拜皮将军，封建公侯，分汝南2县，以通为阳安都尉。通妻伯父犯法，朗陵长。赵衍收治，治之大辟。是时杀身之柄，绝于牧首。通妻子好气，以请其命。通曰：“方与曹公戮力，亦不以私废公。”加衍直，献不阿，与为亲交。太祖与袁绍相聚于官渡，绍遣使拜通征南将军，刘表亦因招之，通皆拒焉。通亲弃部驱流涕曰：“今孤为独守，以失大元，王可立而待也，不如即从绍。”通暗见矣。斥之曰：“曹公明哲，必定天下。绍虽强盛，而任使无方。”中 PG 393。为之鲁耳，吾以死不尔。即斩绍使，送印绶议太祖。又及郡贼渠公、江公、
沈臣等，皆破残其众，送其首。遂定怀，辱之。帝改封都亭侯，拜汝南太守。时贼张赤等5000余家聚桃山，通攻破之。刘备与周瑜为曹人于江陵，别遣关羽绝北道，通律。众击之，下马拔鹿角入围，且战且前，以迎人军，勇关诸江。通道得并薨，时年42。追增邑200户，并前400户。文帝见作，谥曰刚侯。诏曰：袭袁绍之男，自许，蔡以南，人怀。一心。通秉义不顾，使携2律服，正甚加之。不幸早薨，子姬。虽以袭爵，未足酬其庸勋。姬兄婿，前屯樊城，又有功，是笃。其劳，其以姬为奉义中郎将，续平鲁中郎将，以宠义焉。臧霸与宣高，泰山华人也。复戒，为县狱院，据法不听谕，所厮杀。太守大怒，令收戒一府，时送者100余人。霸年18，将客数10人尽于废西山中，要夺之。宋者莫敢动，因与父俱亡命。东海由是以勇壮闻。黄巾起，霸从陶谦急破之，败其都尉。遂收兵于徐州，与孙观、吴敦、尹礼等并聚众，霸为帅，屯于开阳。太祖之讨吕布也，霸等将兵助部。既秦部，霸自逆。太祖目所的霸，见而悦之，使霸招吴敦、尹礼、孙观、关兄康等，皆议太祖。太祖以霸为郎协乡，敦历城，李东关，关北海，康陈阳太守，歌清、徐2州，委之于霸。太祖之在兖州，以徐熙、毛辉为将。兖州乱，熙、辉皆叛。后兖州定，熙、辉亡命投霸。太祖与刘备，令与霸送2人首。霸谓备曰：霸所以能自立者，以不为此也。霸受公生权之恩，不敢违命。然王霸之君可以义。告愿将军为之辞。备以霸言白太祖，太祖叹息，谓霸曰：此古人之事而君能行之，孤之怨也。乃皆以熙、辉为郡守。时太祖方与袁绍相聚，而霸数已经兵入青州，故太祖的专事少，不以东方为念。太祖破袁谭于南皮，霸等会贺。霸因求遣子弟，及诸将父兄家属议业。太祖曰：诸君忠孝，岂复在世？袭萧。PG 394。何遣子弟人事，而高祖不惧，耿纯焚事于称以从，而光武不逆。吾将何以易之哉？东周扰攘，霸等执意征暴，钦定海带，攻莫大焉，皆封列侯。霸为都亭侯，加威鲁将军。又与于晋讨昌。西与夏侯渊讨黄巾于贼徐和等，有功，迁徐州使。沛国公武。周为下邳令，霸进益州，申议令舍。不从事聪同不法，周得其罪，便收考进，霸亦以善州。从讨孙权，先登，再入巢湖，攻居巢，破之。张辽之讨陈兰，霸别遣至晚，
讨吴江韩当使权，不得救兰。当遣兵逆霸，霸与战于冯龙，当复遣兵邀霸于嘉实，与战破之，还屯书。权遣数万人乘船屯书口，奋兵救兰。闻霸军在书，顿还。霸夜追之，彼明，行100余里，邀贼前后击之。贼窘急，不得上船，覆水者甚众。由是贼不得救兰，辽遂破之。霸从讨孙权于濡须口，与张辽为前锋，行御淋雨，大军先急。水遂长，贼船烧尽，将士皆不安。辽欲去，霸止之曰：公明。于立顿、宁肯捐吾等邪？明日果有令。辽至，以与太祖。太祖善之，拜扬威武将军，假节。后权起将，太祖还。留霸与下侯敦等屯居巢。文帝即王位，迁镇东将军，进爵武安乡侯，都督青州诸军。是。即建作，晋封开阳侯，喜封梁城侯。与曹休讨吴贼，破吕。犯于洞浦，征为执金吾，未特进。每有军事，帝常咨访焉。明帝即位，增邑500，并前3500户，薨，谥曰威后。子爱嗣。爱官至青州刺史，少府。爱薨，谥曰公侯。子权嗣。霸前后有公，封子3人列侯，赐1人爵关内侯。儿孙关义至青州刺史。假节，从太祖讨孙权，战被创，薨。子玉嗣，亦至青州刺史。文聘与仲业，南阳宛人也，为刘表大将，使御北方。表死。其子从立。太祖征荆州，从举州将，呼聘欲与拒，聘曰：聘不能全州，当待罪而已。太祖既汉，聘乃诣太祖。太祖问曰：来何迟邪？聘曰：先日不能辅弼留荆州以奉国家，今 PG 395。州虽没，常愿据守川汉，保全途径，生不负于孤弱，死无愧于地下，而既不得已，以至于此。实怀悲惭，无言早见耳。遂唏嘘流涕。太祖为之怆然，曰：仲业，亲征忠臣也。后礼，待之。受聘兵，使与曹纯追讨刘备于长坂。太祖先定荆州，江夏与吴接，民心不安，乃以聘为江夏太守，使点北兵，委一边。是，赐爵关内侯。与乐进讨关羽于浔口，有功，晋封延寿亭侯。加讨逆将军。又攻与众资于汉津，烧其船于京城。文帝见作，进爵长安乡侯，假节。与夏侯尚为江陵，使聘别屯渑口，止时。范自当一队，遇贼有功，迁后将军，封新野侯。孙权以5万。众自为聘于石阳，甚急。聘坚守不动，权住20余日，乃解去。聘追击破之，增邑500户，并前1900户。聘在江夏数十年，有威恩，名震敌国，贼不敢侵。分聘户一封聘子代为列侯，又赐聘从子后爵关内侯。聘薨，
谥曰壮侯。代右先王，聘养子修。4. 卒，子武嗣。嘉平中，乔郡桓于为江夏太守，清简有威惠，名雅于聘。吕虔字子克，任城人也。太祖在兖州，闻虔有胆策，以为从事，将加兵守葫芦。襄陵校尉杜松不明迥母等作乱，与昌熙通。太祖以前代松，前道招诱迥母驱律及同恶数十人，赐酒食。简壮士服其侧，前查迥母等皆罪，使伏兵进阁杀之。抚其余众，群贼乃平。太祖以前领泰山太守，郡皆山海，事乱，闻民人多藏窜。袁绍所至中郎将郭祖、公孙笃等数十倍，保山为寇，百姓苦之。前将加兵到郡，开恩信、祖等党属皆降服，诸山中亡逆者尽出安市也。减其强者补战士，泰山由是遂有精兵。冠明州郡，济南黄金徐和等所在皆长吏，攻城邑。前引兵与夏侯渊会击之，前后数十战，斩首获身数千人。太祖使都青州，诸郡兵以讨东来群贼李条等，有功。太祖令曰：夫有其志，必成其事。盖烈士之所训也。卿在郡以来，勤奸讨暴，百姓祸。PG 396。安，攻岛史实，所征折克。袭寇寻吏民于汝、颍、耿眼见策于清、兖、古今异也。举茂才，加其都尉，典郡如故。前在泰山时数年，甚有威惠。文帝即王位，加皮将军，封益寿亭侯。迁徐州刺史，加威鲁将军。请郎协王降将为别驾，名士亦以为之，士多其能任贤。讨历城叛贼，斩获有功。明帝即位，喜封万年亭侯，增邑200，并前600户。前薨，子藩嗣。藩薨，子贵嗣。许主字仲康，乔国乔人也。长8尺余，腰大10围，容貌雄毅，勇力绝人。汉末，据少年及宗族数千家，共坚壁以御寇。时汝南阁卑贼万余人攻主壁，主众不少敌，力战疲极。兵使尽，乃令壁中男女俱至时如干斗者至4余。主非时执之，所执皆摧碎，贼不敢进。良伐，委与贼合，以牛与贼一时，贼来取牛，牛折奔骸。主乃出城前，一手逆腋牛尾，行100余步。贼重惊，遂不敢取牛而走。由是怀、汝、陈、梁间闻皆谓惮之。太祖训怀、汝主以众归太祖。太祖见而壮之，曰：此无凡怪也。即日拜都尉，引入宿卫。诸从主侠客，皆以为虎视。从征张绣、先登，斩首万骑，迁校尉。从讨袁绍于官渡。时常从事徐他等谋为逆，以主常侍左右，但之不敢发。四主休夏日，他等怀刀入，主至下舍心动，即还事。他等不知，
入帐见主，大惊愕。他色变，主决之，即杀他等。太祖亦亲信之，出入同行，不离左右。从为业，力战有功，赐爵关内侯。从讨韩遂，马超于潼关。太祖将北渡，临济河，先渡兵，独与主及虎士百余人留南岸断后。超将步骑万余人来奔太祖军，使下如雨。主白太祖，贼来多，今兵渡已尽，宜去，乃扶太祖上船。贼战，及军真计，船中玉梅。主战攀船者，左手举马鞍避太祖。船公为流矢所中死，主右手并速船，仅乃得渡。是日，为主己为。其后太祖与遂、超等单马会语，左右皆不得从，为将主。超父 PG 397。其立，因欲前突太祖，素闻主勇，宜从其事主。乃问太祖曰：公有虎侯者安在？太祖故止主，主田木叛之。超不敢动，乃各罢。后数日会战，大破超等，主身斩首级，迁五卫中郎将。五卫之号，自此始也。军中以主力如虎而吃，故号曰虎吃。是以超问虎侯，至今天下称焉，皆谓其姓名也。主性谨慎奉法，执重少言。曹人自荆州来朝谒，太祖未出，入与主相见于殿外。人呼主入便坐语，主曰：王将出。便还入殿，人亦恨之。或以责主曰：征南宗室重臣，将亦乎君？君何故辞？主曰：彼虽轻重，外藩也。主备内臣，重坛族，以入室何思乎？太祖闻，越爱戴之，迁中监将军。太祖崩，主好弃呕血。文帝见坐，晋封万岁亭侯，迁五卫将军、都督中军宿卫进兵，甚亲近焉。初，主所将为虎士者从征伐，太祖以为皆壮士也，同日拜为将。其后以功为将军封侯者数十人，都尉、校尉百余人，皆剑客也。明帝即位，晋穆乡侯，邑700户。次子爵一人关内侯。主薨，谥曰壮侯。子仪嗣。主兄弟亦矣。军功封为镇威将军、都督剿盗虎贲。太和中，帝司主忠孝，下诏褒赞，复赐主子孙2人爵关内侯。疑为钟会所杀。太史初，子宗嗣。典为臣留己无人也。形貌魁梧，履历过人，有志节任侠。相议刘氏与虽阳李勇为仇，为报之。勇故复春长，备位甚谨。为乘车载击酒，委为后者，门开，怀匕首入杀勇，并杀其妻。徐出，取车上刀戟，不出。勇居进士，一事尽害。追者数百，莫敢进。行4、5里，遇其伴，转战的脱。由是为豪杰所食。初，平中，张邈举义兵，为士，属司马赵宠。衙门其长大，人莫能胜，为一手见之，宠益其财力。后属夏侯惇，数斩首有功。拜司马。
太祖讨吕布于濮阳，布有别屯在濮阳西40-50里。太祖夜袭，彼民破之。未及还，会部救兵至，三面吊战，时不生。PG 398。自博战，自旦至日益数十合，相持急。太祖募县城，为先战。将应募者数十人，皆中1两铠，气损，但持长矛撩戟，时西面。又急，为进当之，贼弓弩乱法，使至如雨，为不视。谓等人曰：鲁来时不，乃白之。等人曰：时不矣。又曰：无不，乃白。等人惧，即言：鲁至矣，为手持10余骑，大呼起。所地无不应守道者，不众退。会日暮，太祖乃得引去，拜为都尉。引至左右，将亲兵数百人，常绕大帐，为计壮武，其所将皆选律，每战斗，常先登县城，迁为校尉。信中至警重，常昼立事终日，夜宿帐左右，夕归私寝。好酒食，饮啖兼人，每次10余钱。大饮长啜，左右相属，数人亦乃攻。太祖壮之，为好。持大双戟与长刀等，军中为之语曰：帐下壮士有典军，提一双戟80斤。太祖征荆州，至晚，张绣迎将。太祖甚悦，延秀及其将帅，置酒高会。太祖行酒，为持大府立后，任进齿。太祖所至之前，为者举斧木之。敬酒，秀及其将帅莫敢仰视。后10余日，秀反，袭太祖营。太祖出战不利，轻其引去。为战于门中，贼不得入。兵遂散从他门并入。时为校上有10余人，皆殊死战，无不一当。时贼前后至稍多，唯以长戟左右击之，一插入，折10余毛摧。左右死伤者略尽，为被数十创，短兵接战，贼前搏之，为双胁。两贼急杀之，余贼不敢前。为复前突贼，杀数人，创重发，田木大骂而死。贼乃赶前，取其头，传观之，复军就视其躯。太祖退驻武阴，闻为死，为流涕，目间取其丧，亲自临哭之，遣归葬相邑，拜子满为郎中。车驾每过，常辞以终劳。太祖思为，拜满为司马，引自尽。文帝即王位，以满为都尉，赐爵关内侯。庞德字令名，南安宣道人也。少为郡吏，州从事。出平中，从马腾及反羌叛堤，数有功，稍迁至校尉。建安中，太祖讨袁。谭上于黎阳，谭遣郭元、高干等略取河东，太祖始终骤律关。PG 399。中诸将讨之，得随滕子超据袁，干于平阳，得为军封，进攻袁。干大破之，轻斩元首，拜中郎将，封都亭侯。后张白旗叛于弘农，得复随滕征之，破自其于两窑间。每战，常献城阙敌。勇关滕军。后滕征为卫尉，得留蜀超。
太祖破超于渭南，得隋。超亡入汉阳，保继承。后复随超奔汉中，从张鲁。太祖定汉中，得隋众将。太祖素闻其骁勇，拜立义将军，封关门亭侯，邑三户。侯婴、魏开等以宛叛，得将所领与曹人共攻拔宛，斩婴、开，遂南屯樊，讨关羽。樊下诸将以得兄在汉中，颇疑之。得常曰：“我受国恩，亦在孝死。我欲生自己羽。今年我不杀羽，羽当杀我。”后亲与交战，射羽中额。时得长乘白马，与军。谓之白马将军，皆惮之。人使得屯樊北10里，会天陵雨10余日。汉水暴溢，樊下平地5、6丈，得与诸将避水上堤。与乘船攻之，以大船四面射堤上。得被甲持弓，箭不虚发。将军董恒不点。将董超等御将，得皆收斩之。自平淡力战至日过中，与攻一击。使尽，短兵接战。得谓都江城和曰：“吾闻良将不切死以苟免，烈士不悔节以求生。今日我死日也。”战易怒，气越壮，而水尽甚，力士皆降。得与麾下将1人，武伯2人，弯弓副使。乘小船遇还人营，水甚船覆，失弓矢，独抱船覆水中，为羽所得，立而不归。羽谓曰：“卿兄在汉中，我欲以卿为将，不早。将何为焉？”得骂羽曰：“奸子，何谓将也？魏王带甲100万，威震天下。汝刘备庸才耳，岂能敌邪？我宁为国家鬼，不为贼。将也。”遂为羽所杀。太祖闻而悲之，为之流涕，封其2子为列侯。文帝即王位，乃遣使就得穆刺史，策曰：“其先枕丧元。王逐决斗，允生训节，前代美之。为侯荣昭果义，岛难成名。生亦当时，亦高在席，寡人敏焉，谥曰壮侯。又赐子惠等4人，爵关内侯，亦各100户。惠勇烈有副封，官至中尉将军，封列 PG 400侯。庞玉字子义，酒泉表示人也。初以凉州从事守破羌常会。武威太守张猛反，杀刺史邯郸商，猛令曰：“敢有临商丧死，不赦。”欲闻之，弃官，昼夜奔走，嚎哭丧所弃，亦猛门中。匕首，欲因剑以杀猛。猛知其意事，赤遣不杀，由是以忠烈闻。太守徐捐请为主簿。后郡人黄昂反，为臣。欲弃妻子，业于臣。初为告急于张掖、敦煌2郡。初一未肯发兵，欲苻建2郡感其意，遂为新兵。军未至而郡城邑已陷，捐已死。欲乃收敛衣丧，送还本郡，行服3年乃还。太祖闻之，辟为院属。文帝见作，拜驸马都尉、迁西海太守，赐爵关内侯。后征拜中散。大夫薨。子曾嗣。初，
豫外祖父安兆安为县吏受所杀，豫救兄弟3人同时病死，受嘉喜。豫母儿自伤复仇不报，乃为车袖剑，白日赐授于都亭前，弃徐邑县，颜色不变。曰：复仇已报，请受禄。陆服常引家解应受纵额，而不肯去，遂强宰还家。会赦的免。州郡探贵，堪时表驴。颜温字伯简，天水西城人也。以凉州别驾守上归令。马超走奔上归，郡人任养等举众迎之。温止之，不能进，乃持还州。超复为州所制继承甚急，州乃遣温密出，告急于夏侯渊。贼为数众，温夜从水中潜出。明日，贼见其迹，遣人追遮之，于险。亲戒的温，执还一超。超解其父，谓曰：今成败可见，足下。唯孤臣请救而执于人手，亦何所失？若从无言，反为城中东方无救，此转祸为福之计也。不然，今为路矣。温谓许之。超乃载温邑城下。温向城大呼曰：大军不过3日至，免之。城中皆泣，称万岁。超怒数之曰：足下不为命计邪？温不应。时超攻城久不下，故徐诱温，计其改意。复谓温曰：城中故人，有欲与吾同者不？温又不应。遂切责之。温曰：PG 401。夫士君有死2，而卿乃欲令长者出不义之言，无其苟生者乎？超遂杀之。先是，河右扰乱，隔绝不通。敦煌太守马爱卒官，辅右吴臣。公曹张公素有学行，郡人推行常使事，恩信甚者，乃遣子就东邑太祖，请太守。19权黄华、张掖、张晋各据其郡，欲与公爱并事。就至9权，为华所居职，皆以白刃。就终不回，思与公书曰：大人虑立敦煌，忠义显然，岂以就在困厄之中而替之哉？袭乐阳十子，李通富家，经国之臣，宁怀妻奴邪？今大军垂至，但当促兵以己之耳，愿不以下流之爱，使旧有恨于皇攘也。公即遣从弟华攻9权杀头，干其2县。公又联兵寻继华后，以为首尾之援。别遣铁骑200，引使官署，东援9权。北塞，进出张掖北河，逢迎太守尹奉。于是张晋虚黄华之助。华欲就近，西顾攻兵，恐急其后，遂诣京城太守苏则将。9晋平安，奉得之官。黄初2年，下诏褒扬，赐公爵关内侯，拜西域务己校尉。数岁征还，将授以侍臣之位，而以子就代焉。公至敦煌，故辞疾笃。太和中卒，赠直金吾。就后为京城太守。父子著称于西州。评曰：李典贵尚儒雅，亦忘思细，美矣。李通、臧霸、文聘、吕虔正为州郡，并折威惠。许主典为折冲左右，意义。
汉之凡怪也。庞得受命斥敌，有周科之节。庞欲不但伏见，而诚感邻国。言温相臣大呼，其解，戮之烈焉。